石家大小姐不是什么大问题，只不过癸水来了腹痛，不会有大问题。她应该是从小体寒，身子娇弱导致的。你若是不放心，可以给她冲一碗红糖水，喝下去一会儿就能见效了。随即让自己媳妇儿去给石家大小姐冲红糖水去。石家两姐妹以为罗兴磊回来后会给他们看病，谁料回到位置上的罗兴磊依旧没有伸手。石大小姐，不如您先在边上坐坐。小丽，我们回去。姐，这病还没看呢。大夫，我说先给石小姐看，我不介意。你后面还有人，你不介意，你后面定然有人着急。若是你真愿意让，只能将你自己的位置让出来给他看。你若愿意现在离开……男人最终还是败在石大小姐的眼神中，轻轻叹了口气。唉，好吧，石大小姐你看吧，我去后面重新排队。男人走了，石大小姐将手放上，罗兴磊自然给她把脉，发现这姑娘的弱症是娘胎里带出来的，而且身子寒。这次的药只能吃10天，10天之后再过来排队。不能一次多开些药吗？药下肚之后病情会有转机，我需要在10天后再了解新病症，再调整药方。谢谢。银子拿走。紫衣小姐回头有些不悦，伸手直接将银子拿走，扶着自家姐姐去抓药。罗兴磊又开始了新一轮看病，有些病人只需要把脉开方拿药即可，可有些病人需要配合施针才可以。他便让那些病人明日一早再来，给开了药，让先回去吃着。有些当场施针，施针之后拿药。小磊，我看外面排队的人特别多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李叔，胖婶，县里可能找到有身手之人。有呀，县衙和有些家底的人家都有几个会身手的人，用来保护家人安全。有没有可以雇佣到药铺帮忙的？这倒没有。婶子，我已经跟李叔说了，以后每逢1、5、10这样的日子我才过来做堂，其他时间便不做堂了。啊？今天正好是20，那你明天来吗？不来了，李叔写个牌子挂出去吧，如果遇到特殊情况，你就让我大哥给我带话。好。不过我明天还会过来，明天过来需要施针的病人，就让他们在后院吧。事情就便这么定了。下午罗兴磊去前面时，李欣已经将出诊时间用一块板子写出来，放在药铺门口。你这丫头怎么……啊，大人有所不知，因为小磊年纪小，所以很多人都不愿意让他看病。小磊就想了一个法子，将自己遮起来，这般果然有人找他看病了。哈哈哈哈！世人皆以貌取人，这般倒是委屈丫头了。倒也不委屈，这样省去了不少麻烦。若大家都看清我的容貌，我便不能出现在大家的视线之下，这般我依旧可以过自己的正常生活。哈哈哈哈！你这丫头说的对呀，你们两个都别站着了，坐吧。我今日来是想告诉小磊，瘟疫的事情王上很开心。当初瘟疫盛传时，没有人能拿出来方子，已经死了不少人，尤其最初发现的地方，过去很久，王上担心夜不能眠，好在小磊拿出来方子解决了这件事情。王上赏赐了东西，因为路途原因，现在在来的路上。我还有一件事情想要问问小磊，王上知道你的存在后，便想请你入宫当御医，你意下如何啊？大人，王上可知道我今年只有8岁吗？不知。这件事情当时我只上报，并未提及姓名，也未提及年龄。大人，我今年只有8岁，并不想离开爹和娘，我这次疫瘟疫也是运气好，您看。好，你的意思我会转达。谢谢魏大人。方才进来时，我看到铺子外面写了牌子，是坐堂时间。是，我年纪尚小，还有许多东西需要学习，还有别的事情需要去做，所以并不能日日过来坐堂。小小年纪思虑周到，会有一番大作为。小磊所求不过是家人平安，日子顺心即可。魏大人也不再说什么其他，便起身离开了。走之前告诉罗兴磊，新上任的县官大人快来了，他会叮嘱对方多加照顾他。
请问阁下便是治愈瘟疫的大夫？哦，并非是我的，另有其人。老人家，大夫下次问诊时间是25日，您早些过来排队便是。在后面的罗兴磊就急了，他太过着急，连声音都没有掩饰。你先让人进来吧。因为他坐在那里看诊，所以询问病人的时候都故意变了一丝声线，这样对方便听不出来年龄。可刚刚他着急，完全是自己的本声。李兴闻言诧异之后，叫住了要离开的人。爷爷好呀。你怎么在这里啊？这位大夫是你父亲？您刚才不是找治愈瘟疫的人吗？他就是。您过来找我，可有什么事儿？小小年纪能治愈瘟疫？有点医术，治愈瘟疫纯属运气。我是来求医的。可是救我的白衣公子出了事情。是，公子毒发正在客栈，不方便过来。我是想请治愈瘟疫的大夫过去看看。爷爷公子2次救我性命，是该我回报。我这便随你去客栈。李叔，那我便先走了。好。你这丫头倒是胆子大，不怕我是坏人啊？那爷爷是坏人吗？哈哈哈哈，有意思。爷爷，公子应该没事吧？没事，只不过身上的毒确实发作，公子正在客栈休息。他因救我而毒发，我是应该去看看。两人也没再说什么，一路到了客栈，竟然是罗兴强所在的那里。刚进门就遇到了罗兴强。小磊，你怎么来了？有事啊？过来看个病人。哥你忙吧，若是我看病出来时间晚，晚上咱们一起回家。成。3楼全都是上房，整个酒楼里最好的。那位公子的房间在角落很安静。罗兴磊进去后便看到少年手上拿着书，正坐在桌前，身后窗户开着，阳光照进来，仿佛给他身上镀了一层光。阳光下，白衣显得他更加鲜。你怎么将他带来了？这位姑娘就是治愈瘟疫之人，我请她过来为杨公子问诊。老人说话的时候，看似是以朋友的身份，实则对少年十分恭敬。少年眉头皱得更紧，不相信罗兴磊一个小丫头医术有多好。但这些年他一直在外行走，懂得山外有山，人外有人，也没轻视对方。再说他们特意来这个小小的县城，就是为了找这丫头的。起身从书桌后绕到圆桌前坐下，然后将自己的手伸出去放在桌上。罗兴磊明白他的意思，没说话，上前轻轻握住少年的胳膊。这少年明明是个男人，可是手指修长好看，皮肤细腻光滑。这真的是个男人？皮肤怎么保养的？反观自己的手，因为原主总干粗活，手指粗糙，这段时间没再干过活，手指依旧不漂亮，皮肤还是有些营养不良的暗沉。他这样的手放在少年完美无瑕的手腕上，仿佛是一种罪过。如何？你身上的毒是娘胎里带出来的，你身子很弱，这几年没少调理，每次毒发都有如蚂蚁啃噬全身，非常难受。你身边应该有人为你调理过，不然以你的病症只能活到10岁。此话一出，少年微微挑眉，并不生气，只是诧异，全都被这丫头说对了。老人更是欢喜，他自己就是大夫，一般大夫完全把不出来这些脉象。怎么样，可以治吗？罗兴磊轻轻摇头，随即又轻轻点头。老人没看懂，也顾不得其他。丫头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呀？到底能不能治？我可以为他减少痛苦，但最后能不能彻底解毒，我现在没有把握。之前调配管用的药，现在已经完全用不上了，全靠公子的耐力以及他自己用内力往下压。如何减少？公子体内的毒以前年纪小，1年发作一次，后来变成几个月一次，时间一直在慢慢缩少。现在毒发的时间你们已经猜不到了，随时都有可能毒发，而且之前配置的药应该不管用了。
若是找不到治疗办法，公子的寿命最长只有1年了。那快请你救救公子。我需要为你施针，过程应该很痛，忍过之后，你的毒可以1个月内不再发作。这1个月，我会找办法医治你身上的毒。谢谢。今日公子救我，我回救公子，只是还公子的救命之恩，公子不必道谢。今日时辰已晚，不适合施针，明日清晨我会过来。老人早就已经在一边开心地笑了，眼底甚至有泪光。受一次罪，不用再天天体会毒性发作，这可真是太好了。公子可以轻松些日子。我姓易，你叫我易爷爷便可。易爷爷，您叫我小磊便可。好。房间里就3个人，2人都介绍了名字，唯有少年没出声。对方似乎也没打算出声，只是淡淡坐着，眼神看向窗外，面色平静，不知道在想些什么。公子，易老今日辛苦，回去休息吧。他叫易耀，也是名大夫，世人都说他医术好，可是他没有治好公子的病。于是开心之后的易耀直接去楼下吃饭，还专门点了罗新强给他上菜，最后给罗新强赏了10两银子。是的，易耀开心就想散财，没别的想法。这举动可是将罗新强吓坏了，慌忙拿着银子去找掌柜的。10两银子他不敢收。客人赏给你的就拿着。这会不会太多了呀？客人高兴给的，拿着就是。掌柜的见罗新磊在酒楼门口站着，便让罗新强早点离开。罗新强很开心，去外面找罗新磊。罗新磊带着他去拿了锅，兄妹2人才往回去。小磊，你说那客人为什么给我赏那么多银子啊？这2天也有别的客人赏，都是几个铜板呢。给你赏银的是不是2个人？不是啊，就一个满头白发的老人，笑得可开心了，说今天高兴就赏我，我推辞说不要，他非要让我拿着。哎，小磊，那个老人不是与你一起进酒楼的那个吗？你认识他？认识，他找我给一个人看病。啊？这么说来，银子是老人给你的，应该知道咱俩是兄妹，故意给我的。没事，易爷爷给的钱你就拿着。大哥，这银子拿回家给娘，反正是客人赏给你的。也行，我就跟娘说，是客人看在你的面子上给的银子。大哥，你就直接说银子是客人赏的，娘再问什么你就说不知道，客人大方给的就行了，别说我了。好，那就不说，这几天总有客人会打赏，都是几个铜板，我本想留多些再给娘的，现在一起给娘吧，好不贴补家用。二叔，哎呀，这怎么弄的？快进来！二叔，快去看看吧，我娘要被我爹打死了。小雷啊，跟我去老宅。我跟你们一起去。爹，我跟你们一起去。大哥，你就在家里吧，姐和星笑他们也在，没人不行，放心，不会有事儿的。夕阳哥，你没去五爷爷家？没去。爹，我们是不是应该找一下太爷爷呀？如果爷爷奶奶过去，爹娘总会收敛点儿。于是罗爱福让罗新阳先跑去喊人，就用这样的状态去，老人家就心疼孩子，看到罗新阳额头上的血迹，肯定也会出来的。没用的东西，给自己儿子娶媳妇儿没钱，竟然有银子去买那么好的药膏。爱贵，你再好好搜搜，看看你媳妇儿将银钱藏在哪儿了。赵氏正骂着，看到罗爱福带着关小妮和罗兴磊站在门口，气瞬间又上来了。好你个不孝子啊，分家了搬出去，也不知道来看看老娘。娘，我刚搬出去，有很多事情要做。大半夜的不睡觉，你带他们回来干什么？这个家里已经没有你们二房的东西了。上次不是挺硬气的，直接都拿走了吗？还回来干什么？
我和小妮路过，听到里面吵吵闹闹的，就来看看，不知道是不是发生什么事情了。能有什么事儿啊？回去睡觉吧，别在这里杵着，看得我眼睛疼。下次过来，你一个人来就行。娘，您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小妮是我妻子，小磊是我女儿，您说让我一个人过来，那我妻儿不就是罗家人了？小贱人是不是你女儿还不知道呢？赵氏也气到了，说话也是口无遮拦。这些日子二房搬出去，院子里乌烟瘴气的，小儿媳妇和三儿媳妇为了争地方，差点就打起来。家里就2口铁锅，小儿媳妇直接让小儿子拿走一个，另一个锅三儿媳妇也想要，他好不容易才将三儿媳妇气势压下去，没让他将锅拿走。想到这些天的事情，赵氏脸都绿了。再看看二儿子，听说王月菊那个贱人给老二家送了一口锅过去，想想就气闷。娘，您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当时你媳妇儿怀孕的时候，那肚子都说是男孩，可是生下来竟然是个丫头片子。当时这孩子在你岳家生的，谁知道是不是换了孩子啊？毕竟官家男孩子少呢。娘，您这是什么话？孩子是不是我自己生的我清楚，我娘就是男孩子再怎么少，我娘家也不会重男轻女，都是自己家孩子，有什么区别？你这个贱人！就在这时，反了天了，这是干什么？倚老卖老，还不让孩子说句话了？竟然连自己孙女都怀疑。老六媳妇儿，以前我可是这么待你的。赵氏刚才气焰十足，现在看到老婆婆，立刻就安静如鸡，连话也说不出来。娘，您怎么过来了？娘，大伯娘不动了，大伯娘不动弹了。爹娘，我们送大伯娘去找大夫吧。大伯娘为什么不动了呀？我好害怕呀。老五，去找牛车过来，送小花去镇上找大夫，快去。娘，小花没事吧？哼，我看人要被赵氏给折磨死了。今天晚上我们要是不来，明天我们罗家是不是要办白事儿都两说了。太奶奶您别生气，千万别生气，您年纪大了，气出好歹可怎么办呀？娘，您顺气，别生气，小花不会有事儿的，这不还有小妮和爱福在吗？一会儿让他们2个送小花去镇上，你可别生气呀。秦氏是真的关心罗老太太，急得脸都白了。外面站着的罗老爷子听到这话，担心自家老太太，又不好意思进孙媳妇屋里，直接在院子里摸到一根棍子，对着罗六就狠狠地打了下去。爹，您别生气，气坏了身子不值得呀。你还知道老子不值得跟你这个狗东西置气呀？但现在听到自己老婆子被气得快晕过去，心里怎么能畅快啊？赵氏站在院子里傻眼了，动都不敢动，此刻跟鹌鹑一样。爷爷，您老就别生气了，这么大的气性，再气坏了身子可怎么办？你大哥打你大嫂，你就当真没去拦着点儿？怎么能眼睁睁看着人被打成这样？他听到了，原本不想管，可是他媳妇儿不干，非让他去拦着点儿，于是他就去了，可还没有到大哥屋门口，就被自家娘拉走了，他能怎么办？您老别生气，有什么事情咱坐下来慢慢说，可是不能这样了。牛车来了。娘，我看大伯娘伤得很重，要不我们去县里吧？镇上能给大伯娘看好吗？怎么办呢？去县里吧，我看大嫂伤得挺重的。先去镇上，城门没开，明天一早再去县里。好。爹娘，我们是不是走得太急了，都忘记让人给大哥他们带个话了？没事儿，你五爷爷他们在，应该回去跟你哥他们说。你大伯娘没事吧？放心吧，大伯娘不会有事的。一路到了镇上，罗爱福敲响了镇上的一家药铺的门。
铺子老板似乎习惯了这种情况，打开门也没有怨言。病人就放那里。大夫给罗星珍伸手把脉，摸到脉后，整个人脸都黑了。伤太重了，我这里没法治，送到县里去吧。大夫，我们赶夜来的，家离得远，再回去太折腾了。您看能不能让我们见您的地方待一晚上？明日一早我们就去县里，绝对不麻烦您。你看我们这都出来了，还带着孩子，着实不方便。您行行好。大夫收了银子，最后也不管几人，还给他们留了一盏油灯，便继续去睡觉了。罗星磊出来的急，没有背小包，便扭过身子，仿佛是从衣服里面拿出来的针包。打开之后，第一时间给罗星珍施针。罗星阳呆了，他不知道罗星磊竟然会给人扎针，竟然看样子动作十分熟练呢。他呆呆地看着，眼眶很热，仿佛看到了希望。罗爱福在地上站着，抿着唇，一言不发。他知道女儿懂医术，但这是他第一次真切地看到女儿施针救人，内心的震撼只有他自己知道。小磊，我娘和星珍怎么样？放心吧，不会有事儿的。小磊，你大伯娘和星珍没事儿，为什么要来镇上？爹，就家里的情况，不说严重点，大伯娘和星珍姐能被带出来吗？如果留在家里，没准下次大伯父还会打他们。现在我们将人送到镇上，明天再送去县里，让大伯娘在县里养2天，好歹也要让身体好些才行啊。无论去镇上还是去县里，可都是要花钱的。就冲这一点，估摸罗爱贵都得有所收敛。这种日子，还不如自己带着小儿子小女儿重新生活。在赵氏底下讨生活，就算不死，也距离死不远了。在家里总有事儿，不如让大嫂在县里带着星珍养2天。星珍这孩子啊，伤得很重，就是一声不吭。等大嫂醒来，估计该心疼坏了。星珍为了拉住爹，被打了好几下，都是肚子。星阳哥，要不我也给你看看？我没事儿，就脑门磕到了，吴奶奶已经给我处理过了。小磊，你什么时候会的医术啊？就小时候在山里拜了个师傅，跟着学的，好几年了。师傅说我资质佳，可以独立为人治病，就出去云游了。星阳哥，我师傅说我年纪太小，如果医术暴露会引来不必要的麻烦，所以从不让我用真容给人看病。所以你放心，我不会跟别人说的，到时候我娘跟星珍，我会叮嘱他们的。你大伯娘和星珍姐什么时候能醒过来呀？大伯娘天亮应该就能醒，星珍姐比较严重，需要吃药之后才能醒过来。天亮之后我们雇个马车去县里，到时候我抓药给星珍姐和大伯娘。星阳哥别担心，大伯娘会没事的，一切都会过去的。都说男儿有泪不轻弹，只是未到伤心处。他哭出了自己的无奈与无助，更加憎恨自己年纪小。家里的事情不用担心，你太爷爷太奶奶知道了，这次回去你爹也不敢太过分。二叔，我想让爹娘分开过，可以吗？爹喜欢大哥和大姐，就让大哥和大姐跟着爹，我和星珍跟着娘。这其实合理也挺好的，主要看大伯娘是不是愿意。村里那么多人，总有人可以做主的。再说了，星阳哥哥的外婆家也不会看着大伯父将人打死的吧？小磊啊，爹娘，星阳哥，今天若不是我们赶过去早，星珍姐恐怕是救不下来了。至于大伯娘送到大夫这里拖延些时间，再送到县里，明日再给看，恐怕也没多少日子可活，而且活着的时候一直需要用药养着。就罗氏和赵六那样，拿了大房的银子就是要当大房的家，怎么可能给王氏买药呢？做梦呢！关小妮身子僵了，不说话。谁家闺女谁疼，这若是她的孩子遇到这样的事情，她肯定不会过了。星珍姐原本在家总干活，平常吃的又少，营养不良，而且孩子正是长身体的时候，
以前就已经亏了身子，前2天星珍姐就被打了，这身子是缓过来些，若没有这次，那养养就好了。可是这次又动手了，就成了现在这样。大哥这是怎么了？以前从来不会对大嫂动手的，现在怎么会这样动手？奶想让大哥与刘家的事情定下来，然后好让大哥专心温书，但家里没有银子，已经托人再给大姐找婆家了，但拿出来的银子只有20-30两，奶不满意。娘心疼大姐，就将大姐叫到屋子，悄悄跟她说那样的人家不行，就算嫁过去日子也不会好过。大姐不听娘的，还跑去跟奶说了，奶就越发生气，直接骂娘是搅家精，然后又骂了爹一顿，爹生气就将娘动手打了。这次是因为娘的身体好些了，身上抹的药被爹看到了，爹拿去给奶看，奶说娘私下里肯定偷藏了银子，爹就问娘，娘说没有，爹便动手打，非要让娘将银子拿出来。娘哪里来的银子？爹每次回来赚的工钱都交给奶了。罗爱贵一直都是老实巴交的，动手打人这是第一次，而且还打得这么狠，是有多想让刘兰兰与罗星辉的事情定下来。我想让娘和爹分开过，大姐和大哥明明都听到爹动手打娘，可是他们没出来。我还听到院子里奶骂我娘的时候，大姐就在奶身边，竟然还帮着奶说我娘。大姐甚至说她不是我娘亲生的，大哥也不是，不然我娘有银子就应该拿出来给她买点新布做衣裳，她也好风风光光的嫁人，再给大哥将刘兰兰娶回来，才是娘应该做的。夕阳哥，这2天先冷静一下，大伯娘和星珍姐还需要照顾，有什么事情等大伯娘醒来再说吧。小磊，这次真的谢谢你。都是一家人，别说两家话，还有些时辰，睡会儿吧，啊。众人躺下之后，关小妮搂着罗星磊，让罗星磊枕着自己胳膊，而罗爱福心疼媳妇儿，又将自己胳膊给关小妮枕。清晨，罗星磊还没有睡醒，就感觉有人抱他，他睁眼就看到罗爱福正抱着自己往外走，他下意识地伸手抓住了罗爱福的衣襟。爹。时间还早，你再睡会儿，马车雇好了，等下到县里再叫你。睡不着了。罗星磊的潜台词是，我已经不睡了，您可以放我下来了。结果罗爱福硬是直接将人抱到马车上，这才松手。大伯娘别哭了，你现在身子虚弱，再哭下去这身子就废了，生活还要继续，没有什么是一成不变的。娘，别哭了，星珍还没醒来，一会儿去了县里还需要您照顾呢。好，不哭了。小磊，真是谢谢你了。大伯娘，都是一家人，您跟我说这些可就真是太见外了。是一家人，大伯娘不说了，这情我都记在心里了。昨天晚上真是麻烦你们了。大嫂，孩子刚说都是一家人，您现在又开始见外了。你们身上的伤很重，先去县里好好养几天，起码也不能亏了身子。尤其是星珍，这年纪小小的，以后路还长着呢。小妮，我真的好后悔呀。无论是星辉还是星飞，都应该放在自己身边带呀。这事儿你也做不了主，娘的性子你知道。星辉是长孙，娘疼着；星飞与娘长得像，娘也疼着。就算你自己养在身边，娘要惯孩子，你恐怕也拦不住。大嫂，孩子都还小，有些事情不懂，你也别着急。希望吧。谁呀？黎叔，是我。哎呦，丫头啊，你今天怎么这么早啊？叔，我大伯娘和姐姐病了，需要养2天，我想放在您这儿，钱您就……哎，停！你这丫头，
自己家人跟我谈什么钱？院子里有空屋子，让他们住就行了。李叔，这2天可能要麻烦胖婶儿给他们做饭什么的，估摸养2天，我大伯娘自己就待不住了。我在这里做堂的事情，还不想让他们知道。行，包在我身上，咱俩不认识。我去前面开门。好，那我现在去前面，谢谢李叔。爹，这是这家药铺的老板李大夫。李叔，这是我爹。爹，您把星珍姐抱下来吧。哦。胖婶，咱早上吃什么呀？我还真有些饿了呢。你想吃什么呀？我烙个饼子，再来2菜，熬个粥。好，这些就挺好的。怎么可以指派人做什么饭呢？我没有呀，娘，明明是胖婶疼我，所以要给我做的。是，我疼这丫头，这丫头招人疼，我来做饭。一路到酒楼，掌柜的认识他，正想打招呼，罗兴磊对他轻轻点头，人已经风一般的往楼上去了。他只敲了1下，门就被打开了，露出易耀发白又着急的脸。哎呦，丫头，你可来了。直接进屋，就看到白衣公子此刻正躺在床上，全身蜷缩着，仿佛被遗弃的小动物般，可怜极了。小磊，怎么办？能不能缓解公子身上的毒啊？罗兴磊上前拿着针，他每下一针，易耀看罗兴磊的眼神就变得严肃几分。这丫头看似下针毫无章法，随手为之，可每一针所下的穴位都非常的精准，快准稳。随着他下针，白衣公子身上那种噬骨的折磨感慢慢淡了，随之而来的是痛，全身上下无一处不痛。可与噬骨的感觉比，痛他更能接受。白衣公子平躺着，眼睛眨也不眨地盯着罗兴磊的小脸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罗兴磊认真下针，纵使心无旁骛，他也能感受到这无法忽视的眸光，最后干脆给刺了睡穴。见白衣公子闭眼睡去，罗兴磊这才继续下针。易爷爷，麻烦您去抓药。丫头，你多大？8岁。8岁？你真的只有8岁？8岁孩子能开出这么妙的药方吗？我这老头子一把年纪都写不出来这样的药方，在医术界我还是有些地位的呀。那麻烦你照顾我家公子，我去抓药。好。刚拿下来没一会儿，白衣公子就醒了，睡眼惺忪，竟平添了几分性感。水。哦。水。听到这极度渴望的声音，罗兴磊停下了步子，没去要水，而是将空间的井水饮了一些进杯里，然后端给他。我叫方阳。哦，方公子，你先好好休息，易爷爷去给你抓药了，明天我会再过来给你施针，今天毒不会再犯了。谢谢。罗兴磊微微颔首，没有多言的意思，转身便直接离开。方阳在罗兴磊离开之后起身打算去外面，刚走到门口，门就被从外面推开。哎呦，公子你好啊。让他们送壶水来，我渴了。方阳说着，自己转身走到一边坐下。易耀忙去外面叫了水，很快水就送来了。方阳端起只喝一口，便紧皱眉头，这水和刚才小磊给的水不一样。娘，大伯娘，大伯娘，今天你先与星珍姐、星阳哥一起留在这里，好好养1天，不要去想其他事情，这里很安全的。好，小磊呀，咱们在这里吃人家的，住人家的，还要用药，这银子……大伯娘不用担心，我娘会跟李叔算清楚的。这分家后，你家日子也不富裕，不然我们还是跟你们一起回去吧。大伯娘有所不知，
我大哥现在在县里给酒楼当跑堂，1个月有工钱，而且有些客人会给赏银，日子过得去。您别担心了，好好在这里休息吧，回家还不如这里舒服呢。大嫂，先在这里住一晚吧，你能挺住，孩子挺不住啊。你看看这俩孩子，你真舍得他们回去面对那种情况？小磊，你放心，这银子我以后赚钱一定会还你的。青阳哥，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我和娘要回家，你们就在这里住着，有什么需要的就跟胖婶或者李叔说，胖婶中午会做饭给你们吃，该吃就吃，别不好意思。好。大伯娘、青阳哥、清真姐，那我和娘就先走了，明日我再过来看你们。娘，我们要不要买些东西回去啊？你想买什么？娘，我想买的东西可多了，门的锁，家里的吃食，还有菜种子，现在还能种些蔬菜吧，地也不能荒着呀。能种，咱们先去种子铺，你想吃什么再买点，门锁要不要先等等啊？娘，还是一起买了吧，买完之后不行我先收着，现在还有时间呢。好，都顺着你，要不又该说你不是我亲生的了。娘，这种事情就不要提了吧，奶说你怀我的时候像男孩，生下来是女孩，是不是怀疑我和宝宝被换了呀？你外婆可没那种重男轻女，就你奶会瞎想。宝宝是你三舅妈生的，跟你比呢还早几天呢。再说这孩子怎么可能调换呢？你三舅家前面可还有保洁呢。说的也是呢，有保洁哥，三舅妈也不是没有男娃，为什么要换呀？所以娘是真的怀孕了，可生下来的孩子不是她。难不成当时娘生下来的孩子出现了什么问题，后来遇到被遗弃的她才被娘捡了回去，正好弥补了另一个孩子的位置。你就是我女儿。那当然，我当然是娘的女儿。娘，快走吧，我们去买种子。母女两人一路说说笑笑，回到家时已经过了饭点儿。走到家门口，没发现罗爱福，院墙也没动，靠近家就听到罗星梅小声抽泣着。关小妮有些慌乱，急忙跑到灶间，就看到罗星梅坐在灶台前哭。星梅，怎么了？别哭，告诉娘怎么了。咱家锅被奶拿走了，奶还在家里翻，小磊拿回来的那匹布也被拿走了，娘放着给大哥做的新衣服，还有大哥带回来的新衣服都被拿走了。爹回来之后就去奶家了，现在还没回来呢。别哭了，是不是从早上到现在都没吃饭呢？我和小磊买了糕点，你吃一点，娘去你奶家看看。我也去。罗星磊这会儿满腔都是怒火，这赵氏跟土匪有什么区别？见什么都拿他家当什么？可以随意索取的地方吗？行，那你跟我一起去。别哭了啊，在家等娘回来。我也想去。一起吧。脑子里一直想着接下来要怎么将东西拿回来。爹是个孝顺的，直接杀人不能，抢不能，下毒自家人都知道他会医术，这样太明显了，不能。那到底什么能做呢？正思索着，罗星磊看到坐在一边树下闲话唠家常的，瞬间有了主意，从空间里摸了点辣椒面出来，放在衣袖中，用碰到辣椒的手一个劲儿地揉眼睛。等快走进大树下时，立刻就哭着：姐，你说奶是不是不想让我们活了呀？咱家的东西都被奶拿走了，饭都没得吃。姐，我好饿呀。小磊乖，我们去看看能不能拿回自家东西，拿到锅姐就给你做饭吃。可是姐，
那些布怎么办呀？那可都是大哥拿回来的，也不是咱家的，被奶拿走了。还有大哥的衣服，那是东家给的呀。这个真是不让人活呀。是的呀，奶是真的不想让我们活。关小妮看着两个闺女你来我往的，脸上表情不好看，但也是心疼孩子，没说话。爱福家的两个女娃子，你们刚才说的什么？你奶做什么事儿了？嫂子，你今天出来的晚，我早上回来时看到罗六家的背着一口新锅，手上还抱了一匹布，还有衣服呢。我问他哪儿来的东西，他说是二儿子家里孝敬他的。不是的，昨天晚上我奶非说大伯娘留了私房钱，然后就让我大伯父打大伯娘，大伯娘都被打得没气儿了，新贞姐也没气儿了。后来我和爹娘送大伯娘和新贞姐去镇上，镇上大夫说治不了，让去县里。早上我们刚将人送去县里，现在才回来，家里都没有人，那些东西都是奶自己拿走的。我们家就一口锅，连锅都要孝顺奶，那我们一家人吃什么呀？连个煮饭的锅都没有呢。小磊别哭，那些东西是奶自己非要拿走了，我都跟奶说了不能拿走。奶说爹是他二儿子，二儿子的东西就是他的，我们都是赔钱货不懂。罗新磊心下笑了，这个姐姐还真是好。随即他又一脸迷惑地问：姐，女人就是赔钱货吗？那奶奶不是？而且我们分家了呀，不是说分家后每年给爷奶3两银子的养老钱，再给粮食就可以了吗？原来分家不是这样的，咱家的东西还是属于奶的，分家就是我们搬出来呀。那以后我们是不是还要回去吃饭呀？可怎么办？距离这么远，来回去吃饭，那我们为什么还要搬出来呀？娘，我们搬回去吧，住好屋子，咱家新盖的屋子没有奶家的好呢。关小妮嘴角微微抽动，女儿什么样她怎么会不知道？这明显就是女儿在装在演，话里话外将家里的事情都用嘴透露出来。罗星梅捅刀：小磊不要搬回去，搬回去了奶肯定让爹爷打娘，我不想爹娘打架。昨天晚上大伯娘不是被打死了吗？两人你一言我一言的将罗家的那些丑事全都说了出来。有人听到二房要给老两口3两银子，4个儿子，罗六老两口跟1房过，剩下的3个儿子每房3两就是9两呀，当真是不少银钱呢。有人听到赵氏挑唆大儿子将大儿媳妇打伤，镇上大夫都说不能治了，这得多狠呀！爱福媳妇儿，这是要去你老家找婆婆要东西？哎呦，不是我说，你婆婆那人到了她手上的东西，估计是要不回来了。有什么要不回来的？爱福媳妇儿，你找你奶奶，你奶奶是个好人，也是个好婆婆，她会替你做主的。这会不会不太好啊？罗老太太年纪可大了，万一再被气着。这有什么？连人家锅都拿，让爱福这个小家还怎么生活啊？就应该去找罗老太太，让她出来主持公道。就去找你奶奶，不然这东西你恐怕还真拿不回来了。正在这时，王月菊出来串门，看到这边人多，走过来就听到一行人劝关小妮去找罗老太太，还看到罗兴磊哭得跟小花猫似的，当即就心疼了。丫头，这是怎么了？怎么还哭上了呀？乖宝，别哭了，有什么事情跟菊奶奶说，菊奶奶帮你。菊奶奶，小妮，这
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旁边立刻有人七嘴八舌的将事情说了一遍。这事儿啊，就得罗武家找罗老太太才行，不然没人治得了罗六家的，东西也是拿不回来的。今天索性大家都没事儿，不如一起去罗家看看吧。这给孩子委屈的，咱傲山村是穷，可不能出现这样的事情啊。走，我跟你去。很快的，王月菊牵着罗兴磊，关小妮牵着罗兴梅，一行人直接去了罗武家。今天罗武家气氛有些不好，昨天晚上罗老爷子和罗老太太真是被气到了，回来之后就直接躺炕上也没起来。秦氏气够呛，去找了村里大夫给两位老人看病，得出来的结论就是被气到了，让两位老人想开些，也没有什么特别对症的药。于是关小妮等人到的时候，秦氏正在院子里劝罗老太太，意思让她别再生气了。老太太不开心，老爷子自然也不开心。老太太心情好了，老爷子就没事了。你去看看怎么回事啊，吵吵闹闹的。好。秦氏起身去门口，就看到关小妮脸色不太好，王月菊那脸色更差，罗兴雷与罗兴梅两个孩子脸都哭花了，眼睛肿肿的。哎呦，小妮啊，这是怎么了？你不是去县里照顾你大嫂了吗？你大嫂怎么样了？大伯娘，我大嫂没事儿，人还在县里，我担心孩子，就想着早点回来，可是回来之后……罗武家的老太太在吗？我们来有事儿找老太太。啊，我娘在。秦氏回头就看到罗老太太见门口人多，已经走了过来。爱福媳妇儿啊，怎么回事啊？奶奶，我……关小妮一时不知道怎么开口，难不成说您儿媳妇忒不要脸，在我家明抢一些东西走了，我来请您老人家去给我做主的？这话她真说不出口啊。老太太，这事儿你可真得管管呐！罗六家的跑到爱福家，将爱福家的锅都拿走了，还将孩子带回来的布和衣服都拿走了，这没锅让爱福一家咋活呀？娘，您别生气，千万别动怒啊！大夫说您这身子不能生气的。这事儿我能不生气吗？瞧瞧老六媳妇儿都做了些什么！你进去叫你爹和老五出来，咱们一起去看看，我看赵氏是不是要翻天呢？小妮，扶着你奶奶，我进去叫人。哦，太奶奶，您别生气，万一气坏了身子不值得，您可是咱们老罗家的宝贝，若因为一口锅和一些布将您气坏了，我们的罪过可就大了。你这小丫头，小嘴可真甜。罗老爷子也忍不住看了罗兴磊几眼，没说什么，跟着老婆子一起往二儿子家去。走进罗六家，就听到院子里传出来赵氏那哭爹喊娘的声音。老娘要知道生出来你这么个玩意儿，当初真该直接掐死了，省得现在被你气死。这些东西你不能拿走，我们老两口连一件新衣裳都没有，你家有料子不拿过来孝顺我们，竟然偷偷藏起来，而且还给新强做那么些衣服，他一个孩子做那么些衣服干什么？星辉就快要成亲了，这衣服留着给星辉，我会告诉星辉，以后好好孝顺你这个二叔的。这衣服太小了，回头还要给星辉改改呢。哎呦，你不能动，那是我的锅，你把锅拿走，这是要饿死我们老两口啊！儿子不孝啊，要逼死老娘啊，这日子没法过了，我要找村里人来评评理。评什么理？赵氏手上抱着衣服和布料，可能是因为拉扯的原因，所以上面都沾了些土，人就站在厨房门口。罗爱福手上拿着锅，锅上有泥也有黑灰，泥明显是今天才弄上去的，这是赵氏与罗六安在自家灶台上糊的泥。赵氏原本还在撒泼，
在看到老公公出现时，整个人愣了一下。再看到老婆婆、自己的妯娌、罗武、自己的二儿媳妇儿，还有村里一大帮人都在，瞬间就哭不出来了。傻呆呆地看着这些人，心中有种不好的预感。你要凭什么离啊？啊！现在村里很多人都在，你现在就可以将你的委屈说出来了。说话呀！你的委屈是什么？爹，是艾福，他要将锅拿走。罗六，你还缩在里面不出来是吗？躺在炕上全身都疼的罗六顿时浑身一震。虽然昨天晚上被老爹打，疼得不想动，这会儿听到外面的动静，不想动也得动了。慢慢走到门口，看到外面的人，瞬间脸都黑了。亲家什么都没有，早上都没有办法做饭，是菊奶奶看我们可怜，才借自己家的旧锅给我们使，这是要还的。此话一出，众人哗然，看着赵氏的眼神都不对了。原来艾福一家不是着急搬家，是被赵氏给骂的呀。赵氏那脸色更黑了，看向罗兴磊的眼神都不善，甚至想要上前抽他。那不也是有口锅能用，我就想着新锅借过来用用，回头还给他们。借过来用用，你的借过来用用还能还啦？现在马上将锅还给艾福家。娘，您别生气，我让艾福将锅带回去。让大家见笑啦。这大中午日头挺足，大家都回去休息吧。啊，进去给我和你爹端个椅子出来。都出来吧，躲在屋里干什么？出来将这些事情解决了，省得天天闹来闹去的，让村里人看了笑话。你先来说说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爹啊，我也不知道啊。什么都不知道，没用的东西。真是长能耐了，分家了，竟然跑到儿子家去抢东西。你怎么不去别人家抢啊？你怎么不来我和你爹这儿抢啊？娘，我没有，还敢说自己没有？你没抢东西，你怀里的东西是飞来的，那锅是自己长腿的，真是越活越回去了。知道什么是分家吗？啊，分家之后你们就是两个家，别人家的东西不问自取，那就是偷，可以报官抓你。艾福是你儿子没错，可是分家协议上写得清清楚楚，多少银子，多少粮食，每年按时间给你们就行。其他的，艾福家东西，艾福主动愿意给你，那叫孝敬你。艾福没有主动给你，那是艾福家没有。就一口锅你都能盯上了啊！艾福家另一口锅是人家越菊家的，越菊家若是不好心，艾福一家就要饿死了。我当初和你爹给你们兄弟三人分家时，可是一碗水端平，谁也没有偏着，没钱就是去借，也给你们买了新锅，让你们可以生火做饭。你倒好，办的这叫什么事儿啊？连夜将人赶了不说，竟然还直接去抢艾福家的锅。艾贵家的媳妇儿挨打，也是你挑唆的吧？都说家和万事兴，你一个当婆婆的，竟然能挑活到家里这鸡飞狗跳的，没个安生日子，你可真是能耐了。老六当初真是瞎了眼了，才看上你这么个货色，真是个搅家精啊。常言道，越活越明白，你是反着来，越活越糊涂，越活越回去。昨天晚上的教训还不够啊？啊，今天又开始闹腾，你还想干什么呀？
你是非将罗家搅散了，心里才舒服是不是啊？刚才村里来那么多人，你那老脸就不感觉臊得慌啊？我都替老罗家臊得慌。我和你爹堂堂正正在村里做人，一辈子不与人为恶，在村里头那也是有头有脸的人呐。现在这老脸呐，都被你给丢尽了。老婆子，娘，奶奶。原本老婆婆就心情不好，再说到赵氏这事儿，今天再给老婆婆气死过去，她一定要撕了赵氏。秦氏是个心善的，自从进了老罗家门，就对婆婆很恭敬，对于她该干的活儿就一点不含糊。罗老太太生小儿子的时候伤了身子，身体不太好，不能干什么重活，所以必须得养着，时不时的还需要吃药。秦氏毕竟是大儿媳妇儿，所以很照顾老婆婆，真是当成自己的亲娘来孝顺。可是这些看在赵氏眼里，就成了秦氏巴结老婆婆，想从老婆婆手里拿走好东西，于是看不上秦氏。赵氏是个欠的，出去在村里说家里什么什么什么活都是她干的。秦氏是个好吃懒做的等等。某天，秦氏知道这些事儿之后，回去直接将赵氏给打了，那是秦氏最生气的一次，那是她第一次动手，也是唯一一次，直接打到赵氏躺在炕上10天没下来。秦氏天天给她端饭，还笑眯眯的让赵氏好好吃，她很乐意伺候。可是将赵氏气坏了，但那之后赵氏再也不敢在外面瞎扯秦氏女儿的事情。娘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要你好看。好你个贱人，我今天打死你。秦氏也是气头上，哪里管这些呀，直接对着赵氏就开打。不过赵氏这些年因为有一个好搓磨的儿媳妇儿，还有一个好欺负的女儿，在家里就是一言堂，好些年都没有下地干活了，手上没什么力气。秦氏感觉自己克制极了，她有想打死赵氏的冲动。若不是因为院子里有侄子、侄媳妇儿、侄孙子在，她今天一定要打的赵氏以后再也不敢做这些缺德事儿。罗老太太那边有罗兴磊在，没一会儿就没事了。见大儿媳妇没吃亏，罗老太太又淡定地坐了下去。哎呦，没法活了，没法活了呀！娘，你没事吧？我让人去找大夫过来。不用了，我没事儿，就是头晕。咱先处理了老六家的事情，回家再说。赵氏边哭边看到老太太与秦氏在一边说话，气得脸都绿了。可有什么办法呀？她就是被人打了，只能一个劲儿的哭。再看看自己的几个儿子，没一个顶用的。老大就站在一边缩着脖子，老二更是冷眼管都不管。老三站在人后，一副不想被人看到的样子。老四更是扶着自己媳妇儿站在那里不动。赵氏是真伤心了，这些儿子没一个能靠得住的，眼睁睁看着他被打了，竟然不去为自己报仇，还站在那里看着。老六媳妇儿说不想活了，不如就顺他的意吧，这活着也是个麻烦，搅得家家不得安宁。至于老六啊，就让他跟着爱贵几个，愿意跟谁过就跟谁过，实在不行4家轮着来，每家3个月，刚好1年转一次。娘，老六，这事儿你认为怎么样啊？你如果没有特别想跟那个儿子过，那就每家3个月，刚好1年转一次。他们呐也不用给你每年上交银子和粮食。娘，怎么，你还不乐意呀？就这么一个上不得台面的东西哪里好啊？就让你这么死心塌地的？自己媳妇儿是不怎么好，可到底过了一辈子，这也生了不少的孩子，
现在说要不过了，传出去，别人要怎么笑话他呀？哼，让他去死，我确实做不到。但是这家不得安宁，老罗家的脸都被他一个人丢尽了，我就没办法不管。我这还没死呢。老六，你娘问你话呢，不孝的东西就会窝里横，我怎么生出你这么个丢人现眼的玩意儿？来，你说说，昨天晚上打你媳妇儿怎么回事？你倒是长能耐了啊！我们老罗家的男人竟然会打媳妇儿了。海贵呀，你媳妇的事情我先不跟你计较，但这事儿不会就这么过去的。小花现在还在县里药铺住着，等她带着孩子回来，我要问清楚，再解决你们之间的事情。太奶奶，太奶奶，我乃是一时糊涂，才会去二叔家里拿东西，也确实是因为家里没锅。二叔家现在2个锅，奶应该是想着匀一个出来，给我们应急，并没有想霸占的意思。奶拿回来那些布料和衣服，是因为奶好久没有做过新衣服了，也有些生气。二叔自己都还穿旧衣服，可是给兴强的衣服都是新的，这传出去，村里人也笑话不是？奶拿回来衣服也问二叔了，其中种种都是可以解释的。太奶奶，您就别生我奶的气了。二叔到底是奶的孩子，一口锅、1块布料、2身衣服，也不能伤了母子情分。再说，您不让我奶与我爷过，这不是为难我爹和几位叔叔吗？好歹我奶也是他们的娘，也不能不管，传出去，村里人也会笑话的。星辉，太奶奶以前感觉你是个好孩子，也是罗家现在读书最多的，真是没想到啊，你竟然……你现在处处为你奶说好话，那你奶拿东西回来时，你明知道这样不对，为什么不拦着？你二叔和你奶在院子里争执，你为何不出来替你二叔说句话呀？你二叔家是2个锅没错，可其中一个是王月菊家的，这是人家好心给你二叔的。你二叔自己家买锅，那是他的本事，难不成你二叔有本事就要养着你们所有人呐？这是什么强盗逻辑呀？你奶拿衣服回来，当真是因为你二叔没有新衣服穿？别以为我老了就糊涂了，你奶有多偏疼你，你自己心里最清楚。你奶拿这些衣服回来，并不是因为你二叔，也不是为他们自己穿，而是因为你这个长孙。星辉，读书可以修身养性，可以治国，造福百姓，可若是将所学来的东西用在其他地方，你就白读了。家人不是用来算计的。爹，娘，这件事情是孩子娘错了，我让爱福将东西拿回去，您2位就别生气了。她到底是孩子娘，一大把岁数，哭闹着要死，也就是说说。哼，没用的东西。六啊，你是不是被猪油蒙了心啦？啊，你若是真担心没了赵氏一个人孤单，这些年我和你爹留了点棺材本，我们将棺材本拿出来给你在那一房。至于赵氏，还是让他直接回赵家吧，这样的儿媳妇儿咱们罗家要不起，太丢人了。罗六迟疑了一下，突然闭嘴不说话了。哪个男人会嫌弃自己女人多呀？赵氏见到罗六不说话，生活这么多年，怎么可能不了解他？瞬间惊慌失措的跪爬到罗老太太面前。娘啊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去闹了。娘啊，我这么大岁数还要被休，这不是要逼死我吗？还不是你自己做的。分家就分家，协议上写了什么便是什么，
该你的，我想孩子不会少了你的。别总想着去霸占孩子的东西，你不要脸，老罗家还丢不起这人呢。听说因为星辉娶媳妇儿的事情闹得不愉快，之前刘家人过来住，事情既然没定，他们为什么要来住啊？星辉的爹是爱贵，儿子的亲事应该让爱贵去想办法，你只是个当奶奶的，你还有其他孙子，不是只有星辉一个。你现在帮着星辉娶媳妇儿，以后是不是要帮着星强也娶个媳妇儿啊？娘说的都对，是我一时糊涂，娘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唉，你也一把年纪啦，实在不想说你，可是孩子饭都没得吃，家里2口锅都不够用，你便让老六去买1口锅，别再因为这鸡毛蒜皮的小事闹得不愉快了。娘，不是我不买，是确实没银子呀。而且当初分家的时候，大家分的银子都一样多，可是老二有钱买锅，还有钱买布料，这……奶，锅和布米都是我大哥买的。分家之后，大哥去县里找活计，运气好找了一个酒楼伙计的活，提前预支了工钱，给家里买了锅。那衣服是酒楼里给的，每个进酒楼的人都有。布料是酒楼东家的，并不是我们的，我们哪里来的银钱买这些呀？什么？星强去县里酒楼了？你看看你这奶奶当的，成天心思就用在一处，若是多关心关心别的孩子，定然会知道星强现在什么情况。赵氏突然收敛了，不敢再说什么，生怕罗老太太又说让罗六休妻的话。至于罗星强的事情，他可以再想别的办法。娘说的对，小花去县里看大夫，是爱福家出的银子，将这个银子给爱福。还有，不要打孩子的主意，每个孩子能有什么出息，全看他们自己造化。星强能自己去县里当伙计，那是他的福气。要再让我知道你在后面出什么幺蛾子，下次就没那么简单了。我知道了，娘，以后不会了。真知道错就好。小花和你的事情，等小花回来之后再处理。我是你奶奶没错，可是小花也是人，她也有父母兄弟疼。要是王家人知道你将人打成那样，王家那几个兄弟可不是吃素的。爱贵，你自己可想好了。罗爱贵浑身僵硬，话都不敢说了，傻眼了。打人的时候忘记了，现在想到王家的几个兄弟，心都不由得颤了颤。消停点儿，别整天出去闹笑话，不该是自己的东西就别肖想。你娘说的都对，若是再整出什么让老罗家蒙羞的事情，我就打死你这个不孝子。是，爹，我知道了。哼，没用的东西。老婆子，时辰不早了，我们也回去吧。爱福啊，你跟我顺路，一起走吧。哦。小妮儿啊，你娘就那么个个性，不要跟她一般见识。我今天敲打了她，以后她不敢这么明目张胆了。但事情发生，我也不能处处都替你们出头。奶奶，我知道你是个聪明孩子，明白我这老太婆的苦就行。罗武家在村子中间，从罗六家到罗兴磊家的确是要经过罗武家的。到了罗武家门口，秦氏还招呼罗爱福两人带着孩子进去坐坐。两人婉拒之后，便带着罗兴磊与罗兴梅回去了。一会儿我去趟关家村，请爹和三哥他们过来帮忙，人多院墙能早早起来。行，要不我去吧。那些布脏了，衣服也脏了，
你下午洗洗，再将家里收拾收拾，我脚程快，我去就行。好。姐，如果我想让村里孩子帮我干活，给他们什么好处比较好呀？你要让他们帮你干什么？就上次我让他们帮我摘的草，我现在需要很多，所以想让他们帮我。大家最喜欢的当然是吃的，不过没吃的给他们别的也行。那就吃的吧。姐，咱去河边找娘吧，我想让娘帮我蒸锅白面馒头。白面馒头？你想用白面馒头让他们去帮你摘草？是呀。那别去找他们了，你要多少？姐去帮你摘，我干活很快的。不行，量太大了。姐，你别担心，家里面够吃的。咱中午刚和奶吵了一架，现在就拿白面馒头去找村子里孩子帮忙，会不会不太好啊？姐，那你找他们帮忙吧，让他们今天下午先帮我摘，我给他们糖吃。那行。需要摘什么草啊？罗星磊将他需要的4种草都说了，并且让罗星梅告诉孩子们，有一样草不可以伤了根。罗星梅应了之后便离开了。他打算自己动手炼糖块出来。这个世界没有糖块的，哄小孩子最好，也不起眼。一会儿要添柴，一会儿要站在灶台边上搅糖，整个人忙得跟陀螺似的。他身上有力气，可奈何糖多呀，而且需要不停地搅拌才可以。没一会儿胳膊就有些酸了，但不敢懈怠，生怕这些糖因为自己的一时懈怠全都毁了。娘，快救命了！怎么了？娘，你快帮我搅糖，我不行了，太累了。好好的，叫我帮忙就帮忙，别说什么救命，太吓人了。娘，你要习惯我这种说话方式，可能哪天我还会说出来别的呢。不过有一点你可以放心，你女儿我呀，绝对会好好的，因为我医术好呀。锅里这些糖，你是打算干什么？做些糖块，我想让村里孩子帮我干活。姐说孩子们喜欢吃的，我原本打算用白面馒头的，姐说太招摇了，我就想着用糖块，这样也不显眼。糖块？以前怎么没听说过啊？你怎么会的？师傅给我做过。他真是太机智了，有个万能的师傅，什么都可以推给老人家。很快，关小妮就在罗星磊的指挥下，将糖擀成了均匀的一大块。硬了，刀下不去，怎么办呢？这太大块了。没事儿，这些咱留着，一会儿等二哥、大哥或者爹回来给掰一下试试。大了就让星笑二哥吃，还有我姐吃啊，家里这么多人呢。娘，快尝尝，很好吃的。哟，真甜呐。还不错。罗星磊很满意，虽然过程有些不好，但结果很美。不过这糖要是水果味的就更好了，吃起来更好吃。想着想着，他眼前一亮，仿佛看到了一条发财路。用油纸包包了一些糖块，他就去找罗星梅了。到地方时，就看到一边放了4小堆草，正是他所需要的。姐，啊，这是什么？好甜啊，比糖水还要甜。糖块，一会儿我要将这些分给那些帮咱家干活的孩子。姐，你说这个好不好呀？当然好，这么甜，我从来没吃过。小磊姐姐，乖，过来，姐姐给你糖吃。这是什么？糖，比糖水还甜哦，你可以尝尝，含在嘴里就行了。真甜。去将其他干活的孩子也叫过来，每人一块，一会儿姐姐再请你们喝糖水。有了糖，孩子们干活又更勤快了，速度也快了不少。娘，什么东西啊？好甜呢！你这鼻子是真灵，有糖块，快和你二哥进去喝。怎么又带菜回来了？这总带菜回来不好，就算东家给，别人也该有意见了。娘，这是客人给小磊的，
这菜也是客人买了让我带回来的。这什么客人呐？就是和那位老人在一起的公子给的。娘，这事儿您该问问小磊。这银子太多了，你明天还是拿去还给人家吧。这菜都拿回来了，变热好吃了，要叮嘱你哥了，可不能往回家拿了。大哥，又是那白发爷爷给的？不是，是白发爷爷身边的公子给的。这银子公子没说是谁的，让我带回来给你，说今天你帮了他，他还没来得及给你银子你就走了。又给人看病了？娘，这银子我要还给人家的。20两银子太多了，是该还给人家。明天去还，家里现在不缺钱用，你们都很争气，显得爹娘很没用。娘怎么会没用呢？一会儿吃完饭，我还要让娘给我帮忙呢。好，咱们家小磊的事儿最大。你爹怎么还没回来啊？这么晚了，会不会在外婆家休息啦？我回来了。外公外婆，娘，外公外婆来了。爹娘。关山年和孙氏被带进屋，关小妮去厨房帮忙。很快菜被端上桌，粥也端上桌，还有关小妮中午烙的饼。小妮儿啊，这分家了也不能这么糟蹋东西，你看看这油倒出来都能再炒2盘子菜了。这孩子怎么不会过日子了？爹娘，这不是小妮做的，这是兴强带回来的。兴强现在在县里酒楼当伙计，有时候回来会带菜。啊，还有这好事啊！哎呦，我外孙就是有出息。有出息就是好事儿。这怎么晚上还准备饭菜了？我和你爹过来也是临时决定的。是我，外婆，我容易饿，所以娘每天晚上都做饭。大哥从县里赶回来也要花时间，回来也得再吃点。还有二哥和星象去镇上读书了，中午在学堂只能简单啃点干的，晚上回来才能吃顿像样的饭。姐平常在家也跟着爹娘忙，自然不能亏待了。爹去镇上干活也要吃点好的才行。娘在家里忙里忙外，可是我们家的精神支柱，就更要好好的。所以晚上我们就加餐。你这丫头鬼精。翌日吃过早饭，罗兴平与罗兴孝去学堂，罗兴磊跟关小妮和孙氏等长辈打了招呼，就急匆匆地去县里。罗兴梅则招呼着那些孩子又去挖草。罗兴磊一路到县里，直接去了客栈。丫头，你来了。易耀带着罗兴磊进屋，方阳坐在窗边软榻上看书，见罗兴磊进来，将书收起来，起身主动去床上躺着。罗兴磊也没废话，直接拿出针就开始下针。同昨天不一样的是，方阳昨天是半路疼的时候一直盯着罗兴磊，可今天从开始就盯着罗兴磊。罗兴磊又想刺他睡穴，就听到他淡淡的说：我不想睡。你不睡，能不能别这样看着我呀？努力忽视掉那抹眸光，继续在他身上下针。到最后，许是因为身上太痛，方阳微微闭上了眼睛。这丫头若是再年长些，该是何等的精彩绝艳。时间到，他拔了针，方阳身上的汗水已经浸湿衣服。罗兴磊不等他要水，直接将水壶拎着，又将大碗给他，碗里提前凉了一碗水。水有问题？没昨日的甘甜。我现在就让小二再送一壶水进来。不必。罗兴磊在他喝完水后，将30两银子放在桌上。两位先有恩于我，我欠你们的是命。我大哥是在这里做伙计，但也不用两位这般打赏。丫头啊，我们没别的意思，就是想着你哥哥在这里做伙计，想着他辛苦而已。易爷爷，不必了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。明日我再过来。易耀拿着银子还想叫住他，方阳出声打断。
别去了。公子，去找一些女孩子家用的东西，要精致，但看不出来价值的。我的意思你可懂？是，我这就去办。一要离开，方阳淡淡的眼神中闪过一丝兴趣。有意思。罗新磊离开酒楼之后，去马家给马老夫人拆了线，又告诉马老夫人要好好休息，他留了些药，是给马老夫人伤口上用的。小磊丫头啊，你这个医术是真的好，我老婆子以为这次是死劫，不成想竟然还能活下来，这一切呀可都靠你了。小磊，这次真是多亏你了。老夫人、马叔，你们客气了，救人是大夫的本职，也是我应该做的。你这丫头都叫前进马叔，还叫我老夫人，太让我伤心了。马奶奶，哎，这才乖。小花，将我准备的东西拿进来。马奶奶，您这是？丫头，奶奶给你准备了几身衣服，你拿去穿，以后没事儿啊就到奶奶家里来玩，奶奶一个人很寂寞的。好，有时间我就来。马奶奶，这些衣服您还是收回去吧，我只是村里丫头，这些衣服给我也是糟蹋了。这些都是我的一番心意，长者赐，不可辞。好，那我便收下了。马奶奶、马叔，我便先离开了，还有些病人呢。丫头啊，等一下，这个你拿着，我娘的病好了，我很开心，这是你的出诊费。不可，马叔，我已经拿了不少东西了，这东西绝对不能再收了。罗新磊拒绝，他看到了是100两面值的银票。给马老夫人看病，他先收了50两，而后马老板又给大哥安排活，还3、5不时的让大哥给家里带吃的回来，这便已经让他感觉不好意思了。哎，这银票你必须收着，这是给我娘看病的钱，我当时说了，我娘病好之后我会再给谢金。马叔，您之前给的便够了。你还替我解决了布的事情，这可是大事儿，还为我省了不少的银子呢，这银子你必须拿着。那您帮我换成50两一张的吧，我在李叔药铺，所以我出来看诊都会和李叔分的。好。罗新磊收过之后告诉马老板，家里已经在筹备染料，过2天就可以了，还需要再等等。马老板表示不着急，就送着罗新磊出了家门。罗新磊拿着银票，带着衣服回到李姓铺子，院子里已经有在等待的病人，他先进屋换了装束，戴着帽子去给那些病人施针，看完后这才去见王氏与罗兴阳等人。小磊，你可算来了。小磊呀，我们今天可以回家吗？我想回去了，在这里待着不习惯。我也想回家。大伯娘、新阳哥、新珍姐，你们怎么了？脸色怎么这么憔悴啊？小磊，你不知道，这里太好了，好得我们难受。啊？吃的太好，睡得也太好，这屋子也好，我都不敢动，就怕把哪里弄脏了。这褥子太软了，里面都是棉花，这金贵的东西被我压身上，总感觉不踏实。我想念家里的席子，硬硬的睡着舒服。李大夫与他媳妇儿对我们很好，吃的喝的都往这里送，还送水果，药也是李大夫媳妇儿煎了送来的。可越是这样，我们就越不自在。小磊呀，你还是带我们回家吧。大伯娘，你们要学着适应，万一以后我新阳哥长大了发了财，就有软软的棉花褥子可以躺，那您岂不是要天天失眠呢？如果真那样啊，天天失眠我也愿意。行，你们等一下，我去跟李叔说说，再给你们抓点药，过一会儿咱就回家。
好。小磊，这个你拿着，我们吃药、食物还有住的，这一个镯子肯定不够，以后大伯娘有了再给你。大伯娘，您收着吧，银钱的事情您不用管。拿着吧，你拿着我心里踏实点儿。这是我好不容易留下来的，你拿着，不然大伯娘不放心。大伯娘，小磊拿着吧。为了能藏这个银镯子，我娘可是费了不少功夫才能藏到现在。这是我外婆悄悄给我娘的。原本这个镯子我娘是为了给以后的大嫂留着的，现在拿去换了药也好。大伯娘您收回去吧，这镯子我不能要。拿着，经此一事，我算是看开了。什么大儿媳妇儿，我现在就宁愿星阳和星珍好好的就行了。小磊拿着吧，药也是要钱的，我们现在没有。不过你能不能跟李大夫商量一下，把镯子留着，以后我用银子来赎。好呀。罗星磊笑着应了。银手镯在这个时代很值钱，但他看不上。不过这对大伯娘来说意义重大，那他就替大伯娘收着，以后等新阳哥成亲时借花献佛给未来嫂子，似乎也挺好。李叔，一会儿我就带大伯娘他们回去了。这么着急啊？你那个姐姐身上的伤可能还需要好好养养。我知道，李叔放心，回家我会让她好好养着的。李叔，我大伯娘他们在这里吃的用的还有药钱，您都从我那份里扣。丫头啊，你是不是瞧不起叔啊？没有呀。没有瞧不起我，为何要一直与我提钱？你家过来能吃多少东西啊？药材还是铺子里有的，都是自己人，不要跟我提那么多。李叔，我认为您说的极对。既然李叔这样说了，那这个李叔收着。哎，你这是干什么？都是自家人，所以您也不要跟我提那么多。这银子是马老板给的，100两，我自己留了50两，这是您该得的。罗星磊说的那叫一个风轻云淡，然后继续抓药。李兴如同被雷劈了一般。丫头啊，这银子我不能拿，马家的事情我没出力。没出力也是您该拿的，所以您要与我算这么清吗？不是说自己人不要计较这么多吗？您若再这样，以后我就在门口摆个摊子，自己收诊金，不在您这里做堂了。哼，你这丫头啊，真是拿你没办法。丫头，你说咱这铺子要不要请几个伙计啊？当然要，打杂的药桶也需要。不过，如果李叔有徒弟的话最好，自己人用起来放心。青云对医术挺有兴趣，他也认识不少草药。小磊，我这医术你也知道，青云前几天就缠着我想来铺子帮忙，我没答应他。我想让他好好读书，可这小子心思不在学堂。李叔，你想让青云哥去考科举，但是青云哥只想学医，当一名大夫。对，我是想着我没什么医学的天赋，当年我师父是看我老实才收的我不想青云学到一半再后悔。李叔，这您可就想错了。青云哥若是对学医喜欢，您可以让他跟着您学医呀。他不愿意去考科举，您再硬生生让他考，他反而会不喜欢的。李叔，我明日便不过来了，明日没有病人，我先带大伯娘他们回去啦。好，我们快回去吧。大伯娘，中午了，我们吃完饭再回去吧。你饿了吗？那你去吧，我们不饿，我们等着你。罗星磊见王氏这般，迟疑之后没有去吃面，而是去买了好几个包子，然后去叫了一辆牛车，打算坐牛车回去。小磊，这……大伯娘，星珍姐身上的伤不适合走远路，坐牛车回去吧。太奶奶说，大伯娘回去之后，她可以替大伯娘做主的。算了，做什么主啊？我一个女人家的，还能怎么办呢？娘，我不想回家。星珍，娘，
你把我卖了吧，我去给大户人家当丫鬟，我不想回去。他没想到罗星珍宁愿被卖身为奴，也不愿意回罗家，可见对这个小姑娘心理伤害有多大。不行，卖身为奴，这辈子你都翻不了身，只能一辈子为奴。二哥，卖身为奴，也许我运气好，遇到一个好主子，只要我够忠心，主子就会善待我。我愿意一辈子伺候主子，终身不嫁，也比回家好。我不想回家，终日干活我不累，可我不想被人骂，被人骂的连头都抬不起来，饭也吃不饱，很多时候都靠凉水充饥。王氏听着女儿的话，眼泪哗哗往下流。大哥与刘家的事情肯定成了，爷奶肯定将刘家姑娘娶进门。刘家姑娘我上前接触了，也不是一个好相处的，指不定以后家里成什么样。我不想再过那种日子了。娘，你将我卖了，到时候你手上有银子，爹和大哥大姐肯定会对你好的，你也可以安稳度日到二哥可以撑起一个家了。星珍姐，这次大伯娘与大伯父闹起来就是因为银子，若大伯娘真的将你卖了，到时候银子只会便宜了别人。星珍，我不会允许你去卖身为奴。娘，星珍有一句话说得对，刘家姑娘进门之后还有不少的事情，到时候您又该怎么办？娘，难道您忘记了，若不是因为二叔他们过来，星珍和您可能都没命了，您还要继续过下去？是呀，星辉和星飞再有不对，也是你们的哥哥姐姐，也是娘的孩子呀。娘，若是您愿意回去，那您回去，您永远都是我娘。但回去之后，我就去找太奶奶，我要让太爷爷与太奶奶出面，将我过继出去。过继？星阳你……王氏被震惊的全身都在颤抖，罗星磊倒是感觉到了一股绝望。若不是被逼到这个份上，罗星阳绝对不会说出过继这种话。二哥，你过继的时候带着我。农村过继一般都是男孩子，女孩子是不受重视的，也很少有人会过继女孩子。罗星珍也想要被过继，就只能被罗星阳带着。好，若是娘带着你们两个一起生活，我们住哪里，怎么生活都是问题。你们还小，不懂。娘，我们也可以种地的呀，我也可以学绣花去卖，村里英子他们就是去绣花卖，我不怕苦，只要咱们能单独过，怎么都行。我年纪也不小了，可以找活计干。娘，您现在就只需要考虑要不要与我爹分开。罗爱贵老实，可老实人才会出其不意的整大事儿。有句老话怎么说的？小心不咬人的狗，小心不说话的人。罗爱贵就属于这种不怎么说话，但总是能做出来惊天动地的大事儿。小磊，我们就在这里走回去吧。这可不行，星珍姐现在还不能动，牛车必须进村。哥，一会儿你背我下牛车，我难受。好。王氏一共生了4个孩子，每一个都是精明人，纵使罗星辉与罗星飞长歪，那也不能埋没他们的聪明。牛车进村，自然引起了很多人的注意。罗星磊告诉赶牛车的大叔，让他去了罗武家。到罗武家门口，罗星磊给结了银钱，让人走了。身子如何啦？好多了，奶奶。我看星珍这丫头好像还很严重，怎么没多在县里待2天呢？待不住就先回来了。太奶奶，星珍还需要好好养几天。大夫说星珍差点就没命了，这次之后也不能干什么重活，否则会引发咳疾。真是造孽了，爱贵这可真是下了狠手啦。小花儿啊，这事儿你想让奶奶怎么帮你主持公道啊？太奶奶，我娘想搬出来过。你是说你们一家搬出去，不与你爷爷奶奶他们一个院子住了？之前分家时并没有将你们划分出去，
爱福一家搬出去了，现在你们要搬出去，只怕爱贵也不会同意呀。到时候你们又怎么办呢？他不搬，我带着孩子搬。你们两个也这样想？太奶奶，我们也想搬出去。小花啊，你要想好了，无论你做出什么决定，奶奶都会帮你。但一个女人带着孩子啊，恐怕日子不好过。奶奶，我知道。你爷爷出去找人聊天去了，我让人去找，这事儿还要找你爹娘爱贵他们过来，需要等一会儿。好。太奶奶，大伯娘，我也要回家了。小磊啊，回去让你爹也过来，这是罗家的事情，他要过来听着。好。小磊，你们坐牛车回来的？是呀。娘，外婆，你们可以等我回来再弄的。闲着也是闲着，今天孩子比昨天多，草也多，早点做完，晚上就不会摸黑干了，晚上干的没白天精细。你可总带吃的回来，这些东西是给你大哥东家准备的，咱家就更得尽心才行。好吧，这也是好事儿。你菊奶奶那会儿也在，这会儿回去忙了，这次真是多亏了他们。你菊奶奶让我谢谢你，说上次你给她的药很管用，这些日子啊，身子都轻快多了。晚上，关小妮都做好饭，罗新强、罗新平、罗新笑等人都回来了。大嫂那边怎么样了？大嫂和孩子想搬出来住，大哥不愿意，最后大嫂宁可被休，也不愿意再过下去。大哥气急了，说要给大嫂休书。奶奶拦着不让写休书，但星辉速度很快，帮着大哥写了休书，大哥在上面按了手印，这事儿算是成了。星辉这孩子太不懂事儿了，他怎么能替大哥给大嫂写休书呢？星辉不让大嫂往外搬，说大嫂搬走了以后刘兰兰进门没人照顾他们。这孩子怎么能这样？大嫂得多伤心呐！大嫂生气打了星飞，星辉在听到大哥让他写休书时就立刻带笔了。星飞干了什么事儿？大嫂能如此生气？他知道的，王室内可真是本分的很，而且从来不打骂孩子，向来都是温温柔柔的，能被逼到伸手打孩子的份上，可见是气急了。行了，事情既然这样了，就看看大嫂怎么决定吧。罗爱福也点头，大家没有再说话。一家人一起吃过饭，孙氏看到炕上有一个粉色的小包袱，上前打开。小磊，这是你拿回来的？前2天救了一位老夫人，老夫人病好了，让人给我做的，本不想要，但推辞不了。这衣服得好好收起来。孩子拿回来的，就让他穿着，正长个儿呢。衣服放起来，过了年纪身体长了就穿不了了，白糟蹋了这身好衣服。是，小磊给你放着，这明天就穿吧。姐，你去选一件吧，选你喜欢的。我？是呀，咱俩差不多。姐，你去选吧。姐，你选一件，回头送星珍姐一件，我自己留一件。你这丫头倒是舍得。衣服都是死物，没有人来的重要。姐跟我同龄，平常什么事儿都让着我，我有好东西自然也要想着姐。还有星珍姐以前总帮我干活，我想送星珍姐一件。同昨天一样，罗新磊没说话，方阳看到他就直接上床，两人全程零交流。罗新磊施针拔针，到最后给方阳准备水，一句话都没说，方阳也没说话。易耀站在一边有些无聊，这两人似乎都不爱说话呢。方阳喝过水，罗新磊就要走。小大夫，之前遇到喂药给你是一老所为，之后在街上救你是我所为，但在街上救你一命，比起你这般帮我压制毒不堪一提，所以中午我想请你吃顿饭，
小大夫若是有事儿，不知能不能带我一起去？出来跪地实属无聊，整日在房间里闷着也是无趣的很。方公子若真是无聊，可以与易爷爷一起出去转转。易老年纪大了，走2步就说累，不太愿意逛。是，我年纪大了，实在不喜欢出去转。小磊啊，杨公子很无聊，你带他去转转吧，哪怕你要回药铺忙，带他去药铺待着也行。今天我有事儿，明日再说吧。说完，也不管方阳是不是要说话，直接逃一般的离开了。出了酒楼，他甚至心有余悸地轻拍着自己的小胸脯，还好他跑得快。一路到刘家，还没进家门，就看到刘老夫人在门口与一个妇人聊天。哎呦，小磊，你可算是来了。刘奶奶，走，快进去，刘奶奶给你准备了好东西。小磊呀，奶奶我可是准备一些日子了，终于做好了，送你的。罗星磊一时语塞，最近是流行送衣服吗？刘奶奶，我小姑呢？你小姑跟大志去齐家了，齐家老头吃了你的药，身子好了。今天大志要去看他，我让你小姑陪着一起去了。小磊呀，改天让你爹娘有时间的时候来我家一趟好不好？刘奶奶这是想我爹娘过来商量小姑的婚事吗？你个小鬼精，真是什么都瞒不过你。这些年我的心愿呐，终于要完成喽。刘奶奶，小姑的事情小姑可以自己做主，我爹娘会过来的，但也只能走走亲戚。哎呀，行，就是过来吃顿饭，没别的。罗星磊见罗爱春不在，也没有多待，便直接起身离开刘家，还是打算去找一下李兴，询问一下李兴有没有卖院子的。看来卖院子要趁早了。小孩子一边去！我来抓点药。滚！今天不卖药。这不是开着门吗？为什么不卖？小丫头，去别的铺子买药吧，这家铺子今天摊上事儿了。这2人一大早就在这站着，所有来买病看药的都被赶了。谢谢婶子。丫头，你不是说今天不过来吗？有点事儿就来了。前面怎么回事啊？那是来掌柜派的人，说是现在开始就排队，要等着你坐堂的那天直接过来，省得你说他不排队。李叔呢？你李叔在前面，来掌柜也在，坐在那里不走，还非说如果你现在去给他家的那个病人看诊，他就让人撤了。我知道了，胖婶儿，我先去想办法。罗星磊从李兴家出来，找了一个角落，进空间，将自己之前在罗家那件补丁压着补丁的衣服穿上，然后在空间将自己的小脸照了一下，头发也揉得乱糟糟的。出空间后，妥妥的变成了一个小叫花子。他从后门绕到前面，然后紧张兮兮的就往李兴铺子冲，还没冲进去就被其中一个大汉推开了。大汉手上的劲儿大，罗星磊本来就是找事儿的，直接倒在地上开始哀嚎：杀人了，杀人了，大家快来看呀，杀人了！我就是想买个药，你们凭什么打人？我身上有银子，大家快来看，他们要杀人灭口！你们药铺还开不开呀？竟然拦着不让我们进去！就是刚才那小姑娘被你们推倒了，现在还将人拖进去，这明显就是要杀人灭口啊！大叔大婶，你们一定要进来呀，他们要杀人灭口！随着罗星磊的声音，其他人的情绪越来越高涨，大汉一个人拦不住，有几个男人冲了进去，其他人自然也跟着冲了进去，于是小小的药铺就被围得水泄不通。姑娘，没事吧？有事儿，我身上可疼了，刚才他们推我，我就想来抓个药，你们为什么不让我进来？
我有银子。李兴这时看清楚罗新磊的小脸，虽然打扮得跟叫花子差不多，可他身上的衣服李兴见过。来掌柜找我有些事情，不想让人打扰我们说话，所以才会派人在门口看着。来庆堂的掌柜为什么在你铺子门口派人守着，还不让人进来抓药？这是干什么？嫉妒你这里有个神医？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说。我过来找李大夫说话，并没有恶意。啊，来掌柜，你与李大夫没有仇，那为何让你的人守在门口不让人进啊？我就想抓个药，他们就将我推开了，手劲大的恨不得杀人呀！我看他们就是故意的。今天来这里抓药看病的人，可全都被来掌柜带来的人赶走了。就是，我看得清清楚楚，在大门开着，门口站着2个人，还不让人进，这是要断人财路啊！可不是，断人财路如同杀人父母。来掌柜这是与李大夫有仇，而且是大仇啊！应该是嫉妒，仁济药铺可是有神医呢。来掌柜这是想毁了仁济药铺，自己就可以请神医去来庆堂坐堂了。对，我看就是这样。不，我听说神医坐堂那天，来庆堂掌柜的来想请神医去看病，但神医让他排队，说大家都是排队的。来掌柜不愿意排队，神医不给他看，最后掌柜的非常生气的走了。神医做的对，就应该排队，不能因为他身份而妥协。如果每个人都凭身份可以插队，那我们平民百姓怎么办呢？你下毒，好恶毒啊！竟然当着大家的面给小姑娘下毒。就是呀，她只是一个小姑娘，你们竟然给她下毒！你有什么事情就冲我来，对一个小孩子下手算什么？怎么样，能解吗？无解，而且这毒不是我的人下的。不是你的人下的，丫头倒下去的指的可是他。来掌柜，我们之间就算有什么，也不能拿一个孩子撒气。你把解药拿出来吧。我没有解药。你这里不是有神医，让神医出来给他看看，要不然命不久矣。来掌柜拿着自己无法解的毒来下给一个小姑娘，好逼神医出手救治，当真好手段。后院可有休息的地方？有。一老，给他看看。听到一老二字，罗新磊眼睛微微睁开一条缝隙，就看到那个宛如神奇的方阳正眼神担忧地盯着自己，而他这样睁开眼正好与他对上。那个来掌柜的我没办法对付，只能想这种下策。丫头，你的脉很乱。我在大家不注意的时候吃了药，脉象是假的，我没事，只是有些中毒的迹象。可是你嘴角的血，这个是我嘴里的血，没事，我有控制，只流了一点点。哎呦，你刚才可真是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他们真给你下毒了。没有，但他们这般无赖的做法也需要给点教训。李叔，你出去吧，就一口咬死，我的毒是来掌柜那个属下下的。刚才在门口他可横了，推我可狠，摔地上我胳膊都擦破皮了。你快去前面处理事情吧，我这里有药。李叔，您还是快去吧。哦，好。你待着，我便先走了。哦。你这丫头，就算要想办法解决前面的事，也不能让自己冒险呐！刚才真是吓死我了。胖婶前面怎么样了？你李叔还在前面呢。来掌柜今天做的事情太过分了，就算你李叔不说，那些围观的人也都不会放过他的。其实啊，来掌柜让你去看病，幸亏你没去。怎么了？是那个病人他伤的地方不太好，而且也不是什么好人。今天出了这种事情，我想来掌柜最近不会过来找麻烦了。胖婶，今天他们在大庭广众之下离开，若是以后我们这边出什么事情，那定然是他那边动手的，所以最近他肯定会很安分。
至于以后，我会想办法的。李叔，我上次跟您说想买个宅子，现在有合适的吗？有，你要今天去看吗？我认识一个人，专门跑宅子，但要收取一点费用。好，您帮我联系一下，明天我过来。哦。走的时候，他脸上干净了，头发也干净了，可是他没来得及换衣服，就这样出城之后，便感觉身后有人跟着他。出来吧！你们追我到这里想干什么？你果然不一般了，更不是要什么叫花子，你为何要污蔑我们来庆堂？我进去抓药，你们的人推我不说，还给我下毒，这又怎么算？找死！这一刻，罗兴磊心跳加速，手上的毒粉已经蓄势待发，正打算扔出去，眼前的男人竟然毫无预兆地倒了下去，一副死不瞑目的样子。罗兴磊将药粉收起，同时看向四周，背地里还有人。什么人？出来！没想到从一边的树上跳下来一个熟悉的面孔，这男人不就是他在瘟疫时给了一碗药又给他治了伤的男人吗？你今天我去做工，知道仁济堂发生的事情时，来掌柜已经离开了。你不必担心，这些日子我会护着你们。你为什么要护着我们？因为你救了我，他们收留我。那你现在在什么地方？城内寺庙。你既然无家可归，又要保护我们的安全，不如留在我身边吧，我需要你这样的人才。男人轻轻点头，没有一丝迟疑。原本他活不了，就是眼前的少女救了他，所以他的命是少女的。那你现在去仁济药铺吧，让李叔安排你住下，我明天去找你。你可以放心回去，不会再有人尾随你。谢谢。与此同时，城内酒楼的房间里，方阳坐在软榻上。主子，查出来了，李兰县一位富商与来掌柜有些交情。富商的儿子是个好美色的，与有夫之妇在一起被捉，男人是个粗暴的，当场打了富商儿子。从那之后，富商儿子便不能再行人道。因为在李兰县有头有脸，所以富商将儿子送到来掌柜家，希望来掌柜想办法替自己儿子治好病，并给来掌柜一大笔钱财。来掌柜治疗月余也没有治好，只是小磊治了瘟疫，来掌柜便将主意打在他身上，去仁济药铺找了好几次。有次李大夫告诉他是小磊治的瘟疫，但来掌柜不相信。上次坐堂，来掌柜去插队，小磊没给他治，非让他去排队，于是就有了今天的事情。应该是来掌柜那边富商儿子有些等不及了。既然祸根在富商儿子那里，派人今天晚上去拿了他的根。无根，我看来掌柜还怎么治？另外，今天推他的那2个人，晚上我要见到。城里有没有清静的地方？有。将人带到那里去。另外准备银针和匕首，再准备蜂蜜和蚂蚁，2口棺材。是。医药对方阳这种行为已经习惯了，只是没想到这次方阳会这般生气。不过想到来掌柜竟然让小磊那丫头去给男人看那种地方，他也生气。回到家的罗兴磊背上背着一个小背篓，他进院子就见罗爱福、关山年和罗新阳3个人在院子里整理，其他女人则在灶间继续帮他处理那些草。他看着处理出来的汁水，当真不少了。娘，你们休息一下，明天我和大哥去县里时将这些带过去。够了吗？这又买了什么东西回来呀？一些肉和大骨头。这么多？这块大的今天咱家吃，剩下的3个小块，一块给菊奶奶家送过去，一块给吴奶奶家送，还有一小块加这个骨头给小叔送去。挺好。
给前面2家送没事儿，可是给爱全送，就得给你公婆也送些。一个院子住，做肉吃，总会被发现的。这好办，一会儿我去叫小叔一家子过来咱家吃，回去的时候问问小婶娘，是不是将肉在咱家做好了，再带回去，吃的时候热一下，味道就不是那么大了。这个主意好。这大块肉咱们怎么吃啊？小磊想怎么吃，咱就怎么做。包饺子吧。我记得吴奶奶还给咱家送来一些酸菜，就包酸菜肉馅的，剩下来的肉直接做个红烧肉吧，让大家吃个够。大骨头现在就炖上，等饺子好了拿出来刚刚好。行，瞧这丫头安排的妥当。孙氏笑得合不拢嘴，王氏在一边也跟着笑。送肉的事情就放在罗兴磊身上了。于是罗兴磊就背着小背篓先去了贺家。菊奶奶，我就不进去了，我娘让我给您送点东西过来。哎呦，你娘是不是糊涂了？怎么送这么老些肉过来呀？今天买了，菊奶奶和婶婶们留着吃吧，我还要去一趟吴奶奶家，就先走啦。罗兴磊说话的时候已经背起背篓就往外走，王月菊也没客气，将肉塞进大儿媳妇手里，跟着罗兴磊一起走出家门，小声说：丫头啊，你上次给菊奶奶的药真好，最近我感觉自己年轻了不少，出去村子里串门子，他们都问我最近是不是有喜事儿。上次给您的药吃完后，我再给您配点儿。你大伯娘他们还在你家吃住呢，那么多张嘴都要吃饭呢。菊奶奶，您忘记我会医术啦？是哟，我们小磊会医术。哎，你大伯娘是个命苦的，不过还好有你们帮衬，我看你大伯父啊，以后要后悔的。待到罗武家时，就遇到走出来的罗武。武爷爷。找你太奶奶，在屋里呢。刚才看到你爷爷叫你名字，我还以为听错了呢。什么事儿啊，这么好笑？太奶奶，我娘让我送过来的。拿回去，这不是胡闹吗？太奶奶，这肉可不是孝敬您的，是给武爷爷、伯父、叔叔和哥哥们的。孝敬您的是这个，每天早晚各一粒。他们不需要这些，都是自家人，让他们过去干活是应该的。将肉拿回去。太奶奶，您可不能做这个主。您看我大嫂现在还怀着身孕呢，身子重了需要营养，肉就留下吧，就看在您宠宠孙儿的份上。你这丫头，这么多肉，而且还都是好肉，这得多少银子呢？太奶奶，这是我娘的一番心意，就留着吃吧，我还要去一趟小叔家，要不就该晚了。去你小叔家也是送肉的？不是，叫小叔和小婶娘他们去我家吃饭。好，那你去吧，肉吴奶奶就收下了。娘，您说就兴强一个人在县里做活计，最近爱福也没有去镇上，整天在家里忙，这买完肉他们还有吃的吗？有，你可别小瞧小磊这丫头。罗老太太说完，摩挲着手上的瓷瓶，这瓶子一看就是好东西，拿在手上细腻光滑，比家里用的碗都能强出去很多。娘，小磊说这里面早晚一粒，该不会是药吧？是药。这丫头哪来的药啊？以后就知道了。赵氏那个蠢货，错将榆木当珍珠，有他后悔的。今天中午将肉做了吧，新姨媳妇儿啊大着肚子，是该补补了。好。罗兴磊可不知道他走后罗老太太说了什么，直奔罗家老宅。他伸手轻轻推开屋门，就见李氏在炕上坐着，
手上拿着针线在缝制小衣服。小磊，你怎么过来了？小磊啊，你过来有事儿？小叔、小婶娘，我爹娘让我过来请你们去吃饭。我爹在忙，我娘在做饭，所以就让我过来了。回去告诉你爹，我就不过去了。我这身子重，还是在自家吃点就行了。小叔和小婶娘不想去吃饭，可小婶娘肚子里的孩子需要营养，我娘特意熬了大骨头汤，小婶娘喝了对孩子很好。行，你先回去，我走路慢，一会儿就过去。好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可惜呀，天不遂人愿，他从四房屋里出来就遇上了罗爱贵。回去告诉你爹，如果他再收留王氏母子，别怪我这个当大哥的不客气。这话你可以直接去跟我爹说。哟，对我这个大伯父竟然敢这样说话，看我不抽你！大哥，你动手打了小磊，二哥恐怕会生气啊。你个赔钱货来我家干什么呀？给我滚出去！奶奶，您似乎也是女的，您总骂我们这些孙女是赔钱货，难不成因为您在娘家的时候就是这般长大的？您的奶奶也是这样骂你的？大伯父真的好威风呀，打妻子打女儿。现在大伯娘已经被你休了，所以大伯娘想待在哪里与你没有任何关系。话落，他逃了，反正他就是没礼貌了，说的话也不怎么好听，所以此时不逃更待何时啊。很快，罗爱全带着自家女儿与李氏走进来。快进去屋里坐。没事儿，二哥你忙吧，不用管我们。快吃吧，怀孕的人容易饿，今天饭有点晚了，可别饿着你肚子里的孩子。小婶娘，快吃吧。李氏是孕妇，孙氏对她格外照顾，吃过饺子再去盛骨头汤，喝完那叫一个舒服。罗爱全之前来罗爱福家里干活，完全都是被媳妇儿给逼的，他不愿意动，更不愿意来，可媳妇儿非让他过来，没办法，他就来了。回家还被娘骂个半死，那会儿他就只能装死。现在吃着嘴里的肉，看到媳妇儿能大口吃肉，女儿吃得满嘴流油，心里那叫一个开心呐。吃过饭后，罗爱全很主动地去帮罗爱福干活去了，脸上的笑容更灿烂了。这些是给你家留的，原本想让小磊直接送过去的，但是你和娘住一个院子，要是做个肉，味道肯定传出去，就没敢送。让你们过来也是想问问你，看是在我家做好啊，你再带回去，还是你自己带回去直接做？哎呦，不用了，二嫂，今天中午已经吃过了就行了，哪能吃了还带着走呢？这本来就是留给你们的，再说中午我们也要吃饭的，叫你过来只是不想太麻烦。你看看，若是在我家做，我现在就给你做了，一会儿你回去的时候带回去，若是拿回家做，那你就晚上带回去。二嫂，那麻烦你给我做了吧，我这肚子太大也没法做，爱全做些别的还行，让他做肉，我怕白糟蹋了肉。行，你想怎么做？我想榨点油，家里没油了。询问好李氏，关小妮一锅将骨头炖了，一锅给炒了肉，肉很肥，炒出来不少的油。李氏指挥罗爱全回家拿坛子过来，罗爱全乐呵呵地回去了。天黑时，李氏与罗爱全回家，罗爱全手上拿着坛子，一手端着猪油，李氏一手端着出油后的肉渣，一手端着关小妮给的一些红烧肉。二哥二嫂对咱可真好，以后二哥家有活我就跑快些。不用刻意去讨好别人，那是你亲哥亲嫂子，拿他们当亲人，他们就不会亏待你，自然咱也不能总想着占人便宜。媳妇儿你可真好。我只是有做人的原则，你们一家人可取之处不多，大哥老实归老实，但是听娘的话还打自己女人，就不是个好人。现在大嫂带着星阳和星珍离开，以后有大哥后悔的。可不是，你没见那天大哥打大嫂，星辉和星飞连面都没露。你知道就好，
你三哥太狡猾，总想占便宜，从不想吃亏。这样的人呢，还是少来往的好。你二哥做事稳重，他最好的一点就是疼二嫂，护着孩子。我也疼你，护着孩子。爹娘恐怕都不知道二哥家日子过得好，要知道肯定得去闹，成天就知道给罗星辉花银子。那天我去镇上干活，还看到罗星辉带着刘家两兄弟去酒楼吃吃喝喝的。别搭理，那是人家的事儿。不过你要像罗星辉那样从娘手里能要出来银钱，那也是本事。这夫妻两人不是什么三观正的，但他们分别是非比一般人看得清楚。与罗家温馨气氛不同的是，县里一处三进的院子，中间一处主院里，白衣少年站在院中，看着天上的月色。他周围站了几个黑衣男人，约10来个人，但却十分安静，仿佛院子里没有人。这时白发老头走了进来，身后跟着4个黑衣人，每2个拖着一个壮汉，细看就是来掌柜今天白天带到仁济堂门口的2人。主子，我们的人查到来掌柜派人去跟踪仁济堂出去的小叫花子，并吩咐自己的属下杀了对方。那个小叫花子怎么样了？有没有事儿啊？没事儿，被人救了。行了，下去吧。公子啊，蚂蚁少了，再去准备些无毒的蛇和青蛙之类的过来。是。将他们的衣服扒干净，身上抹点蜂蜜，放进棺材里。要将蚂蚁和后面准备的蛇与青蛙之类的一起放进去。棺材要透气，但里面的东西不能跑出来。将棺材钉死，送去来庆堂，留封书信，我看他们不爽。是。易耀在院子里看着2个壮汉衣服被扒得干干净净，全身上下什么都没有留。再看到被抹蜂蜜，人被放进处理过的棺材里，紧跟着蚂蚁等东西被倒进去。行了，快将东西送去来庆堂，按照公子吩咐留心。是。那些人动作极快，4个人抬一个棺材，直接用轻功越墙而过，冲着来庆堂去了。这是出什么事儿了？只见来庆堂门口放着2个棺材，众人指指点点。这会儿时辰还早，来庆堂还没有开门。你们听到了吗？这棺材里有声音。哎，这里有封信，是不是放棺材的人放的呀？我看是有人对来庆堂不满，所以才会放2口棺材，也不知道里面是什么东西。我才是被来庆堂医死的人。昨天仁济堂的事情，你们有没有听说呀？来掌柜的属下给一个小叫花子下毒，很多人都看到了。后来好像是仁济堂的那位神医出手治的。罗星磊到楼上，易耀早早就守着。你今天早上见到那棺材了？今天要给马老板送东西，所以跟哥哥一起过来的。来庆堂那边围了很多人，挡住了我们的去路，就站在那里看了一会儿热闹。你没被吓到吧？没有。易爷爷，你今天有些不对劲儿啊。没有，那会儿听到你哥哥过来说你晚些时候过来，见他脸色不太好，我就问他是不是发生什么事儿了，他就将来庆堂门口的事情说了。我想他一个男孩都被吓得脸色发白，你一个女孩那应该是吓得不轻啊。还好，我们走吧。与之前一样，2人进去，方阳便在床上躺着。今天与其他时候不同的是，在罗星磊拔针时，他让易耀端了盆过来，在床头接着。最后一针拔出来，方阳身子突然起来，对着盆就吐了一口黑血，白皙的脸上有了一丝血色。这是毒血，只逼出来一点点，我现在还没有找到救治办法。这就很好了，你可以延长公子的寿命。与我上次说的一样，能不能再延长一些？我还需要想办法。好。为何不以真面目示人？我年纪小，虽然在仁济堂做堂时将自己包得严实，可有些病人需要上门去治，见过我真容的人越多，以后我便越麻烦。哼，小小年纪，心眼倒不小。那可不，我不止心眼多，
心机也多，你可要小心啦，惹到我便不管你死活。能死在你手上也是好的。呸呸呸，不说别人，你死在我手上，易爷爷怕是要哭死了。易爷爷别太紧张，有些人天生贵命，不会死的。是，天生贵命，不会死。今日可有时间带我去转转？罗星雷想对他一句，自己只是大夫，不是导游，可是看到他的眼，他到嘴边的话就咽了回去。好吧，走吧。那个方公子，我叫方阳，你可以直接叫我名字，或者可以叫我方阳哥哥。方阳，我一会儿有事，真不能带你去转。没关系，我跟着不会吵到你的。我要表达的真不是这个意思，咱俩不熟啊，你就让我带着你转，这样真的好吗？两人走累了，就去一家茶楼休息。罗星雷懂茶，前世爷爷特别喜欢茶，方阳也懂茶，两人聊起茶来倒是十分契合。他派人查过罗星雷，凹山村的小丫头，家里很穷。第一次见这丫头还被奶奶丢在山里，再见时她就已经满身医术，而且对茶道也极懂，这可不像是一个村里的孩子。公子，介意一起坐吗？罗星雷抬头看去，有种世界真小的感觉。来人就是上次他坐堂时扶着姐姐石学美求药的石学丽。介意。公子，您看这茶楼满座，我已无处可坐，你们这桌还休息吗？走吧。这时石学丽也不知道是故意的还是怎么的，在石学丽倒下来时直接错开身子，眼睁睁地看着石学丽就那样重重地摔倒在他面前。你们两个给我站住，给我拦住他们，推了我就想走。推了我们小姐就想走，没门儿。你想怎么样？刚才是你自己有意摔倒，还是我故意推你？想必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都伤成这样了，是我自己摔的吗？这位小姐，你可当真是下血本，竟然能将自己摔成这样，佩服。你这是什么话？刚才你问我们是否介意一起坐下喝茶，我们介意，你便说没地方坐，我们便起身离开，将桌子让与你。而且在他离开的时候故意往他身上倒去，竟然还做出一副我推你的样子，实属令人恶心。你小小年纪勾搭男人的手段倒是厉害，竟然有这样的思想。我只是单纯的想拼个桌而已，你以为我愿意呀？那也没人逼你呀。穿得一般，戴个面纱就以为自己是千金小姐不成？还有，你身边这位公子，无论是长相还是衣着，都不是你这样的村姑可以肖想的。刚才你们要离开，我原本站在那里，可你嫉妒我貌美，嫉妒我家世好，竟然故意推我。虽然你动作隐蔽，我相信在场肯定有人看到的。不知刚才有哪位可看清了发生的事情，好还我一个清白。事情的确如这位姑娘所言，石小姐上前想与姑娘公子搭桌，公子介意，便打算将桌子让出来。可是起身时，石小姐摔倒了。至于这位姑娘有没有推石小姐，在下并未看到。公子，你身边的女孩将我推倒了，这事儿公子打算如何解决？他说没推，我相信他。你给我等着！怎么了？看你长得美，今天就因为有人搭讪不成而恼羞成怒，以后这种事情怕是不少。以后啊，你还是别与我一起出来的好。还要不要再去转转？不用啦，我还要回家，就不转啦。罗星磊没进铺子，而是去了布庄。马叔，今天只带了一种颜色过来，其他颜色我等明天或者后天送到这里，用法是一样的。不过今天我回家时需要带一些坛子或者缸也行。这样有些麻烦，一会儿我让马车送你回去，晚时将东西拉回来。马叔，我家那边不好走，您给我坛子或者缸，我明后天带过来就是了。小磊，人机药铺那个神医，大哥快吃吧，你不饿呀？
以后哪天坐堂，让你爹去接你。哦，不用，到时候我和大哥一起回来就行。啊，以后我等着他，到时候一起回来。吃过饭后，罗新磊听了家里白天的事情。罗爱福带着罗新阳去问族长有没有地，正好有2亩，就是地不怎么好，还好价格便宜。罗新阳后来与王氏一起去了罗武家，借了2两银子将地买下。小磊呀，你蹲在那里干什么？娘，我今天和元宝叔救了一只受伤的鹰，我看看它现在怎么样了。关小妮好奇地上前举着油灯，当看到鹰的个头时被吓一跳，他还以为只有巴掌大小的鹰，没想到3、4岁孩子那样大。哇，之前没被星校看到，若他看到，今天晚上肯定要抱到他屋里去。我忘记了，没跟他说。亏了没说，不然我感觉星校能抱着鹰睡觉。这么大个头的鹰能救回来，也是小磊的缘分。都说动物是有灵性的，这么大肯定聪明。罗新磊还真没想那么多，只是看到鹰受伤了，想救它而已。它是属于天空的，不应该当个家养的。大家看过鹰后就直接上炕睡了，可这一睡下，罗新磊就听到地上传来动静，还伴随着一点点水声。他便起身披着衣服点了油灯去看，竟发现鹰在喝水，刚才他放的水已经下去一半。他又伸手放了一些水，直到碗满了，他才收回手，直接上炕睡觉。一定要好起来，一定要好起来。二姐，她为什么不喝水啊？今早起来，我看到她面前的碗里没水了，就特意给放了些，也不知道她为什么没喝。罗新磊瞬间僵了一下，想起方阳第2天喝水的时候说没有第1天的水甜，所以这空间水比较好的，他就喝空间里的。罗新磊便将之前的水倒了，然后从空间里引了一些水出来。鹰这次动作又极快，喝了。见鹰吃了东西，他起身打算离开，鹰竟然叫了。罗新磊返回去，他又没反应，再试了一次，只要他出院子门要离开，这鹰就叫。最后没办法，罗新磊十分干脆，直接伸手将鹰带进空间，水碗和放肉的碗一起放进去，然后自己往县里去。李叔，我今天想看看宅子。你去后院找你胖婶，让他带你过去，那是我本家的一个兄弟，你可以放心。好。小磊姐姐，你可算来我家了，我可想你了，想去铺子找你，但是我娘说你来铺子以后忙，有时候去的时间也不固定，就让我别去找你。的确是有些忙，若你想去找我玩，我们需要单独约一个时间。你以为跟你这个疯丫头似的？这丫头坐不住，好动不喜静，女孩子喜欢的东西啊都不喜欢，也不喜欢学医，哎，可真是愁死人了。我就不是能静下来的性子，我想学的就是武功，可是咱家也没个认识的人，如果有，我一定去拜师。这街坊四邻的都叫他李宅子，你要不嫌弃啊，就叫他宅子叔，这样也可以与你李叔区分。行，你就听你胖婶的，叫我宅子叔。宅子叔。人来了，罗新磊自然要跟着离开。小磊姐姐，你带我一起去吧，我保证不闹，乖乖听你的话。行了，你去吧，这丫头就是想出去疯玩。这条巷子里的宅子在这一片算是最好最大的，里面堂屋东西厢房很齐全。宅子的原主人现在已经去京城了，托我将宅子卖掉，因为里面家具一件也没带走，所以比其他宅子要稍微贵一点，但那也是家具钱，你可以进去看看如何。看完这家，我再带你去看2家。我知道你就是李兴家坐堂的小神医啊，所以跟你说的都是实在话，推荐的也是最好的，你可以考虑。谢谢。哎，不用谢，我也是吃这口饭的，不过能因为一个宅子认识你，我也很荣幸啊。宅子叔，我平常都是以面纱遮面，
今日因为买宅子，所以才没戴面纱。我明白，你就是小磊，其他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宅子叔的生意一定很好，都是大家赏识，赏口饭吃。罗新磊刚进门就被院子吸引到了，四四方方的宅子，面积挺大，堂屋3间，两边卧室，中间是专门留出来的正厅，正厅里可以接待客人，一边还有饭桌。厢房东西各3间，门口进去还有2间小耳房。里面真如李宅子所说，每个房子都有家具，而且一看都是爱干净的人家。院子也用青石板铺出来一条路，足可以从门口到正厅。其他的地方都是用的青砖，似乎洗过很多次，看起来十分光滑。墙角厨房门口不远处就有一口水井，水井旁边还有一大块石头，似乎是用来洗衣服的。转了一圈，罗新磊很满意，这宅子比他想要的好处很多。宅子叔，就第一个宅子吧，我挺喜欢的。好，那还需要过一下手续，还需要银钱，你身上够吗？够的，咱先办手续吧。最后宅子以200两的价格成交，在县里200两买了一处宅子，而镇上刘家张口就跟罗家要了50两彩礼，可见不是一般的黑。做饭时间，关小妮与孙氏都在家，见罗新磊拎着鸡回来，关小妮张口就说：这是你买的？是呀。买只母鸡回来能下蛋，买公鸡回来干啥？叫名呀。这孩子买公鸡回来肯定是吃，买母鸡回来你肯定舍不得，所以小磊才没买母鸡。外婆您真是太厉害了，一猜一个准。你这孩子，这是什么意思呀？就是外婆很厉害的意思。娘，那天大哥的东家不是派人将染料拉走了吗？今天我过去，他非送我一些吃的，我一个人拿不动，人家派人送过来的。我没让人来咱家，就让他将东西放在山里了，太沉了我背不动，咱们扛回来吧。这真是太让人破费了，咱已经欠了人家很多了。那咱不要了，就让那些东西在林子里放着吧。行了，别逗你娘了，你们2个快去将东西拿回来，我一个做饭就行。娘，再过1个月天气就冷了，你说冬天来了，我大哥来回跑也不是个办法，再下个雪，雪天路滑的，回来路上再摔倒可不好了。还好你哥酒楼有住的地方，回头天气冷下来就让你大哥别回来了，在酒楼住，有空了再回来。关小妮完全没听懂罗新磊话中的意思。大哥好办，可是我怎么办呀？我不能住李叔那里吧？现在李叔那里有男的在住，我要再住，我虽然年纪小，但好歹也是姑娘呀，传出去名声不好。没事儿，到时候我让你爹去接你。娘，我们都好办，可是二哥和新笑怎么办？二哥在镇上学堂上到年底，基本也就没有什么可学的了。再想继续上学堂，就得去县里，到时候二哥去学堂就很辛苦了，还要天天来回跑，下雨天路也很滑的。二哥去县里，新笑也不能让他一个人去镇上，肯定是一起去县里，这样一来大家都不方便呢。说吧，你打什么主意呢？跟我说这么多，肯定不是没目的。娘，我看好了一处宅子，想直接买下来，这样以后在县里也方便，二哥和新笑过去也有地方可以住，我和大哥若是回不来，也可以在县里住。你买什么宅子啊？白花钱。那宅子你买了？你只是个孩子，办不了这手续，所以才会将买宅子的事情说出来。娘，这事儿我原本是想告诉家里的，但又怕你们不同意，就想着买完以后再说。小磊，娘知道你会医术，但家里的一切还有我和你爹呢，还有你哥他们，你一个小孩子不需要太累。我知道是娘疼我。
你也不用因为怕我们生气而小心翼翼的，爹娘只希望你可以好好的，你愿意去做的事情就去做，不过不要太为别人考虑，要多为自己想。娘，我还是不是你亲生的？当然。那就是了，我是家里亲生的，为什么我不能为姐姐哥哥弟弟考虑呢？为什么不能为爹娘考虑？我会医术啊，我可以让家里过上好日子，我喜欢家的感觉。娘以后不要再说这种话了，我买什么娘只需要坦然接受，我给娘银子娘就拿去花。好，不过你也要答应娘，在外面要照顾好自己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自己才是最重要的，只要活着就好。我知道，小姑和大支书的事情好像成了，我那天去刘家，小姑跟大支书出去了，刘奶奶还让你和我爹去一趟，应该是想商量一下成亲的事情。那是好事儿啊，你大支书我见了，人不错，只要对你小姑好就行。晚上我跟你爹商量一下，不过这件事情不要让你奶他们知道。奶可从来没有将小姑当成女儿，不是打就是骂的。现在小姑好不容易有好日子过，还是别告诉奶了。不说，小姑还能过几天好日子。那咱就是去刘家吃顿饭。至于你小姑成亲的事儿啊，只要你小姑愿意就行，咱也不掺和。钱付了，还有手续需要去衙门办。娘放心吧，我都跟刘奶奶说了，刘奶奶说她理解。明天正好要去县里办事儿，不如就明天中午吧。这事儿成，你大伯娘家已经差不多了，还剩下些明天你外公他们在，帮活一下就行了。两人拿着东西回家时，饭都做好了。小磊，鹰不见了，是不是飞走了？我看它能动了，就将它送回到林子那边了。哦，青笑回来肯定想要去找回来的。鹰是属于天空中飞的，不能家养。再说鹰要吃肉，星笑拿什么喂呀？回来也不让他去胡闹。晚上罗星梅与罗星珍两人回来都十分兴奋，两人手上还拿着布，又拿着家里不用的细线。两人回来以后，甚至还在一边小声讨论着：姐，这是你绣的呀，很好看。我们再好好熟练一下，就去山上挖草药，到时候小磊帮我们卖了，我们想买些针线回来用。小磊，咱们山里是不是有很多草药啊？是有不少。那你能不能告诉我哪些是草药？我明天想去挖。好呀，不过明天下午吧，下午回来我和你去山里指给你看。好。第二天一早，罗星磊先带着罗爱福与关小妮去了自己买的宅子里。看着宅子还有宅子里的东西，罗爱福越发沉默了。他不是不高兴，就是很沉默。都是孩子的心思，小磊愿意买的，要是不让他买，孩子又该不开心了。一会儿我爹娘要是问你宅子多少钱，千万别说。好。最后李宅子与罗爱福去县衙办手续，罗星磊与关小妮在院子里收拾。娘，要不就这2天，你和外婆早上来县里，就在这里将被子褥子缝好，到时候多出来的咱拿回家，其他的留在这里，大哥或者其他人以后住的时候也方便。行，正好在家里缝制那些被子什么的也不方便。母女两人在院子里算着需要做几床被子什么的才够。没一会儿，罗爱福一个人回来了，手上拿着宅子的契约，交给了罗星磊。爹，咱家的东西您收着吧。你拿着。小磊啊，这个你收着吧。娘，要不你收着吧。这契约我不能收，回头被爹娘知道说不清楚。小磊，你收着吧，反正这宅子是咱家的，谁拿都一样。这东西要不收着，小磊肯定又要说自己不是亲生的，他一直都最怕听到这句话。三人没在宅子里多待，就直接去了刘家。看来小妹在这边过得不错，这样我们就放心了。二嫂，小磊在隔壁的巷子买了宅子，你现在就收拾一下，今天晚上住到新宅子去，
没挣金钱，住在婆家总归是不太好的。啊，卖了宅子？去收拾吧，有什么话咱们去新宅说。您不用紧张，小磊在隔壁巷子买了宅子，我们让爱春先过去住。他就算与大志成亲，也不能直接就住家里，是不是？也得有个出嫁的地方啊。爱春呐，你明天回家来吃饭啊。刘奶奶，虽然2个宅子距离近，可是总过来吃饭也不行啊。那好吧，这挺好，距离近。刘奶奶这下可放心啦。不放心，什么时候将你小姑娶进门了，我这老婆子就放心啦。小磊啊，你大哥在哪个酒楼啊？就前面。爹若想去，咱们就去看看。我就想知道你大哥在哪个酒楼，不去看了。小磊丫头，马叔，真是你啊！马叔这是要去酒楼？刚从布庄出来，多亏了你那些染料，不然这次我可损失大发了。这2位是？爹娘，这是马叔，就是我大哥的东家。马叔，这是我爹娘，今天在县里办点事情，正打算回家呢。大兄弟弟妹，快，里面请啊！你们2位不用紧张，小磊叫我一声叔，大家就是自己人。其实如果小磊愿意，我还想认小磊为干女儿呢。马叔，您又开玩笑。我没开玩笑。马叔，您认我当干女儿与您不认我当干女儿，咱们之间除了称呼有变化，其他也没什么变化呀，这并不影响关系。好，你这丫头哟，你们可真是有个好女儿啊。您过奖了。能遇到小磊是我家祖上积福了。当初我娘的病，很多大夫都没办法，有人甚至让我准备后事，当时那种绝望啊！哎呀，后来小磊丫头出现，给治好了。现在我娘比以前还精神，昨天还念叨着什么时候小磊能去看看她呢。罗兴磊从来不说自己的医术如何，现在听到别人嘴里夸奖自己的女儿，关小妮与罗爱福2人都惊到了。原来他们女儿的医术这么厉害，所以儿子能在这儿干活是因为女儿，买宅子是因为女儿，家里用的也是因为女儿。我爹娘只知道我会医术，其他的我没讲。哈哈哈哈。于是就开始新一轮对罗爱福与关小妮讲起罗兴磊的事情。比如罗兴磊现在在县城可是名人，坐堂分时间等等，坐堂时外面排满长队。罗爱福与关小妮越听越目瞪口呆，一直以为自己家娃就是会一些医术，可是突然有一天有人说，你家娃厉害着呢，你家娃还见过知府大人，那可是比县太爷大，可是大官儿，皇上还给赏赐了，赏赐在路上等等。到最后还是天色快黑了，罗兴磊提醒再不走城门就要关了，马前进还留他们吃饭，罗兴磊拒绝了，马前进就让厨房做了，非让罗兴磊一家带回去吃。今天是罗兴磊坐堂的日子，坐堂开始没什么问题，一切都井然有序。快到中午时，有几个会点身手的人直接冲进药铺，无名比对方更快，抬脚就将抓着罗兴磊要走的壮汉踹翻在地，在人不注意的情况下，对着那几个进来抓他的壮汉撒过去。谁派你们来的？想要干什么？不用追。丫头啊，今天白天那是什么人？咱也没问清楚，他们要对你不利怎么办？李叔放心，我留下记号了，回头无名去查一下就知道了。那就好。罗兴磊不多言，走到无名身边看了他一眼，然后进了一间屋子，无名也跟着进去。我可不可以拜你为师呀？我想学武功。主子不必拜我为师，主子若想学，属下定当倾囊相授。主子？我是该死之人，是主子救我一命，一生誓死效忠主子，是应当的。你不必叫我主子，叫我名字便好了。主子便是主子，规矩不可破。今天来的那些人身上我撒了药粉，
目前在城里我只有2个仇家，一个就是上次想杀我的来掌柜，后来他药堂出事儿，我还没来得及找他算账呢。还有一个就是石家那位二小姐与我有些过节，就这2家重点查。若今天来的人不是这2家的，那便是其他家的，先查清楚再做决定。是。忙完了，累不累啊？大哥背你回家。不累，今天还停下来吃饭了。小磊，这是那位白发客人给的，他们似乎有什么急事，今天很突然就离开了，走的时候急匆匆的。白发客人让我将这封信交给你。哦。罗星磊皱眉，现在天色黑了，他便没打开信。回到家吃过饭后，因为家里人多，也没看信，打算明天再看。翌日清晨，除了早早赶去县里的罗兴强外，在家里的罗兴平、罗兴阳、罗兴孝、罗兴梅都被罗兴磊拖起来，与自己一起跑步。二姐，我们为什么要跑啊？我好累，我不想跑了。星象，你想不想飞？可以在天空中飞，别人欺负你，你可以很容易就打回去。想啊想。你要是想，以后就跟我们一起跑，到时候二姐请人教我们武功。武功？小磊，你说真的？二哥，我还能骗你不成吗？以后大家起早点，我们一起学。好，那就开始跑吧。星象，你在后面追我们。哦。几人回到家就跟落汤鸡般，全身都是汗，湿哒哒的往下掉，脸色红润。虽然累，但罗星磊感觉身体很舒服。娘，我去跑步了。二姐说这样我以后就会武功了，我可以飞，别人欺负我也不怕了。是我说的。娘、大伯娘、外婆，你们就看着吧，以后我们可是会很厉害的呀。快洗洗吧。罗星磊抽空去空间拆了那封信，上面字迹飞舞，显然走得太着急，字里行间都能看出他的着急，内容十分简单。急事，恩情，下次见面还。就这么简单的几个字，罗星磊都能想到方阳写字时那着急的样子。将信收起来放在一边，他轻轻叹了一口气，没有将人的病给治好，人就走了，这让他心里有些不舒服。回头看看空间里的医书，还有2本就完了，可他依旧没有办法救方阳。从书房出来，英今天有精神了，竟然站起来还能走2步。罗星磊刚出来就看到鹰似乎要去井边，不许去。可是这只鹰就真的停下来了，甚至还回头看着罗星磊，又看看放在一边的空碗，一副委屈巴巴的样子。你竟然能听懂我说话？唉，我是有多蠢，竟然以为你能听懂我说话。拿过给鹰准备的碗，然后在井边拿瓢舀了点水倒进碗里，放在他面前。鹰一点点地喝起来。从屋里出去，就看到一个60、70岁的老太太正与孙氏说话。外婆，您别哭了，我们没事，这不是好好的吗？老姐姐，可别哭了，孩子好着呢，现在一切都好了，以后日子该过还要过呢。这次真是多亏了你们，若不是你们呢，他们恐怕就真的要饿死了。老姐姐可别哭了，一会儿孩子看到该着急了。娘，闺女儿。2人瞬间就抱在一起大哭起来。关小妮也从外面进来了，跟着关小妮进来的还有2个男人，一个50多岁，一个40多岁。大舅、二舅，都别哭了，快进屋吧。你这孩子，这么大的事情，怎么托人给我们带个话呀？你要出什么事儿，娘可是怎么活呀？事情发生的太突然，我还没来得及呢，正想着过2天这边安顿好了，就回家去看看，再告诉您的。罗家人这么欺负你们，你怎么不出声啊？我们若不是听到风声过来，现在还不知道。小花，你糊涂。
跟我们说一声，好歹不会让罗家人什么都不给就将你们赶出来。现在什么都没有，你带着2个孩子怎么活？前天有人将王小花在凹山村的事情传了出去，王家人听到之后不敢相信。昨天又去打听了番才知道，罗爱贵竟然打了王小花，人都去县里看病了，现在还将王小花休了，不给地，不给粮食，带着2个孩子。这件事儿，奶奶他们已经给我做主了，还分了一些银子。至于地，爱贵说星阳和星征回去他养，但我是被他休的，不可能给地。混账东西！你们2个这次受苦了。我没事的，娘，不用担心。什么叫你没事啊？小珍被他打成重伤，罗爱贵还是不是人呐？他怎么可以对自己亲女儿和你下这样的狠手啊？我爹第一次动手打娘，我二哥找来药给娘和我吃了，爹就以为我娘有钱不拿出来，所以就打娘，让娘交银钱出来。你们家银钱不都交给你奶了？你娘哪来的银钱呢？爹不相信，非说我娘有银钱，还骂我娘，说我娘不管大哥。奶给大哥相中的那个姑娘是镇上的，对方要50两才可以，我们哪来的50两啊？赵氏那个老不死的，净想好事儿，镇上的姑娘嫁过来，这怎么可能？幸亏是读书人，可镇上就没有别的读书人了，那姑娘凭什么选咱呢？罗兴磊站在院子里，看到王家大哥二哥没打招呼直接离开了，看那架势，罗兴磊总感觉有好戏看。他悄悄跟上王家兄弟，就看王二哥直接从路边捡了一根棍子，不是很粗，但看着很结实。王家大哥也没拦着，兄弟俩往老罗家的方向去了。星阳哥，小磊，你怎么了？星阳哥，你大舅和二舅来了，还有外婆。刚才我看到王家大舅二舅拿着棍子去，似乎是去找大伯父算账去了。走吧，今天不挖了，我们回去。我大舅二舅不会闹出人命，毕竟我和娘还要在村里生活，大舅二舅去给他们一个教训也挺好，这样以后他们应该不会总来找我们麻烦。在赵氏指着王氏娘骂的时候，王氏娘已经大步上前，一句话没说，伸手一手揪住赵氏的头发，一手狠狠地在赵氏脸上甩巴掌，打了好几个巴掌，这才气汹汹地说：挑唆你那没用的儿子打我闺女儿，现在竟张口就骂我儿子，你是不是吃屎了？嘴巴这么臭，今天老娘就好好教教你做人的道理。赵氏反应过来想打人时，他只推了一下，王氏娘就借势倒了下去。哎呦，活不了了呀！你都将我娘打倒在地，现在还想打我娘不成？我什么时候打你娘了？王家老大还没回答，王家老二不知什么时候已经过去抓着罗爱贵就打，这次真的是往死里揍。你娘打我娘，我就打你。赵氏原本与王家老大还在对峙，听到儿子不停叫，立刻冲过去想要学王氏娘一样碰个瓷儿。结果王家老二反应快，在赵氏还没到他身边，他就已经松开罗爱贵，身子往后退到一边，距离赵氏远远的。哎呦，王家的杂种啊，你竟然敢打我！哼，你刚才过来的时候我可躲开了，你自己倒下去就说我打你，这么多人看着，还是让大家给评评理吧。罗六家的，你刚才距离王家兄弟还远呢，就倒下去，你应该在靠近王家兄弟后再倒下去。这句话引起周围人一片哗然，大家七嘴八舌地说开了。刚才罗六家的推人家王老太太，那可是真推呀，就算做不成亲家，这下手也真的太狠了。可不是嘛，王老太太可比罗六家的年纪大出好多呢，她还伸手将人家推倒在地，现在还想污蔑王家兄弟，张口闭口叫人杂种。哼，撕了他的嘴就好了。
我妹妹要是摊上这样的婆婆和相公，我肯定去打死他们。打媳妇儿打孩子还不给孩子地，这是人干的事儿吗？你们知道什么啊？爱贵媳妇儿明明有银子，我拿出来给大儿子娶媳妇儿，非要藏着掖着，这样的人打死都不为过。可不是嘛，当娘的不为儿子考虑，竟然偷藏钱，休了就对了。周围你一言我一语的讨论着，赵氏坐在地上不起来，罗爱贵被打得起不来，王氏娘躺在地上说自己活不下去了，浑身难受，场面一度热闹极了。罗兴雷眼尖的看到秦氏也在，但没出声，只是看着赵氏那样，眼底满是嫌弃。在地里干活的孙氏与关小妮听到动静回来，就看到这样的场景。去将你婆婆扶起来。哦，娘，起来吧，地上凉。见关小妮过来，不但没有起来，还直接伸手在关小妮脖子上挠了3道口子，血瞬间就流了出来。罗兴雷一直在边上，看到赵氏的动作，脸都绿了，抬脚就往关小妮身边走。孙氏动作极快，气红了眼，上前就对着赵氏的脖子挠了3道口子。不知好歹的东西，我让孩子上前扶你，因为你是他长辈，你竟然为老不尊，伸手就挠孩子，我家闺女不是给你出气的。赵氏说完气不顺，顺着刚才那3道口子又挠了一下。原本在地上的王氏娘见关小妮被挠，也不在地上装了，上前就去打赵氏。这一幕是大家都没想到的。赵氏挠关小妮，大家没想到；向来和善的孙氏伸手去挠赵氏，大家更没想到。原以为挠一下就够了，孙氏还挠了2次。倒在地上的王氏娘冲起来就去打赵氏，大家都看傻眼了，一出接一出，应接不暇。闺女儿好好的扶你，你竟然挠她，你还是不是人呐？老姐姐，算了算了。看看你家这个贱人，是疯狗吧？见谁都想动手打，疯了就应该好好关在家里，不要放出来祸害别人。打人的是你们，现在还想要个说法不成？是我们想打吗？是你家贱人太不要脸。别以为我不知道，刚才闺女儿去扶她，她就是故意将闺女儿挠成这样的。就因为闺女儿一家心善，收留我家小花和2个孩子，你们也算是人。我家小花嫁进你们家马上就20年了，从来没有顶撞过你们，天天干活，饭都不给往饱了吃，还将我闺女儿往死里打。你们还有没有人性啊？说我闺女儿手里有没有银子，你这没用的儿子不知道啊？他自己去外面干活的银钱，回家就交给这个贱人。我家闺女哪来的银子啊？你们这2个不要脸的老东西，口口声声说给星辉娶一门好亲，你们娶的真是好亲呐？你们也不好好想想，镇上的姑娘凭什么嫁你们罗家呀？你们罗家有什么好啊？我家星辉会读书，他读书好，以后是要考取功名的。我呸！罗星辉也是我外孙儿，他读书好不好我不知道啊，我只知道他有10几年没去看过我这个外婆。都说读圣贤书最懂尊老，我这个老的就算了，也不指望他这个当外孙的。可我家小花是他娘啊，他若真有孝心，怎么会这么对小花呀？还亲自为罗爱贵那个没用的写休书。那是因为你们王小花先上了孩子的心，星辉和刘家姑娘情投意合，但就是因为王小花不拿银子，现在这事儿耽搁了。王小花手里明明就有银子。有银子？哪儿来的银子呀？来，你说说，你这些年给过小花几个铜板呢？说话呀！好你个老不死的，
你要说话就说话，你竟然敢打我儿子！赵氏指着王氏娘就骂，骂的时候甚至也抬脚踹了一下王家老大。当还想踹第二下的时候，王家老大躲一边去了。王氏娘见自己儿子被踹，又狠狠地踹了2下罗爱贵，给儿子报仇。在这样的年代就是这般，老人可以打晚辈，但晚辈不能还手。闹剧没闹多久，凹山村的族长来了，看到3人没一个是省心的，只能出声劝：都到吃饭时间了，就别在这里闹了，快回家去吧。来，这都伤到了，给抬回去吧。二哥，这事儿就这么算了。老六，你想怎么办？再继续闹下去，让大家看热闹，还是等事情传到婶子那里，让婶子他们2老过来？爱贵打了小花是真的，村里人都知道，而且兴珍的孩子也被爱贵打了，这事儿错就是爱贵，就这么将小花母子赶出去，要不是爱福收留他们，你真想让他们死在外面？再说星阳好歹也是你孙子，爱贵休了小花，王家兄弟过来出气，打一顿就算了，你怎么还让弟妹带着爱贵过来闹？你们想要一个什么样的公道啊？啊，将人打回去？王家那俩兄弟可不是吃素的，王家老太太你也不能动，年纪一大把都来咱们村里，可见是真的生气了。他要是在咱们村里出事儿，王家村恐怕都不会放过咱。咱俩是兄弟，我现在做的一切都是在帮你。原本小辈们之间的事情，弟妹非要过来闹，王家老太太原本就生气，弟妹又赶过来，这不是找打吗？这些事儿你自己细想吧，别的我也不说了。你若感觉我处理的不对，那我就招呼人将弟妹和爱贵给你送回来。大娘，这事儿就过去吧，以后星阳他们还要在村里生活，不能闹太难看。以后就麻烦你们了。我家小花带着孩子不容易，日子苦不怕，就怕有人欺负他们。不会的，我叔婶还在呢，星阳是他们的重孙，会照顾着点的，您放心。罗长生安慰了几句王氏娘，见对方并没有想特别计较的意思，松了一口气。罗长生离开，一行人回到家。我家小花吃你们的住你们的，我们还留下来吃饭，真是太不应该了。哪里的话，咱也不是好不容易遇上，都是自家人，别说两家话。小花在村里和我家小妮也是个伴儿，挺好的。有爱福一家我也放心了，今天过来得急，不知道这边什么情况，所以什么都没带。家里什么都有，您就别多想了。我家新强现在在县里酒店当伙计，家里日子过得还行。哟，这是好事儿啊，好事儿，孩子有出息呀。小花，不是娘说，星辉和星飞呀，被你婆婆惯坏了，他们现在指不定没你这个娘，你也别总上杆子，等孩子撞了南墙再说其他。我还听说瘟疫那段时间，刘家人从镇上到罗家住，就这样的名声传出去，刘家那姑娘还想嫁谁呀？还要50两银子，他们怎么不去抢啊？刘家人品一般，但你公婆非要给星辉定这桩亲，星辉自己也愿意，你拦了没用，那就随他们去吧。儿孙自有儿孙福。我们来你家也有些日子了，前几天因为你大嫂带着孩子在你家住，怕村里人说闲话，我们留下来了。现在你大嫂搬过去了，明天我就和你爹回去了。看到你们日子过得好呀，我就放心了。外婆，您可不能走。怎么，你还想让外婆赖在你家不成吗？不是，外婆，
我们在县里买了宅子。啥？真的吗？是真的，在县里。那天我和爱福去县里就是为了这事儿。买宅子，你们瞒得可真紧呐！买宅子的事情不能透露出去。星笑，这事儿千万不能说出去。二哥放心吧，我不会说出去的。外婆，那边宅子还需要一些被褥，天气慢慢转凉，家里也需要一些，所以这几天您可不能走。您和我娘去县里还需要缝制一批被褥。再说小姑要成亲了，娘家给准备的被褥可需要儿孙满堂的人才可以。好，那我明天就和你娘去县里看看。来回跑麻烦，您和我娘、外公一起去县里，晚上就不回来了，住在县里。行，来回跑啊，我这身体可吃不消。爱福，爱福！赵氏真是不消停，他只是替娘报仇，给赵氏身上放了一点养养粉，要是洗个澡就没事了。可见赵氏回去没洗澡，所以痒得不行了，闹出来的动静还挺大。怎么了？快去看看吧，你娘说她不行了，现在正闹呢，本家人都在。我娘怎么了？好好的怎么就不行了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，爱宝晚上冲过去叫人的，说你娘不行了，我们过去才看到婶子躺在炕上一直叫，大夫也过去了，说把不出病来，没办法。哎，我这就过去。于是就因为他的一点养养粉，赵氏闹得满村子鸡飞狗跳，罗姓人不得安宁。这好好的，奶怎么就不行了？会不会是白天打中了？不会死。唉，也不知道人怎么样了。若真的，唉，你以后大伯娘还怎么在村子里生活啊？娘，放心吧，奶肯定不会有事儿。就算有事儿，有小磊在，也不会让他死的。小磊啊，一会儿悄悄给你奶奶看看，看到底是怎么了，怎么就活不了了。6人到了罗家老宅，院子里都是人，男男女女都有。本家人过来的，要么是罗六的平辈儿，要么是罗爱福这一辈的。罗爱全、罗爱宝站在门边，一筹莫展的样子。罗爱贵在屋里，罗爱福现在也在屋里，罗六与大夫也在。真的没办法了？我并没有看出什么不对，实在不行送镇上吧，让镇上大夫给看看。我不去镇上，让我死了算了。什么人都能打我，我这张老脸丢尽了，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呀？三爷爷、三奶奶，您二老怎么来了？我们过来看看怎么回事儿，这大半夜的被你们都折腾起来了。没事的，我们也是担心六婶儿。这是哪里不舒服呀？娘，儿媳妇再也没办法在您身边尽孝了，儿媳活不下去了。十二，你过来给老六媳妇看看，这到底是怎么了？三嫂，我刚才已经看过了，除了脸上有伤，其他没查出来什么。脸上这伤可致命啊！三嫂，您开玩笑了，就打了几个巴掌，怎么可能致命？你当真感觉自己活不了啦？娘，我真难受啊，全身痒得很。痒你怎么不挠？罗老太太见赵氏这个样，以为他是装的，气就更不打一处来。但这货是自己家的，他亲儿子的媳妇儿，也不能当着所有罗姓人的面拆穿他。娘，我看他这样，该不会是坏事做太多，撞邪了吧？痒又不挠，而且要死要活的，还真是像极了撞邪。爱福，你和爱宝去把上林村那个神婆请过来，给你娘看看。12都查不出来病，指定是撞邪了。好，我现在就去。老四你去吧，我在娘这里守着。
好。要不让大家都回去吧，这大半夜的也不能都在这里守着。哎，行了，都回去吧，有事我再让人通知你们。大半夜的都回去睡吧。进去找地方坐吧，艾福去找人一时半会儿恐怕回不来。行了，你们女人家都回去睡吧，别在这守着了，不会出什么事儿的。娘，你也要休息，时间也不早了。我们回去睡觉，让老五在这里盯着，有事再去跟我们说。也好。二嫂，带着青梅和小磊来我屋里吧。二嫂，快上来睡吧，不用管。你快睡，这还怀着孩子呢。我倒不怎么困，到这个时候孩子总是踢我，我这腰也疼，睡眠也不好。是呢，快生了也是辛苦。快睡吧，娘好着呢，只怕呀是白天在你家门口受了气，那口气咽不下去，才折腾大伙儿半夜睡不着呢。哎，就怕万一有什么事儿。能有什么事儿啊？娘可爱惜自己了，如果真的有事儿，会让三哥去喊其他人来，那不得立刻让人去镇上药铺看病？所以啊，我这就看着是典型的想折腾人。二嫂看到没？平常疼的跟眼珠子似的两个，一个在屋里没出来，一个直接去了三嫂的屋里睡觉了，真是白眼狼。就这一出啊，娘恐怕还看不出来谁对她好，谁对她不好呢。二嫂，你当初搬出去真是太明智了。我们虽然没有搬出去，但住在一个院子里，事情总归是多。以后若是有能力，我也要搬出去清静。二嫂，我看星辉这孩子要出事儿啊。怎么了？现在安全去镇上干活，怕我一个人在家不行，中午那会儿回来。那天中午回来的时候，遇到星辉带着刘兰兰在树林里那个啥。我看这星辉自己挺有主意的，家里拿不出来银子，星辉不想这事黄了，直接将人拐到手，到时候万一刘兰兰怀上了，就咱娘估计一个铜板都不会出。也许两人就是在小树林里亲热，不会做更过分的事情吧。刚开始我跟你想的一样，后来安全每天都是那个点儿回来，撞见过一次，两人当时衣服都没穿，星辉和刘兰兰求着爱全不要说呢。后来罗爱全敲诈了侄子，罗星辉将自己身上的银子都给了罗爱全，整整1两银子，可是将罗爱全气够呛，对赵氏的埋怨就更多了。李氏就跟关小妮讲着一些罗爱福家搬走院子里发生的事情。熬了一夜，天都快亮了，罗爱福与罗爱全回来了，请来了上林村的神婆。只见神婆在院子里拿着铃铛走来走去，嘴里还神神叨叨地念着什么，很快还拿出来黄符与笔，在上面写写画画的，没一会儿烧了。看得罗兴磊都开始佩服，真是像模像样的。罗兴磊算算时间，赵氏身上的痒痒粉也差不多没药效了。果然没一会儿，神婆不念了，赵氏说自己好了。罗武等人守了一夜，听到说没事了，直接回家睡觉去了。我老了，不中用了，你们个个都长大了，现在也都厉害了，不需要我这个当娘的了。娘，您这是什么话？您是我们娘。还是我爱宝最乖。我病了，不能做饭，爱贵现在没媳妇儿，也不能一直这样下去，所以我想着你们三家的媳妇儿每天过来轮流做饭，给我和你爹。你们有什么想法就说说吧。娘，我们给您和爹做饭可以，那现在怎么分呢？当初分家已经给大哥分了屋子，留给星辉了。现在大哥家没有厨房，我们给您和爹做饭，大哥他们去哪里吃啊？这还用说呀？你大哥现在就一个人，总不能让他自己去做饭。当然，与我和你们爹一起吃。娘，
不是我这个当媳妇儿的不愿意，大哥不会做饭，星飞会呀。这么大的姑娘了，再说星辉不是马上就快要成亲了吗？到时候新媳妇儿进门就可以给公公做饭了，大哥也用不着给我们做饭的呀。星飞就没做过饭，他会做什么？娘，星飞什么都不会，还怎么找婆家？不会可以学呀。我没嫁过来前也是什么都不会，嫁人之前也都学会了。不是都分家了吗？如果爹娘做不了饭，不如我们3家轮着来，爹娘跟着我们1家1个月，或者像奶奶上次说的一样，1家3个月。现在大哥没大嫂，那我们1家4个月，大哥一个人出银子出钱就行，我们呢便什么都不用了，负责照顾爹娘。你有什么资格说呀？若不是因为你们，你大哥会没媳妇儿？我还用得着现在让你们来做饭？娘，您这话就不对了，又不是我让大哥打大嫂的，也不是我让大哥休了大嫂的。大哥给大嫂写休书那天，我都没去奶奶那边，可是什么都不知道的，您可不能将这屎盆子往我身上扣啊。二嫂说的对，这都分家了，当初爹娘也没说具体跟哪一家，后来大哥自愿与娘你一起过的，你们之间的事情我们也不过问，可现在娘让我们轮着做饭，我们当然要说出来的。4家1年，每家3个月，大哥没大嫂也不是我们的错，同样是儿子就必须担起责任，我们没义务。你们娘，你也不能怪我们呀，这都分家了，每天都有自己的日子要过。你要是感觉大哥可怜没有媳妇儿，不如将大嫂叫回来呀。我就是死也不会让王氏再进这个家门。娘，您心疼大哥，心疼星飞，心疼星辉，想让我们这些当儿媳妇的伺候着他们，可我们也要干别的活啊。既然大哥一家不能干活，那就让您的儿子们干吧。2哥3哥还有爱全，他们可以下厨房的，让他们轮着过来给你们做饭。是，爱宝给您做饭我没意见的。娘，大哥是您儿子，我们不是。星辉是您孙子，其他孩子就不是您孙子。您见天的给星辉银子，我们呢？您现在死咬着分家的事情不放，分家了还想让几个儿媳妇过来做饭再伺候着，每年我们再将银子交上来，这样您就满意了？反正要么就每家3个月，我们也不会亏待了您和爹，要么继续之前分家说好的，我们只交粮食和银子，其他事情不是我们该管的。您心疼您心疼的，那您有没有想过别人是不是领您的情？昨天您出事的时候，星飞可是去3嫂屋里睡觉了。是呀娘，昨晚您病得严重，星辉也没出来，这就是您疼爱的好孙子好孙女呢。爱全爱宝，娘可是疼你们的呀。疼我们吗？可我只见您平常总给星辉塞银子，没见过您给我塞。星辉在镇上学堂，身上需要一些银子，你们天天在家里要银子干什么？爹娘，小妮儿说的我同意，您2位若是不想做饭，我们兄弟几个可以轮着来照顾，至于娘提的事情，不行。老二，我是白养你了，现在分家了，你自己当家做主，就可以将我和你爹不当人看了，是不是？没有，儿子会尽自己的本分。本分？王氏不拿银子出来给星辉娶媳妇儿，你大哥将他休了，你竟然将他留在你家住，你就不怕别人说闲话吗？娘，星阳和星珍是罗家的孩子，我不能干看着不管，我家里人多，村里人能说什么闲话？你好样的，你好样的！娘，我还是刚才那句话，您和爹我们会照顾，每家轮着来，让小妮儿每天过来给您做饭不行。娘，我和2哥想法一样。我也一样。叔叔，婶娘们不必为难，日后星辉好与坏都与众位无关。就是你们今日推辞，以后不要求上门来才好。小婶娘不会想沾你们的光，放心吧。爱全，回屋吧，
我难受。好。宋氏也拉着罗爱宝直接走了。听关小妮将老罗家的事情讲一遍，罗兴磊笑乐了，这极品当真是极品。星辉这小子以后就算有出息，恐怕也不是个好的。能说出这番话，能对自己亲娘不闻不问，可见这孩子品行极差。这赵氏想得挺好，竟然还想让你们轮着照顾，还要你们每年出银子出粮食，这和没分家有什么区别呀？可能是大嫂不在家，娘总要做饭，还要跟三嫂抢锅，所以才会想得这么一出。都分家了，就应该给孩子置办一口锅，这样也不一起搅和，大家都省事儿。一路说着话，到了县里，孙氏很紧张。作为一个村里的老妇人，镇上常去，可是县里当真是第一次来。关山年到底是男人，经常出来，所以还算镇定。罗兴梅就有些紧张了，抓着关小妮的手都出汗了。第一次来县里，不由得她不紧张。罗兴磊没事人一样走着，还没到院子，他就对几人说自己有点事儿，让他们先过去，一会儿他再过去。关小妮知道地方，就自己过去了。布庄管事儿的认识罗兴磊，罗兴磊买了不少布，他之前买的都是给家里缝被子用的，现在买的全都是给镇上房间用的，还有小姑出嫁需要的东西，一气儿买了不少。布庄管事给罗兴磊送了不少，还给打了折扣，基本上算是半卖半赔的状态。管事的想直接送给罗兴磊，可罗兴磊说了，若是不收银子，以后就不与马前进来往了，管事儿不得不收。罗兴磊不爱占这种便宜，他想去其他地方买，可是布料没有马前进布庄的好。最后罗兴磊给了地址，让送到他的新宅子去，这才慢悠悠地离开了。他回去时，布庄的人已经在往下搬布了，10几匹布搬进去，孙氏眼睛都花了。关山年也一直紧皱着眉头。小磊呀，有银子也不能这样花，这么多布得多少钱呢？没多少钱，我和布庄东家认识，这些布很便宜，不信您问我娘，我娘见过马老板的。是啊，那老板还说要认小磊当干闺女呢。哎呦，我们家小磊是真能干呀。外婆，接下来您可要辛苦2天了。不辛苦。午饭过后，他去了药铺。石家小姐得了急症，昨天就派人过来说非要找到你不可，最后还进来搜查一番，没有见到你人就离开了。急症？没有请别的大夫去看吗？请了，城中大夫有些名气的都被请过去看了，我也过去了。当时白宁堂的老大夫给开了药，说是服药3日就能见效。石小姐嫌弃药效太慢，大发脾气。石家哪位小姐？石家2小姐，那天扶着她姐姐过来的那个。哦，无名不在吗？石家人凭什么搜查？我一时没想到，无名当时也不在。李叔，我堂哥对气味分辨极好，我想让他学医，他自己也愿意，咱药铺也缺人。很好啊，是小杨吧？你让他过来，我挺喜欢这孩子，正好在现在是真缺人，但一般人我还不敢要。那我下次过来的时候带着我堂哥过来。青青这丫头也不知道哪里知道无名会武功，这些日子死活要过来，天天缠着无名教她，最后干脆拜师了。青青如愿了，青云就不干了，不愿意去学堂，非要来铺子里。你知道我这艺术，青云要来我也没办法，你能不能一起带我，让青云拜你为师啊？教一个也是教，那便2个一起教，让他们比赛，到时候学得也快些。我找无名还有些事情，就先去后院啦。啊，他就在后院呢。怎么样，查到没有？人是石家2小姐派的，2小姐染了急症，不想排队，就想着直接把你抓过去。石学历，哼，真是不怕死。这个药加在12小姐的吃食中，算我送给她的回礼了。
是。那日你救我是来掌柜派的人，他最近可有动作？来掌柜最近焦头烂额，他当时想请主子过去给一人治病，就在他派人刺杀主子那天晚上，有人直接拿了他病人的根儿，已经没有办法治了。对方现在正追究此事，也没查出来是谁做的。第二天一早来庆堂门口就被放了棺材，应该是同一人所为。我细查过，对方手脚十分干净，什么都没有留下。突然他脑海中冒出白衣少年，会是他吗？不管是谁干的，最近先盯着点来掌柜，他若再敢对咱们的人不利，我会让他后悔的。是。学武功的事情，我们白天恐怕没那么多时间，是不是可以4更或者5更起来学呀？都可。若是这般，早上城门开得晚，时间上怕是来不及，我得在城外为你找个住的地方才行。无碍，城门困不住我，我会按规定时间到指定地点。好，谢谢。二婶娘、星梅、小磊，我娘让你们去我家，二叔也在呢。怎么都在你家呀？我舅舅和舅娘们来了，大家一起吃饭，外婆让你们一起过去。关外公和外婆不在吗？他们在县里有些事情。我外婆还说一定要让关外婆过去呢。关小妮过去，王家人都极热情，人很多，这也是王家人有意为之，拿人手短，吃人嘴软。娘家人再厉害，也因为距离不能时时照顾着，只有这些村里人才能帮助王家母子。有酒喝，不介意我蹭一杯吧？不介意，快进来。原本想去叫你的，你在那个院子里，我们就没去。知道，我都懂。你们也不用担心大嫂和孩子会受欺负，我和我二哥还有爱祖哥他们都在呢，不会看着大嫂和孩子们受欺负的。兄弟有你这句话我就放心了，来喝酒。一行人吃得十分热闹，晚上罗新强回来，这些人还没散。罗新强带了2个菜回来，直接在王家热上了，端上桌给大家吃。哟，我这辈子还没吃过酒楼的菜，今天真是沾了大侄子的光。我也没吃过，不过这菜真好吃。晚上因为住不开，女人们去罗兴磊家住，男人都住在王氏家。罗新强几个孩子自然是回来住。第二天5更天，罗兴磊就悄悄喊着他们起床。罗新真身子也好些了，要跟着一起走，所以一行孩子就摸黑出去了。原本很困的罗新笑在跑了2步后也精神了。众人在山里跑了1个来回，罗兴磊带着他们再跑到山上，在山顶停了下来。无名在山顶等着他们。罗兴磊简单给众人介绍之后，就开始了正式学习，与李青青一样蹲马步。几个孩子回家时依旧是满头的汗。中午在李兴铺子里吃过饭，罗兴磊正打算离开，宫里的赏赐终于到了，魏大人亲自来的，还带了新上任的县太爷一起来的，动静很大。魏大人来，他自然不能走。收到消息，罗兴磊第一时间戴上面纱，与李兴等人一起去门口跪迎。在这个皇权至上的时代，不跪也不行。黄金1000两，布100匹。不过对于一个小县城的人来说，有皇上的圣旨，还赏了1000两黄金，这是何等的殊荣啊！在他们看来，很多很多。魏大人让人将东西抬到后院以后，便与李兴、罗兴磊还有新来的县官一起进了书房。你们也别嫌弃东西少，皇上本意是想让你们去当太医的，但你们不愿意，皇上龙颜不悦，这才赏赐了你们这些。若你们愿意去当太医，东西只怕会多出好几倍。邓明华大人，现在白宁县新上任的县官，以后你们如果有什么事情，可以去找邓大人。见过邓大人。见过邓大人。罗兴磊与李兴拜会过邓大人，这也算是在县里有个靠山了。魏大人没多做，就直接离开了，邓大人也一起离开。小磊丫头，
这些都是你该得的，这些东西你拿走吧。李叔之前说过的，所有的东西都有分成比例，若因为是我，这些东西就归我，我与李叔之间的合作恐怕就要散伙了。好，但这件事情你必须听我的，不能按以前的比例来，这次我拿1成，剩下的都归你。不可，该怎么分就怎么分。李叔，这些黄金放在这里太惹眼了，咱现在身边没有会伸手的，也没人能保护咱。这黄金恐怕不能放在铺子里，会招来杀身之祸的。不如我们直接送钱庄去吧，光明正大的送过去，回头我们只拿银票就好。也好。李叔，这些日子您出门还是身上带一些毒药防身比较好。随着日子一天天过去，罗爱春终于要成亲了。这天，罗爱春成亲，早早的，罗爱福一家与王氏娘仨悄悄来了县里。大家来的时候都穿着自己在村里的衣服，到县里之后去宅子里换了衣服。每个人都有一身新衣服，因为是喜事，所以宅子到处都是喜字。罗兴磊说喜庆。罗爱春上了花轿，刘家没什么亲戚，但是在罗家人到刘家时，竟然看到了刘兰兰一家。罗爱春嫁给刘大志的事情恐怕就瞒不住了。刘兰兰一家见到罗兴磊一家还有王氏时，也是十分震惊，不过他们一副假装不认识的样子。刘奶奶，他们与你们家是什么关系呀？他们与我们是一个刘家，没有出五福。怎么啦？你认识他们？何止认识，刘兰兰就是我奶给我大伯家新婚歌相中的对象，没想到你们家与刘兰兰竟是这样的关系啊。没关系的，他们一家与我们家早就不来往了。这次的事儿啊，我没通知他们。之前我老头子有病，家里困难，大志还给他们下过跪，想让他们借点银子，最后银子没借来，还说了一大堆的风凉话。从那之后，我们便不再来往了。刘兰兰一家都是势利的，现在呀，这是看我们家日子好起来了，又往前贴。刘奶奶，最好还是别让刘兰兰一家知道我小姑与小姑父成亲，不然以后会有很多麻烦。简单吃个饭，就让他们赶紧走吧。今天小姑成亲，罗新强自然也没去酒楼。那边马老板正好去酒楼，没见到罗新强，随口问了一句，就知道罗新强小姑今天成亲。马老板立刻拉了脸，这么大的事情，罗兴磊都没跟他说一声，这是不拿他当自己人呐。马老板打听好之后，立刻带着东西就往刘大志家赶。在巷子口，马车进不去，他刚下马车，就遇到同下马车的邓大人。邓大人是新来的官儿，马老板在白宁县有些地位，两人自然见过面。这看到了，上前一打招呼，就知道两人要去的是同一家，于是结伴而行。马老板与大志很熟悉？哎呀，我与西郎官不熟悉，更不认识新娘子，我与新娘子的侄女很熟啊。哈哈，因为小神医来的。出来时，魏大人还特意吩咐过，这样的人物一定要打好关系的。自己也是因为罗兴磊才来刘家。两人出现，刘大志的同僚立刻就发现了。陈东东等与刘大志关系好的都在一边招呼，见邓大人来，那是诚惶诚恐，完全没想到大人会来。陈东东几人还算低调，邓大人不喜欢自己的身份被公布，陈东东就小声叫着大人，然后招呼着往里面上座。于是主桌，邓大人、马老板、罗爱福、关山年、孙氏、关小妮、王氏7个人落座。邓大人，马叔，有喜事儿也不跟我说，若不是你大哥今日没去酒楼，我都不知道。马叔息怒。罗爱福与马老板认识，于是聊着聊着就知道邓大人的身份，可是将罗家这些人吓到了。与县太爷同一桌，真是想都不敢想。兰兰，罗家与大志家的关系你不知道？娘，我怎么会知道啊？他们如果真有关系，幸辉肯定会告诉我的。他
他没说，我也不知道。他们竟然能做到主桌去，可见不是一般关系。兰兰，你与星辉的事情已经是板上钉钉，不如你一会儿去套套话，直接去与那几个孩子打招呼。小孩子嘴里最容易套出来实话，你先问问，我再决定要不要去与罗家其他人打招呼。爹，我不想去，这事儿简单，回头我问一下星辉就知道了，不用特意去问吧。去吧，去问问。如果星辉与大志家有关系，今天肯定来了。这人没来，指不定是没关系呢。去问问，这样我们也好做别的安排。志家打好关系，以后对你也是有好处的。你看他家院子这么大，就住3个人，以后星辉万一来县里读书，你不是也可以跟着过来，就住在大志家？兰兰，你好好跟他们聊，套套关系，我也想来县里呢。星珍，还真是你啊，我这一时都没认出来。星珍。罗星珍连一个眼神都不愿意给刘兰兰，更是冷着脸不说话。兰兰姐，你怎么在这里？大志哥与我们是本家，你们怎么也在这里啊？我爹认识大志叔，所以就过来了。我3岁时不听话跟人鸭子走了，当时是大志叔他们救了我，后来我爹就认识大志叔了。啊，是这样啊。当他说了2句，没有一个人回答他，刘兰兰便自讨没趣的直接离开了。刚才他问你怎么说的？我3岁不是被人鸭子给带走了吗？当时大志叔已经在县衙当差了，我就告诉他，那个时候爹认识大志叔了。能卖一时是一时吧，没想到这镇上刘家与大志家还是本家。我已经将这事儿告诉刘奶奶了，刘奶奶会安排的。至于其他的，以后再说吧，消息肯定会传出去，就是迟早的问题。正说话，迎亲队伍回来了，场面瞬间热闹起来，众人都从桌上起来去看热闹，小孩子更是围着大人转，嘴里一直喊着嘿嘿嘿，新娘子，新娘子。那边刘兰兰回去将罗星磊的解释告诉刘父与刘母，两人迟疑了一下，也没有想去和罗家人打招呼的想法了。新娘子好像没有娘家人，是大侄娘病的时候请过来帮忙的，这一来二去的，两人就看对眼了，大侄娘也欢喜，所以这事儿就成了。这么多陪嫁，没有娘家，这谁知道呢？也许这新娘子有点银子呢。我看呀，这指不定以前是干什么的，这一把年纪也没有个孩子，现在出嫁还能带那么多东西，正常人怎么可能呢？天哪，你这话可不能乱说。有什么不能乱说的？就巷子口寡妇不是想嫁给大志吗？人家还有俩孩子，有什么没有啊？不就是没钱吗？大志不也没看上寡妇吗？不知道就别在这里乱说。当时大侄娘有病，寡妇自己不愿意嫁给大志，嫌弃人家穷。现在看到人家娘病好了，家里日子好起来了，又想嫁过来，没嫁过来就说酸话，还真是不要脸。刘母将所有话都听了进去，看到那些嫁妆也是眼热，想着回头一定好好的与大志家这个新媳妇打好关系，没准还能占点便宜。这边说话，那边已经在拜堂。罗家没有长辈来，原本是空着的，但刘老夫人拉着孙氏与关山年坐上去，两位老人也是不好意思，但又不能下去，只能干巴巴坐着。一场热热闹闹的成亲宴在下午的时候结束了，一般亲戚都离开了，罗家没走，刘兰兰一家也没走。刘母想进去与新娘子说说话，刘老夫人看着呢，自然是不能让她进去。刘老夫人又比刘母高一个辈分，在刘老夫人话里话外让他们离开时，刘父与刘母为了不惹到对方就离开了。刘家人走了，罗家人松了一口气。陈东东等人拉着罗爱福喝酒，
马老板也拉着他喝。邓大人与罗星雷打过招呼之后就离开了，到底是县官，在这里坐着许多人，放不开。罗爱福自然喝多了，关山年也喝了不少，最后被刘大志的同僚送回到县里宅子。罗星雷给他们熬了自己秘制的醒酒汤。眼见时间还早，便打算回去。大家刚将东西拿进屋，大门就被敲响了。清平，二叔在吗？我找他有点事儿。爹，有人找。星辉怎么了？二叔啊，我过2天要成亲了，想过来请二叔过去帮忙。哦，这个没问题，有什么需要二叔的地方，你直接开口就好。这过来不是为了这事儿啊，他只是想问问今天白天的事情。但这一家人似乎没人想请他进去的意思，他也不好再套话，拉不下面子，直接离开了。来的倒是挺快。星辉说他过2天要成亲呢。要成亲了，那50两银子是凑出来了。莫名的，他想到了李氏跟他八卦的事情。具体什么情况我也不知道。晚上众人在家里吃饭。爹娘，咱家也做些小生意吧。啊？做什么小生意啊？我和你爹就会种地，其他的还真不会。瞧你这点出息，还不如一个孩子。孩子提出来做生意，这不是挺好的？难不成你想一辈子靠种地养活孩子们去学堂吗？做什么生意啊？你有主意了？有，就上次我做的糖块，拿去县里肯定能卖。行，那咱就试试。那明天我跟爹去县里买糖回来，明天下午咱就在家里试试，后天我和爹一起去卖。好好好，都听你的。我和你爹出来时间够久了，明天就回去了。你们好好做生意，这日子呀会越来越好的。是，这次和你娘过来，见你们过得好，我们就很开心呐。小妮也不再留自己父母，出来有些时日，老人家早就很惦记家里的事情了。一日早，孙氏离开时，罗星雷给带了不少布，还有在县里给孙氏与关山年做的衣服，又给拿了吃的，老两口便自己回去了。一日清晨，罗星磊就与罗爱福两人去县里。罗爱福背着一个大背篓，里面全都是昨天晚上做的糖块。到了县里，他们随意找了一个人流比较多的地方，然后拿出笸箩，将糖块一个个拿出来摆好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糖块。罗星磊说着。大娘您尝尝。哟，很好吃啊，怎么卖的？一个铜板2个，2个铜板5个。给我拿5个。好嘞。大娘，这糖怕热，您别往热的地方放。哎，好。原以为有个开门红，没想到大娘走了以后就没有人过来了，连个问价的都没有。小磊这糖会不会卖不出去啊？不会。这个好吃吗？你尝尝。我没银钱。我送你，免费的。小磊，咱这糖都是卖的呢。爹，舍不着孩子套不着狼，不用心疼，这些本钱迟早会赚回来的。罗爱福也不说话了，就在一边守着。这次又有来问价的，罗星磊都是大方的将糖送上，但这人没买。到最后，做出来的所有糖都被罗星磊送完了，除了刚开始的那2个铜板外，后面来的人全都是听说罗星磊送，跑过来想吃的。姑娘啊，你们这东西明天还送不？今天第一天出来卖糖块，先给大家尝尝，明天就不送了。这东西都是花银子的，这1块就已经好了，还想明天给你再送，想得挺美。你不也是在这里等着吃不要银子的？我是想问问这姑娘明天还来不来，我想买。姑娘啊，你家这个怎么卖的？
论块卖，1个铜板2个，2个铜板5个，4个铜板11个。爹，咱回去吧。也不知道你娘在家里做了没有，今天少做点儿。不，今天要多做点，明天全都能卖。你别想那么好，最后那位大娘肯定是不好意思，所以才会说明天过来买。爹，您放心吧，明天咱拿多少都能卖，而且肯定特别快。罗爱福感觉罗新磊固执，但也不愿意多说什么，只是默默地背着背篓往回去。罗新磊多少能猜出来罗爱福郁闷，任谁第一天做生意，那么多糖就换了2块铜板，恐怕都不开心。这生意很好啊，都卖完了。不是都卖完了，是被你闺女都送完了。拿去的糖块就换回来这2个铜板。啊，小磊，这……娘，手不着孩子套不着狼，今天咱要做昨天的3倍，明天拿去卖，肯定早早的就能卖完了。咱少做点吧，这太多了卖不完。娘，现在天气凉了，糖块放几天没事的，您不用担心，就做吧，听我的。今天第一天做生意，咱相信小磊，明天看看是不是真的能卖出去，左右最差也就是赔了2天的糖，没大事的。翌日，两人一起到县里，还去昨天摆摊的地方，刚刚将背篓放下，就来了一群孩子。罗爱福认出来是昨天罗新磊给糖的第一波孩子。这些孩子有人拿着1个铜板，有人拿着2个铜板，罗新磊全都笑呵呵地接过来，然后将糖块递给孩子们，甚至还笑眯眯地夸着他们长得真好看。那些孩子笑眯眯地离开了。孩子走后，昨天最后说来买糖的大娘来了，买了10个铜板的，于是生意就这么来了。大人都喜欢占那些便宜，不是2个铜板就是4个铜板的买，小孩子有1个铜板的，也有2个铜板的，满满2大背篓，卖的速度超快，还不到中午糖块就卖完了。这是没卖出去啊？卖了，全都卖出去了。罗爱福笑得那叫一个开心，直接将背篓拿进灶间，将背篓里的东西拿出来后，就与关小妮进堂屋里数钱，全都是铜板，倒出来后桌上一大堆。关小妮都以为自己出现幻觉了。这么多呢？哦，今天我们去，很多人都来买了，大多都是昨天吃过糖的。还是小磊有办法。罗爱福也一样，他除去了第一次买糖的成本，算算他们竟然在2天内赚了足足200多铜板。昨天还是送出去的，这样算2天能赚300多个铜板，1个月下来不少银钱啊。可别想那么好，这是天气好，万一哪天下雨什么的，可是门都出不了。下雨也就1、2天，它还能天天下不成啊？哎呀，快走吧，我们今天早点将糖块做好，今天买了肉，给孩子们做点儿。罗新磊回到家后，就悄悄出门去了右山。之前被他带进空间的鹰活了，最后将鹰放出来，就黏着他不愿意走远。所以隔3差5的，罗新磊还过来右山看看他，发现鹰特别喜欢空间里的井水，他每天过来都会给放一些。我们还是别进去了吧，听说里面有鬼。怕什么？不会有事了。兰兰，你到底什么时候嫁给我？我们就再也不用偷偷摸摸的了。你们家不是有银子吗？快点拿出来，咱俩成亲的事情不就可以提前了？不行，我娘病了，你不是不知道。前段时间去县里看病，可是花了10几两。现在家里银钱不多，而且奶奶为了给我们空出屋子，提出来分家。2叔、3叔、小叔他们可是都拿走了不少银子，现在又不愿意借给我，我也是很为难。罗新磊听到这些，差点气笑了。分家时，每家只分了300个铜板，能分多少啊？罗新辉这意思，之前有银子都被几家分了呗。还有大伯娘的事情，看来刘兰兰是不知道的。你没跟奶奶说说啊？咱俩都快要成亲了，这没银子可怎么办？我也不知道，
现在我也很为难，娘因为跟爹闹，带着星阳和星珍搬出去了，爹气不过，让我帮他写了休书，这事儿你知道的。兰兰，我是心悦你的。星辉，我自然是理解你对我的心的，不过你有没有问问严二叔家与县里刘大志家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还能什么关系啊？就星磊说的那样呗。罗星磊3岁的时候，我三婶娘跟他说他不是二婶娘亲生的，那傻子就信了，跟着人牙子走了。为这事儿，二叔还养了很久的伤呢。当时那案子是官府破的，刘大志当时就在衙门，估计那个时候认识的。星辉，你没问你二叔啊？问了，二叔的回答和小磊对你说的一样，所以我就没再问。星珍的事情，我已经悄悄收拾过她了。说到底也是我妹妹，她年纪小不懂事，你别生气了。行吧，你妹妹对我这个未来大嫂太过分了，以后我若是不愿意帮她，你可不能怪我。不会的，放心吧，我娘不同意咱俩在一起，宁可跟我爹分开，以后我不会认她的，咱俩以后日子过好，你想怎么我家里人都行。星辉，你真好，我回去以后会告诉娘的，银子的事情你先想办法吧。好，宝贝儿，让我亲亲。罗星辉一边应着，一边已经凑上刘兰兰的脸。接下来的画面就有些少儿不宜。罗星磊没想到自己出来看鹰还能看到这样的戏，悄悄绕了一圈回家，正好赶上中午饭。二哥，才吃饭呢。二哥、二嫂，你们吃吧，我吃过饭了。吃过了，那就坐下再吃点儿。在关小妮与罗爱福的热情招呼下，罗爱全最后端着碗吃了。纵使吃过饭了，再吃一碗这样的面还有肉，也是让人满嘴流油。二哥，我今天中午看到刘家的刘兰兰来了，和星辉去了右山。二哥，娘这2天因为星辉的事情着急上火的，我看到星辉和刘兰兰可是手拉手进了右山呢。村里没别人看到吧？罗星磊有些尴尬，所以小叔是知道他在右山，肯定见到那2个人了，所以才来家里的。我去右山看鹰时见到他们了。以后不许去右山。哦。小来啊，你见到他们时有没有听到他们说什么？也没什么，星辉哥说家里有银子，但因为大伯娘不喜欢刘兰兰，所以自己把自己气病了，去了县里看大夫，花了好多银子。后来又分家，2房、3房、4房又分了不少银子，现在家里已经拿不出来银子了。星辉哥这样跟刘兰兰说，刘兰兰全都信了，还说他回去再跟他娘说。二叔，快！小叔也在这里啊！快，奶让二叔带着小磊过去。大哥和刘兰兰在小树林被人看到了，说消息是小磊传出去的，奶让我过来通知你们。罗星磊当即傻眼，他说什么了？什么叫消息是他传出去的？他从树林出来之后就回家吃饭了，和谁去说呀？罗星磊一家去时，村里有人便对罗星磊指指点点，不知道在说些什么，总之不是什么好话。院子里罗星辉在，面色有些冷，眼神晦暗不明。罗六也在院子里，堂屋里传出来刘兰兰的哭声，还有赵氏的骂声。你个小贱人，竟然敢搬弄是非，看我今天不打死你！爹，别叫我爹，没你这么不孝的儿子，你给我让开，今天我要打死这个小贱人。爷，您要打死我，也要给我一个理由。理由？你还有理由？如果不是你将星辉他们在右山树林里的事情说出去，别人怎么会知道他们在那里啊？爷，他们在不在右山我怎么会知道？村子里这么多人，您怎么肯定就是我传出去的？看到星辉的人都说是你告诉他的，这还能有假？是谁说的？让他站出来与我对峙。哦哟，是我说的。王家婶子，咱俩什么时候见过呀？怎么没见过啊？
那会儿你匆匆忙忙从右山出来，正好撞见我，告诉我你星辉哥和刘家姑娘在树林里。我不相信，你还让我自己进去看呢。我这进去一看呢，果真不得了。您说您遇到我，您什么时候遇到我的？就2刻前，咱俩遇到的。你这孩子年纪小小的，记性怎么不好啊？王家婶子，您确定我们是在2刻前见面的？当然啦，你年纪小，记忆力不好，我记忆力好着呢。王家婶子，2刻前我家正在吃饭，您是在我家见的我，还是说见到鬼了？这怎么可能？我明明就看到你了。我家人的话就算了，说出来你会说我家里人包庇我，但我小叔可是千真万确在我家见到我了，2刻前。我说嫂子，你这瞎编乱造的本事越来越强了。2刻前我还真看见小磊就在自己家，怎么可能在右山见到你啊？你是他小叔，说话自然向着他。嫂子，你这话可就不对了。虽然小磊是我侄女，但我这个人是什么样的，村里人都知道，我从来不屑去说这些。再说，你污蔑我们小磊又能怎么样？地方啊，你该不会自己看到，想将事情推到小姑娘身上吧？就是啊，小磊这孩子虽然不说话，但也不是坏孩子，怎么会跟你说那些话呢？都说家丑不可外扬，就算我真的看到星辉哥与兰兰姐在一起，我凭什么要告诉一个外人呀？就是啊，李芳，你说说为什么呀？你们真的是，这种事情也不能怪李芳啊。就罗家想娶刘家姑娘，也是因为银子的事情没定。现在好了，大家都看到他们去小树林了，这刘家姑娘不嫁都得嫁，你们马上就能喝上罗家喜酒了，竟还这么多事儿。柳叔，这事儿你有什么好生气的？给咱家长脸的事情呢？还是咱星辉有本事，人就这么到手了？可不是嘛，这事情都传出去了，刘家姑娘可以回去准备准备，你们双方也可以算日子，给2个人将事情给办了吧。我不活了！哎呦！村里人热闹还没看完，罗爱全就将他们赶走了。爹啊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回去了。老二，你先等一下。看到没，这一切都是算计好的。啊，二嫂，你可长点心吧，怎么那么凑巧就会看到？还有人看到小磊，你就没想想这中间有别的人在算计？小婶娘不会是看到星辉哥与王家婶子在一起说过什么吧？小磊这孩子真是聪明。昨天的时候，我看到星辉与李芳有说有笑的，当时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，只是路过看了一眼，后来呢也没有多想。星辉这孩子平时傲着呢，与村里人不怎么说话。李芳又是富人家，星辉与他怎么看都不会一起说话。可是昨天2人一起说话，我很诧异，今天就做出这种事情，就能连上了。他想算计刘兰兰就去算计，扯上我们小磊干什么？亏了这孩子聪明，知道否认，不然我们就是有10张嘴都说不清。算计自然有算计的用处，新强现在在县里酒楼干活，村里谁家不羡慕啊？星辉成亲可是需要银子呢，他怎么可以这样啊？怎么可以这样呢？娘，别生气，气大伤身。你想得挺开。娘，您和爹在一起生活这么多年，爹是什么人，娘应该最清楚。爹虽然没有星辉哥读的书多，可谁也不是傻子呀。到底是亲侄子，你爹恐怕会帮忙。哦，爹娘叫我交进屋子里，意思是想让我拿些银钱出来给星辉成亲用。你怎么回答的？我说回来商量一下，没有答应。星强在县里酒楼干活，爹娘就想着我们手上有银子，所以……你打算如何？小磊啊，你说这事儿该怎么办？爹，我救了一只鹰的事情，村里大多数人都知道。我有时候会去右山，村里人也知道。今天事情赶巧得很，我刚去看鹰，星辉哥就带着刘兰兰进去了，随后还被人看到，那人还一口咬定是我说的。若今天我不机灵，这脏水恐怕就扣在我头上了。
我明天去告诉爹娘家里没钱，星平和星笑要去学堂，家里还有许多东西都没有，拿不出来多余的银子。这事恐怕不好办，你不拿点儿，娘那边肯定不行。你若拿，这银钱算是借给大哥和星辉的，还是给爹娘的？爹娘张口就说银钱不够，让我拿点儿，具体没有说是借还是怎么。爹，咱刚分家出来，今年的3两银子还没有给爷奶吧？既然爷奶那边缺，不如明后天你拿3两银子过去给爷奶，就当今年的养老银子。刚分家没多久，就拿过去3两银子，你奶肯定又要说咱家私下藏银子了。确实藏了呀。你自己的不算，你爹干活拿回来的全都交给你奶了，真没藏。娘，那不如就说大哥找东家提前拿了工钱，这样爹也好交代，爷奶那边也不会再说什么了。小磊这个主意不错，这样爹娘那边有银子，咱这边也不用为难。那就这样办，我这边有银子，一会儿给你，你后天去吧，明天去太早了。好。二叔，星辉啊，你怎么过来了？奶奶说让您和我爹还有三叔、小叔一起将兰兰送回刘家。发生这种事情，刘家那边需要一个交代。行，你先回去，我马上过去。啊。罗星辉轻轻点头，闻到院子里飘出来一阵阵甜滋滋的味道，眼神微闪，转身离开。娘都说了，爱全他们都去，我不去不合适，找骂也只能受着。爹，这种事情星辉哥也应该去，毕竟是他犯错在先，你们都是长辈，过去了有些话也不好说呢。我过去后跟你爷奶他们商量。你姐和星珍两人最近秀出来不少手帕，明天两人要去找齐家那个姑娘，齐家姑娘有卖主，到时候就可以一起卖了。这样也好，星珍姐卖点钱，到时候大伯娘家就能宽裕一些啦。谁说不是呢？你王家人拿了不少东西过来，但你大伯娘总是舍不得，平常还是要算计着来。现在星阳有事情，星珍呢也有事情，你大伯娘再种点地，这日子可算是顺当了。以后会越来越好的，您和大伯娘享福的日子还在后面呢。你这孩子哟，娘只希望你们几个能好好长大，再过几年咱家再盖几间屋子，到时候你大哥就该定亲了。娘，大哥现在才15，过完年才16呢，距离娶亲还早吧？你大哥现在在县里酒楼干活，可是有不少人盯着呢。就今天污蔑你的王家媳妇李芳，前几天托人来问，想将他家大姑娘与你大哥定下。啊？当时托人来问，我就拒绝了，说你大哥现在年纪还小，估摸着就是因为这事儿，李芳心里不舒服才会扯到你的。咱村里前几年就有人想将姑娘说媒说给星辉，当时你奶就直接拒绝了，非说你星辉哥以后要找一个镇子上或者县里的。后来啊，就没人家敢提这事儿了。娘，大哥的事情还是让大哥自己做主吧。您要给定了，到时候大哥不喜欢，岂不是白搭吗？放心吧，以后你们几个人的亲事娘都不管，但是到了年纪必须成亲，不可以拖成大龄的。哦。下午与关小妮做好堂后，罗星磊就开始在院子里看书，正看着就听到大门被敲响。太爷爷、太奶奶，快请进。这丫头竟然在看书呢，我这老婆子过来是不是打扰到你了？不打扰，你二老过来我们开心，怎么会感觉打扰呢？瞧这小嘴甜的。爷奶，快屋里坐。不用啦，就坐院子，这会儿正舒服呢。这是做什么啦？闻着味道都很甜。做了糖块儿。太爷爷、太奶奶，你们尝尝。哟，这东西我见过，前些日子爱康家的小儿子拿过来一个，非要给我吃，很甜，很好吃。我怎么没见啊？孩子就拿来一个，非要让我吃，我咬了半个，剩下的给孩子了，糖在嘴里化了，你还能吃什么啊？太爷爷，
您也别生气，一会儿您回去的时候，我给您包点儿。家里还有？哎，算了，有你们也留着自己吃吧。你们都还是孩子，太爷爷都是老头子了，什么东西没吃过？太爷爷，这个你还真的没吃过呢，这是我自己琢磨着做出来的。走，我跟你们进去看看。这么多呀，这得吃到什么时候去啊？小妮儿啊，你这……就是不会过日子。爷奶，这些糖做出来是要艾弗拿到县里去卖的，这是明天要带去卖的。这东西还能卖？可以的，能卖，今天早上就去卖了，回来赚了几百个铜板。好，这好，有收入就好，这比去镇子上扛袋子好。买糖块的主意也是你出的吧？嗯，你这丫头就是聪明。谢谢太奶奶夸奖。我老婆子就不跟你绕弯子了，今天过来是想问问你，上次你给我老婆子的药是从哪儿来的？太奶奶是因为吃药之后见效果啦。你那天给我，当天晚上我就吃了，后来听你的早晚一粒，这些日子啊，整个人都有精神了，以前的小病小痛也没了，这药是真神呐。太奶奶喜欢就好。你这孩子绕这么多，还没有说到底是谁给的药呢？太奶奶，我说这药是我自己配的，您信吗？老头子听到没有？我猜对喽，这是丫头配的药。今天晚上回去，你可要给我端洗脚水啊！成，丫头，当真是你配的药？是的。那你给太爷爷看看，太爷爷是不是有什么小毛病？好。罗兴磊伸手给罗老爷子把脉，把到脉，罗兴磊眉头就皱了起来。怎么样？你太爷爷病得很严重吗？一个小丫头片子，10岁还不到呢，不能听她的话。我感觉自己身体好着呢，你就是瞎操心。娘，锅底是不是还有火呀？锅里您没倒水，别再烧干了。哦，对，我去看看。太爷爷夜里爱起夜，还爱出汗，现在太爷爷时常会腿疼，不能走太远的路，下雨的时候就更不能走远。您身上还有其他部分也会时常引起疼痛。你这丫头看得还挺准。小磊，你太爷爷这毛病还有治吗？当然有治，就是比较麻烦。太爷爷明天清早过来，我要给太爷爷扎针。至于吃的药，一会儿我去趟县里给太爷爷扎，晚些时候给你们送过去。天色快晚了，现在去县里不赶趟儿了，明天吧。明天我让你五爷爷跟你一起去。不用五爷爷跟着，我正好要去县里的，到时候给太爷爷带回来就行了。不过这个药今天晚上就要先吃一顿，明天好下针。您不用担心，没事的。非要今天下午，那我让你祖伯父跟你一起去，这样我们才放心。太奶奶，没事的，我经常来回去县里，我速度很快的。早上我们都去山里锻炼，这点山路对我们来说没问题的。您和太爷爷先回家，一会儿我就能给您送过去了。罗兴磊说着就起身直接往外面去了。罗老太太还说想找个人陪她，罗兴磊就已经跑出去了。外面天快黑了，这才慌忙出空间，直接拎着药去了罗武家。你这丫头可算是回来了，太晚了。没事的，这是药，5天的量，今天晚上就要吃。熬药的药渣不能倒，留下来再煮一次水，那个水留下来给太爷爷泡脚用。好，老婆子我都记住了，晚上一定看着老头子泡脚。那太奶奶，我就先回去了，明天一早记得让太爷爷来我家。好。爹去哪里了？
天都黑了。你星辉哥出了点事情，你爹过去了。星辉哥能出什么事情？关于刘家的？星辉哥带着刘兰兰去右山，被王大庄家的李芳带人给看到了。李芳非一口咬定是我告诉他的。星辉哥带着刘兰兰在右山，下午我们就被带到奶家对峙一番。后来证明李芳说谎，我们就回来了。星辉哥又来找爹说一起将刘兰兰送回去，爹就走了。罗星辉真是好算计，是吧？我也觉得。你想怎么办？这不是星辉哥与二哥你同在学堂，我就想着这事儿二哥肯定有办法替我报仇的。小小年纪不要学不好的。我学的都是好的，所以二哥你帮我出气就好。罗兴平的心中已经开始在盘算着怎么收拾罗星辉。幸亏小磊提出来让星辉也去了，星辉今天若不去，这事儿恐怕就不成了。啊？我们刚开始过去，刘家人特别生气，又没办法对我们撒气，所以将气都撒在了星辉身上。星辉只能跪地认错。若星辉没去，刘家人这口气出不来，恐怕就悬了。最后还是星辉求着刘家的人将刘兰兰嫁给自己，最后刘家人才勉强同意。刘兰兰自己也同意与罗星辉在一起，所以银子减少了，50两拿不出来，少说也得20两。20两还好，咱娘能拿出来，这以后的日子也能安生。从刘家回来的时候，我也这样想的。可是回家，娘听完之后说自己没有，又哭诉了一番，还是想看看咱家能拿出来不。爷最后咋回来的？我说回来凑凑，看能不能将今年的养老银子先给了。这也行，早就商量好的。咱们分家的时候，奶拿出来的是铜板，总共也没多少。奶后来将小姑卖给老赖头的时候，可是要了25两。这些年家里大伯父、爹还有三叔、小叔、爷爷，家里男人总去镇上干活，每天拿回来的工钱，还有每年地里细粮卖的银钱。大姑和二姑当时成亲，奶应该也没少要。这些年咱家基本不买什么东西，布料都很少，每年每房也分不到什么。开始大家都去学堂，后来奶说费钱就不让去了，只有星辉一个人去。就算平常给星辉塞的银子不少，很多东西都在面上摆着，还是能算得出来的。一二哥的意思呢？当然是三叔和小叔家什么时候给养老银子，咱家就什么时候给。现在给了，难保快到过年的时候翻账不认。而且既然说了是养老银子，为什么要给他们让拿去给星辉娶妻？这些事情应该是大伯父该操心的。你大伯父也是我大哥。爹，大伯父是您兄弟没错，但人在做这种事情的时候要量力而为。娶刘家姑娘真的是大伯父的主意，打大伯娘也是大伯父的本意。爹，这银子您拿出去以后，要怎么解释银子哪里来的？我和你爹商量着，到时候就说你找东家预支的工钱。娘，预支工钱可以，但这次能预支，下次呢？若下次星辉再有什么急事，奶又要我们拿银子，到时候您说没有，那奶就会让我去预支，又该怎么办？有第一次就有第二次，爹娘给爷奶养老金是应该的，以后爷奶若是自身有什么问题，咱家管也是应该的。可是现在扯到的是大伯父家的，爹，那是您的侄子，您没有义务。若给一次还好，就怕对方将这种好当成一种理所当然，遇到事情就来咱家。哼，就罗星辉的性子，若真被沾，那可比狗皮膏药差不到哪里去。而且罗星辉是软的，让人没办法拒绝。你们说的爹都知道，既然你们都不愿意，那这件事情就算了，回头我便告诉你奶，银子没凑出来。孩子们说的都在理儿，这事染上一次，下次指不定又来了，我们没办法次次都管。哼，星辉的童生考了3次，到现在还没有考上秀才。每年1次童生考秀才，星辉11岁考到的童生，这些年过去，除了第1次落榜后，后面每年都没有参加过科考。所以星辉不考，
到底是没时间考，还是怕落了面子考不上？你说呢？二哥重回学堂了，今年的科考参加吗？今年已经没了，来年开春有，到时候我会参加。那二哥要加油，到时候考个秀才回来。就是不知道星辉会不会参加，你们一起参加才好玩呢。应该会吧。一日清晨，罗星雷几个人练功回来时，罗老太太与罗老爷子已经在了。罗星雷简单洗漱，非要先吃饭。罗老太太与罗老爷子不怎么愿意，想着孩子日子过得紧张。罗星雷可不这样想，拉着罗老太太与罗老爷子先吃饭。好喝，这个好喝，回去也让老五媳妇儿将家里的米豆混一起，就这样熬。真是看到什么都稀罕的不行。奶奶，爷爷喜欢，家里还有呢。您一会儿回去的时候，我包些您带回去，让大伯娘给您熬。哎呀，不用啦，你家里人也不少，你爷爷就是说说，咱们今天吃过就行了。太奶奶您就拿着吧，这是上次我给别人看病，病人送的，还有不少呢。别人送的，那我就不客气啦。吃过饭，罗老爷子就去了罗兴强几个孩子睡的那屋，罗兴磊便给下针。罗兴平几人还没走，站在一边看着。见到罗兴磊下针时那快准稳的样子，大家都暗暗心惊。罗老太太眼神闪了闪，什么话都没说，只抬头看了一眼关小妮。太爷爷今天回家若有咳血，不用紧张，吐出来就行，这是正常的。但今天量不会多，咳出血，太爷爷也能舒服一些。好，小磊，你留下来照顾太爷爷和太奶奶，我和你爹去县里。好，那你们去吧。关小妮与罗爱福两人背着背篓走了，罗兴磊留下来与罗老爷子、罗老太太一起坐在院子里聊天。新抓回来的小鸡在院子里跑，罗兴磊感觉这样跑不行，到处都脏脏的，便拿着镢头在院子里选了一个小角落，画了一个小范围，一点点挖了起来。你这丫头，活怎么可以这样干？来，让我老头子教教你。爹娘，你二老早上没回家吃饭，这药也不回去吃了。秦氏话刚落，老爷子第3次撅下去，紧跟着整个人剧烈咳嗽起来，然后咳出一大口血。哎呦，爹！太爷爷，擦擦吧。爹，您等我一下，我这就喊人过来送您去看大夫。吴奶奶，你太爷爷都多大年纪了，你还让他帮你家干活？现在出事情了吧？这孩子真是一点也不懂事儿。他一句话都没说出来，秦氏已经飞快地跑了。刚才吴奶奶进来的时候，老爷子确实拿着镢头在干活呢，这一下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。别生气，你吴奶奶是着急，刚进来的时候看到你太爷爷在干活，所以没问清楚就走了，没事儿。太奶奶，我不生气，只是吴奶奶去叫人了，回头这可怎么解释呀？我还不想让人知道我会医术的事儿。放心吧，这事儿不会传出去的。丫头啊，你快给太爷爷拿糖块来，太苦了。啊！老爷子把糖放进嘴里，正甜着。秦氏、罗武、罗爱祖等人都来了，急急忙忙一大堆人，个个神情紧张，如临大敌一般。爹，您别动，我让爱康去叫牛车了，咱马上就去镇上找大夫，镇上不行就去县里。谁说我要去看大夫啊？我这身子好着呢。爱祖去将爱康叫回来，叫什么牛车？瞎折腾！你这人有话不会好好说，事情不是你们想的那样。爱祖去将爱康叫回来，牛车过来就真要闹笑话了。怎么我和你奶奶说的话都不管用了是吧？爷爷，您别生气，您说的话管用的，孙儿都听。听还不赶紧去！太爷爷，你不能动怒，
一定要控制情绪。好，太爷爷不生气，不生气。爱祖，快去将爱康叫回来。娘，我爹这……行了，有其他事情一会儿再问。爱祖，你倒是快去吧，一会儿爱康都要将牛车叫过来了。听你奶奶的，快去吧。哦。刚才你过来看到你爹咳血，大夫说是正常的，没事儿。你刚才太着急，我们想拦住你都没叫住。咳血还正常？娘，哪个大夫说的呀？这不是庸医耽误人吗？都咳血了，还能正常？爹娘什么时候去看大夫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我也不知道，昨天晚上就给我包药让煎了，也没说是谁开的，应该是罗大夫吧。行了，没多大点事儿，你们都忙就先回去吧。我和你娘今天就留在爱福家，中午吃饭的时候我们再回去，都回去忙吧。爹娘，咱还是去找大夫看看吧，不去我这心里不踏实。我自己身体自己清楚，都回去吧。孩子爹，你回去忙吧，我留下来看着爹娘，有事儿我就让小磊去喊你。罗武最后只能离开，几个小辈也离开了，独留下秦氏。行了，时辰也不早了，我们回去吧。小磊啊，你爹娘还没回来，今天去我们家吃饭。太奶奶，我就不过去了，我爹娘应该快回来了。你爹娘指不定什么时候回来呢，你就到吴奶奶家里来吃饭。就你自己吗？你姐呢？我姐和星珍姐绣了一些手帕，今天去找人拿去卖了，估摸要晚上才能回来呢。那家里没人，你更应该去我家吃饭呢。要不现在就跟我们一起过去吧。哎呦，个头真大。太爷爷，这就是我之前和元宝叔救的。现在家里养着了？没有，他总要吃肉，家里没肉给他吃。只见鹰飞到院子里，然后向前走了2步，到罗星磊身边，用眼神看着他。他这样子是想跟你说话？我怎么感觉他有事情找你啊？我也觉得他有事情要找你。你是想让我跟你走？丫头，走，我们跟他去看看。你平常去哪里找他？去他落脚的地方看看就知道了。你就别去了，让爱祖或者爱康他们谁跟着丫头去就行。你这一大把年纪，万一出点事儿可怎么办？是呀，爹，回去让爱康他们谁陪着小磊去吧。我听说这鹰啊一直在右山呢，右山危险，您可不能去呀。行了，不会有事的，这鹰是小磊救的，也不会伤我们。那你跟小磊先去，我们回去让爱康他们去找你们。好。他们还没到右山，罗爱康与罗爱文2兄弟来了。几人到了地方，什么都没看到，不过鹰倒是有反应了，飞起来去窝里直接叼出来一条蛇，放在罗星磊面前。但这蛇就是鹰为罗星磊准备的。罗星磊后退，鹰叼着蛇又往前走了1步。这鹰不会是想将蛇给小磊吧？太爷爷、文伯父、爱康叔，你们不用紧张，这蛇死了。死了吗？死了。在3个还愣神的时候，他便直接上前2步。鹰将蛇放在他脚底，扭头又去叼了2条蛇、4只兔子、2只野鸡。放在罗星磊面前后，鹰竟然非常人性化的上前，在罗星磊胳膊上轻轻蹭了一下，然后扭头就飞走了。小磊丫头，太爷爷说的对吧？这鹰就是找你，想给你东西呢。我们将这些东西拿回去吧。兔子和鸡2人都能拿，只是蛇虽然死了，可是摸上去那冰冷的触感还是让2人头皮忍不住发麻。文伯父、爱康叔，你们拿这些，我来拿蛇。不行，你一个孩子怎么能拿这些啊？我来拿就是了，反正已经死了。你们2个还没一个孩子厉害。
你们两个先走，那两个废物让他们慢慢在后面磨蹭。小磊，这蛇拿回家咱也没啥用，不如就直接扔在这里吧。鹰吃这些，那鹰回来之后看到蛇在这里，肯定会直接吃了。文伯父，这3条蛇都可以入药呢。村里元宝天天都说你会医术，是真的呀？文伯父觉得呢？这丫头真的会医术。艾文、艾康，你们两个将这些送到小磊家去，我和小磊就先回家。中午了，艾福他们还没回来，今天小磊去咱家吃饭。好，这3条蛇我留下，给元宝叔家要送去1只兔子，1只野鸡，给大伯娘家送去2只兔子，剩下1只野鸡，1只兔子拿回家给新姨嫂子补身子。这可不行，这东西都是你的，不能我们都拿了好处，你自己却没有。那就给大伯娘家送1只兔子，给我们家留1只兔子就够了。不可，将兔子拿回去吧，鸡我老头子就收了，回去给大重孙媳妇儿补补，好生宠宠孙子。太爷爷就收着吧，您家里人多，我家没什么人，平常我大哥总从县里往回带吃的，好东西多着呢。哎，行，那就收下。爹娘，今天卖的怎么样？挺好的，都卖了。还有一个老板问能不能从我们这里成批买，他想放到自己铺子里去卖。那娘答应了吗？没有，我和你爹想着回来问问你们的意见，以后咱家的事情啊，要大家一起商量。我和你爹回来了。娘，这糖以后我可打算开铺子的，不卖给别人家，不然以后咱家的就不好卖了。行，幸亏没答应。你都不知道今天买糖的人有多少，我和你爹啊差点忙不过来呢。生意很好，后来有人没买到，咱今天要不多做些？物以稀为贵，现在咱就先卖这些吧。我觉得小磊说的对，咱家现在去县里不方便，背篓就那么大，也只能背那些，多了恐怕也拿不到县里去。是呢，我都忘记这茬了。不过现在这样就挺好的，每天不用太多时间，也能赚不少。小磊啊，你文伯父拿过来的3条蛇，说是你让送过去的，这院子里呢看着瘆人，我让你爹盖上了。我这就去处理。哎呀，你怎么来了？是不是渴了？他过来找你，该不会是想让你养着他吧？不会，今天咱家吃的兔子就是他给的。爹娘，我带他出去一下，很快就回来。让你爹陪你，太晚了。没事的，我一会儿就回来，都不用跟着我。星强、星平，你们2个快跟着小磊去看看，这大半夜的，他一个姑娘家，我不放心。娘，他走不远，刚才他不让我们跟着，就别跟着了，有事他会叫的。而且我们每天早上都学武功，他比我们学得快，身边又有鹰，不会有事的。这家伙怕是想跟着他，而且是冲着他空间来的。以后不可以晚上来我家，会吓到我家里人的。我带你出去吧。罗星磊说着就抓他，想要出去，谁料鹰自己飞了。无奈之下，他给盆里放好了水，然后自己退了出去。退出去后，他还在原地用意识查看，果然鹰在他走了以后十分淡定地落下来，竟然寻了个位置，慢慢缩着闭上眼睛。罗星磊明白了，他就是想留下来。二姐，鹰呢？走了。怎么就走了？二姐，她是不是想要留在咱家呀？应该是吧。那给她起个名字吧。那就叫憨憨。憨憨什么意思啊？就字面意思。快去练字吧，你再不用功，咱姐都要超过你了。是呀，我马上去。夜里竟开始下起小雨，快天亮的时候，雨越下越大。关小妮与罗爱福起来后可是愁坏了，昨天做的糖今天不能拿出去卖了，而且下这么大的雨，罗兴强完全没有办法去县里。
我没去会不会不好？雨这么大，掌柜也不知道。哥，你放心吧，不会有事儿。咱家住得远，你天天都回来，下这么大雨，嬷嬷今天县里也不怎么忙，就在家里留着休息一天也挺好。看看若是中午雨停了，你下午再去。也好。吃完饭就急忙去罗武家。他家什么都没有，就连一个蓑衣也没有。空间倒是有把伞，但是没有来路，他也不能拿出来。雨很大，没有一点小下来的趋势。罗老爷子、罗老太太似乎与罗武两口子在争什么。罗老太太见罗兴雷整个人都湿透了，瞬间就心疼了。哎呦，怎么这样就跑过来了？也不穿个蓑衣。太奶奶，我没事儿，我身子点好着呢，不会有事儿的。你这孩子，这么大雨还瞎跑什么呀？想太爷爷太奶奶了，过来看看。什么时候看不行啊？非得这么大雨冒着雨过来？太奶奶，我身上都湿了，咱去你屋里呗，让我在炕上待会儿。走走走。罗爱祖媳妇儿拿来了干净的衣服，是他家小儿子的衣服，与罗兴雷差不多大，穿着刚刚好。罗兴雷也不嫌弃，但是当着那么多人的面换衣服，害羞呀。这孩子还知道害羞。我是女孩子。罗老太太让其他人都出去，自己留在屋里。下这么大雨，你在家里等着，我们过去就好。我们这边有蓑衣。那可不行，万一摔倒了，我罪过可就大了。太奶奶不用担心，就是淋了点雨，没事的。我自己就是大夫，能调理的。你这孩子就是孝顺。今天下大雨，哪里都不能去，我就先守在太奶奶这里啦。刚给罗老爷子拔了针，赵氏与罗六就来了，身边还跟着罗兴辉与罗爱贵。没想到罗兴磊会在，也没在意。罗兴辉眸光闪了闪，有些不悦。他不喜欢别人看到自己狼狈的一面。下这么大雨过来干什么？娘，我们也是没办法才过来的。怎么啦？这是没饭吃了？娘，幸亏这孩子读过书的，好不容易相中一个，可是家里没有银子，到现在事情都还没有办成。幸辉与刘家姑娘不是去钻树林子啦？这消息都传出去了。刘家姑娘不嫁给幸辉，还能嫁给谁呀？既然没有银子，那就应该去刘家求求情，看看刘家人是不是可以不要银子，将女儿嫁给幸辉。来我们这里哭有什么用啊？刘家那边开始要50两，现在要20两。20两家里没有，那就让二贵去想办法。幸辉是他儿子呢。老六，你今天过来对我们说这些，是想让我们老两口出了给幸辉娶媳妇的钱不成？爹，我这不是没有办法吗？不是让您出这个银子，我们借，等幸辉出去了，借的银子我们双倍还。我们没银子。爹娘，小七在外面这么多年，每年回来也会给你们银子，我们不要，就想借点。所以你家没银子了，就将主意打到我们老两口头上啦？没有，就是想借点。听说你们当时最后一次将爱春卖给老赖头，老赖头给了不少银子，这些年没分家钱，家里孩子可都是去外面做工，活儿好点儿也有10来个铜板，活儿不好也有2、3个，这些加一起也不少，而且这么多年，当真就没有银子啊？太奶奶，兴一哥成亲的时候，您和太爷爷似乎给了兴一哥东西。放心吧，你成亲的时候也一样，你是你爷爷奶奶的长孙，兴一哥是你五爷爷的长孙，两房的长孙，我和你太爷爷都准备的东西，等你成亲我们就送给你。罗六不想说话了，他现在只想问问赵氏那些银子去哪里了。
行了，这么大雨都回去吧。你爹和我身子骨不行，这下雨天我们身上这骨头就疼，身子也不爽利，人多了闹心。罗六几人打着主意来，灰溜溜的就离开了，同样是淋着回去的。一行人走后，罗老太太重重叹了一口气，这人呐，他们自己的事情让他们自己去处理，那刘家姑娘咱也没见，是好是坏也是他们自己选的。刚才星辉提起来，当初星一成亲时，咱请木匠给打了一套炕柜，星辉怎么办啊？当然也是一套炕柜，一碗水要端平了。星一这成亲也不到1年时间，也不算亏了星辉，这就可以了。我明天告诉老五，让他找之前的木匠打一套出来。下午路面干净点，罗星雷与罗新强去县里了，晚上打算在县里住。走到镇上时，罗星雷有些口渴，正想着要不要找个地方喝点东西再走，就看到3个人影从面前走过，去的方向是酒楼。他们去酒楼？大哥，咱也进去坐坐呗，我想看看他们吃的什么。别进去了，咱们还是早点去县里吧。进酒楼，不管是谁出银子，与咱也没关系。星阳不要想那么多，这些事情与你没有关系，你还是你。昨天他去我家了，他说星珍年纪不小了，长得又不漂亮，说镇上有个人家需要童养媳，可以让星珍去，还说如果我娘答应让星珍去当童养媳，她以后一定会好好孝顺我的娘。最后呢，大伯娘没答应吧？没有，我娘肯定不同意。那说的好听是童养媳，说难听点就是坐享。那个男人都30多岁了，娶了几房生出来的全都是女儿，有人给出主意说买童养媳回去，在家里熟悉了，到时候一生肯定是儿子，所以……别生气了，大伯娘不是没答应他，只是大伯娘没松口，星珍就不会有事的。昨天晚上因为娘不同意，她竟然跪在院子里求娘，娘在屋里一直哭，跪了有1个时辰，雨越来越大，最后星珍看不过眼，出去跟她说让她回去。她问星珍真的不愿意帮他们，星珍就问她，星飞也是她妹妹，为什么就非她不可？她说因为星珍年纪小，如果是星飞奶不同意，星珍骂她了，让她滚，她就威胁星珍，现在不帮她，以后别后悔。星珍说不后悔，以后不认她那个大哥。娘左右为难，最后星珍被她气晕了，娘就让她走，她说要跟娘断了关系，娘说断就断。星珍都晕倒了，你怎么没说啊？她走后没一会儿，星珍就醒过来了，明显就是气倒了。再说最后下雨，我也不想让小磊跑路。今天早上原本想叫小磊过去看看的，星珍说她没事儿，我便没叫。雨停了，明天我做糖，明天下午回去后我去看看星珍姐。好，我只希望以后她别来打扰我们的生活，现在没人知道我在县里药铺帮忙，要知道了她会来跟娘要钱。那就先别让她知道。雨停了，她和刘兰兰成亲的事情应该也快了，你也不用太过担心。幸亏住得远，平常也见不着，他们不知道我们去哪里。可不是，现在我爹做生意，老宅那边不知道，要知道了指不定怎么闹呢。滚，给老子滚，没有你这样的女人。广东，你别过分呐，这铺子姓傅不姓王，要滚也是你滚。你敢偷人，现在还说铺子姓傅？你爹当年不行了，可是借了我王家的钱，铺子才有起来的，现在这铺子就是我王家的，赶紧给我滚。你别在这里胡说八道的，什么叫我偷人呐？啊，我偷什么人呐？你给我说清楚。有没有偷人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不清楚，你竟然毁我名节，
今天我就要问清楚，我到底干了什么？这铺子当年是我爹借了你们家的银子，但后来铺子起来，我爹已经将欠你们家的银子全都还了。是你们家经营不善，导致所有铺子都关门。后来若不是我爹可怜你们，又怎么会将我嫁给你呢？你闭嘴！你打呀，你打我呀！给我滚！我家不需要你。到底是谁管？你别以为我没有证据，现在你非要让我滚，那我就去告你。你去告，让所有人都知道这个小杂种不是我的。你骂我可以，骂依依不行。依依是你的孩子，你竟然这样骂她。那你看看他哪里像我，哪里与我有相似之处？好，既然你说依依不是你闺女儿，以后孩子就没有你这个爹。你要去哪里啊？还真想闹上公堂？你不嫌丢人，我还怕呢。你还知道丢人呢？这么多看热闹的，就是你不想丢人，恐怕也难。你想想，我以前对你挺好的。傅氏赌气不说话。她怀孕了，大夫说是男孩，你让她进门当小的也行。你我算是一起长大，我们家单传，我就想要个儿子。你想怎么样？要么你做大，他做小，我们一起生活；要么你搬出去，我每个月给你银子，能保证你们母女在外衣食无忧。两条路，要么去县衙，县太爷怎么判我都认；要么将铺子卖了，我们平分银子，从此以后各不相干。你怎么可以将铺子卖了？这铺子正赚钱。能分你，是因为我爹娘和你爹娘当年交情好，你们家当初帮过我们家，这些年我已还够了你们的恩情。你说不愿意，我们便直接去县衙。行，铺子卖了，我们平分。直到两人商量将铺子卖掉，他抬头看了一眼两人开的铺子，是一家小酒楼，这条街都是1层，里面摆放了几张桌子，大概的格局与李兴家的一样。李叔，你对面的铺子生意如何呀？生意还行，养家糊口没问题。这傅家姑娘是个能干的，王东基本就是靠傅家姑娘养着。李叔与他们熟吗？王东姑娘生病，常来我这里抓药，又是斜对门，自然熟悉啊。李叔可有办法拿下那间铺子？我刚才听他们两口子说要将铺子卖掉。刘奶奶、小姑父不用准备这么丰盛。也不是特别好，说的晚了些，出去什么都没买到，奶奶不知道你们会过来。您这样准备吃的，下次我们都不敢来了。胡说，怎么不敢来？一定要来家里吃饭。这2天下雨，我还想着你们应该不会来县里。下雨没来，雨停过来的。慢点吃，别呛到了，一会儿小姑再去给你盛碗汤啊。不用了。什么不用了？吃饭哪能不喝点汤呢？小姑，星阳哥是不好意思了。行了，你可少说2句吧。一起吃过饭后，刘老夫人拉着罗兴磊说话。你小姑成亲之后第3天，文洪镇刘家人就来了，还想套亲近，被我2、3句话给兑走了。刘奶奶还是要小心些，被别人知道我小姑成亲，我奶那边估计会来您家里闹呢。让她来闹，我看她有什么脸来。自己的闺女不要，现在闺女过好了就过来闹，有这么不要脸的吗？罗兴磊有心想提醒刘老夫人别低估赵氏的不要脸，最后将罗兴辉与刘兰兰的事情，以及赵氏在家里各种闹腾跟别人要银子，想要为罗兴辉娶妻的事情告诉了刘老夫人。刘老夫人听了脸都黑了。那最好别让他们知道，你小姑好不容易有个消停日子过。她不是怕事儿，只是怕儿媳妇心里难受。回家时，关小妮刚回来，背篓里似乎买了不少东西回来。娘，累不累？不累也不沉，你就别沾手了。
今天中午咱包些大肉包子吃，星笑总是吵着馋。明天你生辰，娘买了些肉回来给你做。嗯。第二天，罗星磊生辰，与平常一样，不过早上饭桌上多了鸡蛋，关小妮特意煮的，家里孩子每人一个。早上我看煮了6个，是不是少拿了1个？哪来的6个？我就买了5个，你是不是馋啦？等下次去镇上，我多买2个给你做啊。我早上扫了一眼，好像就是6个，我不吃，拿过来你吃。就5个，我买的，我做的，还能差数啊？行了，我不吃就给孩子们做的，他们喜欢就行。关小妮说这话时，语气有些不太对劲儿，若不仔细，看不出来端倪。这2天，他就发现关小妮有些不一样，所以格外注意。可能是我最近记性不好。你呀，就是太忙了，只想着做买卖了。然后将鸡蛋分给几个孩子，也没有对罗星磊说生辰快乐什么的，就安安静静的吃饭。娘，下次买东西不用定量买，多买点，家里每个人都能吃。好，娘知道了。罗星磊生辰过后的第3天晚上，他们同往常一样一起看书。没一会儿，关小妮就催促他们抓紧时间睡。娘每年到这个时候脾气就会变得古怪，这么多年你们竟然没发现？有。罗爱福之前没发现，现在被孩子们这样一提，倒是想起来什么，诧异地看向关小妮。行了，胡说八道什么呢？都回去睡。吃过早饭，家里人该干嘛干嘛去了，罗星梅也去找罗星珍，关小妮一直在灶间里忙。罗星磊虽然在自己屋里，但一直注意着关小妮。没一会儿，关小妮悄悄挎着一个小篮子出门了，里面还装着东西，也没对罗星磊说自己出去了。罗星磊微迟疑，悄悄跟上关小妮。只见关小妮去的方向竟然是关家村，这条路也是去关家村的路。路程走到一半，关小妮并没有往前，而是拐弯走向一边的河边，一点点从背篓里拿出来祭奠用的物品，还有1个鸡蛋、1个包子、1小碗面条，这些都是他生辰那天吃的东西。哭着哭着就笑了，嘴里小声地说着什么。罗星磊听不到，但他能感觉到关小妮身上的悲伤。关小妮待了一小会儿就离开了。罗星磊上前，在关小妮烧纸的地方站了一会儿，心里说不出来是什么感觉。祭奠的是自己代替的那个孩子吗？罗爱福那么疼爱关小妮，竟然不知道自己不是亲生的，可见关小妮瞒得很严。自从那天过后，关小妮的状态就恢复到之前的样子。罗星磊知道她是为何变的，有些心疼关小妮，对关小妮就更好了。经过这么多天，刘兰兰与罗星辉的事情终于定了。刘家从50两变成20两，最后从20两变成了10两。原因无他，刘兰兰怀上了，不成不行。哎呦，你来了。这是怎么啦？你进去看看就知道了，怕你来了其他人不认识，我特意站在门口等你呢。只见铺子被毁得差不多了，药材撒得满地都是，柜子也被推倒，只有靠边的地方现在被清理出来一条小道。随着陈东东到后院，发现胖婶正坐在凳子上，整个人都蔫蔫的，没什么精神。李青青小脸煞白，眼神愤怒地站在胖婶身边。李青云与罗新阳站在一边。李星与邓大人在说话，县衙的衙役们在院子里查找痕迹，气氛很严肃。今天这情况怕是不能坐堂了，我现在让人出去通知今天前来排队看病的人，你们再定个时间，好告诉他们。今天不行就下次。无名呢？早上就没见。这件事情我会立刻派人去查，铺子先关门吧，我让衙门的人帮你们将药材整理一下。谢谢邓大人。李青青在一边给罗行磊讲述了事情的经过。最近铺子生意好，
晚上一般都忙到很晚，早上起得便晚一些。胖婶早上起得早，听到铺子有动静，去前面就看到5个黑衣人在铺子前面翻。胖婶被吓得惊叫一声，其中有一个人上来就拿剑想杀人，但他的同伴推开了男人，伸手将胖婶打晕了。人没事就好。小磊姐，我师父去哪里了？要是我师父在，他们肯定不敢在铺子里乱翻。相信他。一直快到中午的时候，后院门被敲响了。李青青跑去开门，刚打开门，浓浓的血腥味就传了进来。罗星磊回头就看到无名扶着一个女人，20多岁左右，腹部受了剑伤，伤口很长，整个人脸色惨白，明显失血过多。无名抬头看到院子里众人，再看到大家都在摆弄药材，愣住了。今天不是主子坐堂的日子吗？他受伤了，送进去。无名立刻将人送进一边的客房，专门给病人用的屋子。罗星雷也跟着进去了，他伸手一点点将女人的衣服撕开，看到里面的伤口，不由得皱眉，这伤口太重了。李星也跟着进来，看到伤口，心下叹息，这是没救了。李星，帮我准备药材。外面无名已经从李青青嘴里听到了事情经过，自然是黑了脸。他就想离开一下，竟然发生了这么大的事情。师父，你那个时候去哪里了？要是你在，他们肯定不敢乱翻。有没有人受伤？你娘呢？娘在屋里睡着了。无名心中有一些自责，但他也的确是被事情给绊住了。他没有问李青青更多，打算一会儿李星出来或者罗星磊出来再详细问问。罗星磊再次从房间里出来时，外面天都黑了。大哥，你怎么没回家呀？中午听说药铺出事了，我就过来一直在这里待着，咱俩都不回去，爹娘不会担心。我要回去将这边事情说了，爹娘才会担心啊。人已经没事了，但今天晚上还要守着，他伤得太重了，我会在这边看着。谢谢。今天早上我从山上下来回县城，在城门口时遇到慕名袭击，10来个黑衣人出手极狠，后来遇到女侠仗义出手，才得以脱身。所以你带回来的人是救你的？是的。今天那些人，明天你也去查查，看看是谁派过来的，官府那边也在查。是。一日清晨，女人悠悠地转醒，看到陌生的环境，刚想起身，就看到一边休息的罗星磊。你醒啦？你是谁啊？你伤得很重，这2天不能下床，还需要好好养着。你昨天救的男人，我认识。说完，他就出去喊了无名，让无名自己进去解释。谢谢你救我。不用的，好人会偿命的。可是好人不能如愿。不知道的，还以为你被情所伤呢。女人愣住了，罗星磊瞬间就明白自己猜对了。我来喂你喝粥吧，一会儿该凉了。我可以坐起来吗？我想自己来。不可以，你是我好不容易从鬼门关拉回来的，不可以作践自己。无论什么事情都没有命重要。看不出来你是个孩子。但事实我就是个孩子。我叫许诺，你呢？他们都叫我小磊或者丫头，你想怎么叫都行。那我叫你小磊吧。听无名说是你守了我一整夜，谢谢啊。不用谢，这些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将你从鬼门关拉回来，不能眼睁睁看着你出事儿啊，不然我心血不是白浪费了吗？下午，罗星雷与罗星阳一起先回家的，明天就是罗星辉成亲的日子。二哥，你家是鸡仔真多呀，等我回家的时候能不能让我带2个回去养着，等来年抱了小鸡我再还你2个。大姐，我也想要，家里一直想养鸡，就是没有这条件。现在二哥家里有鸡仔，回头养了抱了小鸡再给二哥还回来。娘，
我要吃鸡肉，我要吃鸡肉。好好好，等咱回去的时候啊，将二舅舅家的鸡仔带回去，养大了就给你宰了吃鸡肉。大姑二姑，哟，这不是小磊吗？二哥二嫂，你们家现在日子过得这么好，怎么没见帮帮咱爹娘啊？二哥，我听说新婚成亲，家里没银子，爹娘可出去借了不少啊。大姑二姑，我们家日子勉强能过，什么叫过得这么好？小磊，你二姑眼不花，你看看你这衣服，一个补丁都没有，你爹娘能给你一个丫头片子穿这样的衣服还不好？可是我爹娘的衣服还是以前的呢，身上依旧有补丁呢。二哥呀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偏疼一个丫头片子呢？我家丽萍今年都16了，还没有一件像样的衣服，衣服上啊全都有补丁呢。你一个毛丫头就能穿这样的衣服，你这当舅舅的也不心疼心疼丽萍啊？就是呀，二哥，看我家喜庆今年15了，我还想给她看个好婆家呢，也没个像样的衣服啊。小磊是我女儿。二哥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丽萍和丽成是男孩子，是你外甥，以后你有什么事情，你2个外甥还能出些力呢。小丫头片子长大后就嫁人了，成了别人家的了。这话大姐说的对。你个赔钱货，凭什么穿那么好的衣服？脱下来，我要穿。把衣服脱下来给丽成。罗兴磊没动，在冯丽芳距离自己有1臂距离时，他身子微微错开。冯丽芳因为惯性直接往前冲去。娘，他欺负我！罗爱云还没冲到他面前，今天提早回来的罗兴强直接将罗兴磊拉到身后护着。大姑，在我们家欺负我妹妹，恐怕不好吧？罗爱云被罗兴强的衣着晃了下眼，因为罗兴强身上的衣服也没有补丁，而且几个月不见的大侄子竟然变了，身上有种说不出来的感觉。兴强？呀，真的是兴强啊！哟，这果真不一样啊！罗爱云眼神也变了，他们早就在自家娘那里听说了，二哥一家现在就靠罗兴强，因为罗兴强现在在县里酒楼干活，赚的不少。丽芳别哭了，这事本就是你不对。哎，小磊好歹是女孩子，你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扒她衣服，她以后还怎么见人呢？爹娘，我回来。最后一个拉字没说出来，就卡在了喉咙里。看到院子里站着的客人，他忙收起笑容，问好。大姑二姑，小磊他怎么了？想打我，没打着，自己摔倒了。这天色也不早了，爱云爱弟，屋里坐吧。不早了，我们就先回去了，不做了，这明天还要帮忙呢。小妮啊，娘让你明天早点过去。好，我明天会早点过去的。两姐妹刚到门口，远远就看到罗兴平带着罗兴笑回来，兄弟俩还说着话。两人又往前走，第一反应就是打量他们身上的衣服，结果发现罗兴平与罗兴笑身上的衣服有补丁。两人有些疑惑，二哥家是怎么回事？丫头片子穿没有补丁的衣服，这两个小子却穿着有补丁的。大姑二姑，你们两个干嘛去了？去镇上了，刚回来。时辰不早了，快回去吧。娘，刚才罗兴平身上背的不是背篓。啊？不是背篓是什么？是书箱，我看了。真的是书箱？就算二哥家里有兴强在酒楼干活，也不可能让两个孩子全都去学堂吧？你们可看清楚了，兴平身上背的真是书箱。是书箱。正午也没听娘说二哥将家里孩子送去学堂的事情啊。是不是的，咱回去问问不就知道了。兴梅妹妹，你今天真漂亮。谢谢，喜庆姐姐也漂亮。兴梅妹妹，听说你在家里刺绣，能不能教教我啊？
我也才学没多久呢，有些自己还整不明白呢。我也只会一点点，以后我们一起自修吧，这样也可以互相学习，如何？好呀，只是我家距离你家远呢。我今年14，现在就已经有人上门来给我说亲了，我不想回去。昨天晚上已经跟我娘说好了，星辉哥成亲之后，我在外婆家待些日子，所以咱俩有机会。那正好，到时候我们可以一起。喜庆姐，你不回家吗？我也跟我娘说好了，在外婆家待些日子再回去。迎亲队伍回来啦！远远的就看到罗星辉骑在马上，身后跟着一顶4人抬的红色轿子，后面还有2个人抬着一口箱子，很小，应该是刘家的陪嫁。罗星磊皱眉，正想着怎么这么寒酸呢，就听到旁边不少人发出羡慕的声音。不愧是罗家，竟然是轿子，这也是村子里的独一份呢。可不咋的，一般人家全都是牛车，竟然有马还有轿子呢。哟，真是让人羡慕啊。罗家娶的可是镇上的姑娘，要不准备好点啊，人家姑娘也不能同意呢。也是。很快迎亲队伍到了，罗家娶的可是镇上的姑娘，要不准备好点啊，人家姑娘也不能同意呢。还有鞭炮呢，罗家真有钱呐。很快拜天地，新娘送入洞房，众人落座开始吃席。桌子有限，大人有地方坐，大人带着的孩子全都与自家大人挤一桌，没有大人的孩子只能没得吃，或者去哪个桌蹭吃的。姐，你想吃吗？二哥那会儿就想回去了，大哥今天也很不开心，咱爹在忙，咱娘也在忙，心笑也吃不到东西。那我们回去吧，回家做好吃的。好呀。二哥怎么不见了？你二哥应该早就回去了。兴平太不够意思了，将我扔在那里自己就溜了。大哥，这事儿你还真不能怪二哥，二哥是个读书人，村里很多人并不找他聊天，但你不一样，大家都知道你在酒楼做活，想看看你能不能帮忙呢。想来都是别人瞧不起咱，突然间被人这样捧着，很不适应。慢慢就习惯了，我感觉二哥饭都快做熟了。4人回家，果真看到家里灶间在冒烟儿，进院子就闻到了糊味儿。罗星梅慌忙往里面跑去，就看到罗兴平在灶台上忙活。二哥，你没倒水啊？倒了，就是少了些。现在锅正烫着呢，你们2个别收拾了，过1个时辰再收拾，现在也不能用这锅做饭了。那咱去大伯娘家吃饭呗，我记得家里还有块肉，咱给拿过去，再拿点面，让大伯娘给咱炒个菜，再烙个饼，卷着吃。我还想喝粥。没问题。星珍姐，你咋还做呢？家里有饭吗？我们饿了。你们咋来了？没吃饭吗？快进来吧。我们没饭吃，家里锅被二哥弄得现在不能做饭了。唉，所以过来想让大伯娘帮我们做。好呀，我娘在屋里。哎呦，过来就过来，咋还带着东西呢？我们人多，怕把大伯娘家的东西吃完了呢。大伯娘，我想吃烙饼卷菜，星笑想喝粥。好好好，等着大伯娘给你们做。没一会儿就可以吃饭了。真好吃。你们没在那边吃饭吗？桌子就那么多，孩子也没地方坐，每桌都可挤了。最重要的是，大哥和二哥今天过去被人围着跑，为了拯救二哥和大哥，我们就悄悄溜了。今天好威风呢，星辉哥骑着马，还有花轿呢。他们喜欢就好，只要他们开心。大伯娘放心吧，星辉哥挺开心的。村里人今天都说那可是独一份呢。他们开心就好，这新媳妇进门了，明天开始就有人给他们做饭了，也就不用在背后骂人了。罗星雷可不这样认为，刘兰兰虽然成亲了，但让人进去灶间做饭的可能性不大，主要是刘兰兰不会做。
赵氏这次怕是遇到对头了。刘兰兰与罗星辉关系好，赵氏想让刘兰兰去做饭，刘兰兰不去，罗星辉自然护着刘兰兰。最后做饭这活儿恐怕还要落到赵氏头上。既然我们跟他们分开了，他们也没再想着认我们，便各自过好自己的生活就好，你也不要去说。知道了，娘。星珍，明天我就不过来了，我打算去外婆家住几天。啊，是孙外婆又病了吗？不是，今天喜庆姐和丽华姐告诉我，星辉哥成亲之后他们不打算回去，想留在奶家，还要来找我学刺绣，我哪会教人呀？为了避免没必要的麻烦，我打算去外婆家避难。他们之前不是都不跟我们玩吗？现在变了呗。在王氏家吃过饭后，罗星磊没回家，一直在王氏家待着。天快黑的时候，罗星磊才与罗星梅回家，就发现家里气氛不太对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下午我们回来，大姑和二姑就来了，非要捉走咱们家小鸡崽儿。这不都在吗？当然在，没被他们抓走啊。不过走时话骂得很难听，还说带冯丽华与张喜庆回去的时候再带着。就为这事儿愁？这还不够愁啊，说轻了不行，重了也不行。大哥，你要学会拒绝。小磊，你给我们表演一个如何拒绝人呗。好呀，二哥。兄妹俩刚说完话，冯丽华与张喜庆就挽着走了进来。都在家呢。星强哥，两位姐姐怎么过来啦？小磊啊，我们想求你收留，听外婆说你和你姐住一间屋子，你看咱姐妹几个一起住，到时候亲亲热热的，还能说说话呢。就是，以前也没机会与你们亲近，这次我们两个要待些日子，过来与你们拉拉家常。昨天晚上你们在奶家住不是挺好吗？今天大姑他们都回去了，怎么就剩你们两个人，还住不下了？丽华姐、喜庆姐，你们留在我家恐怕不行，家里被子少，这么多人挤着也没办法住。喜庆姐和丽华姐以前可是很瞧不上我们的，现在怎么会想着与我们拉家常呢？这也太奇怪了，我可不敢留你们住下来，再说也住不下呀。怎么住不了啊？你不是和星梅一个屋，我们不介意的。丽华姐，不是住不下，是没有东西可以给你们盖。我家人多，分家就那些东西，也没有多余的被子什么的可以用。现在天气也冷了，你和喜庆姐要是在我们家，因为睡觉冷到了也不好。我和我姐睡习惯了，也不喜欢跟别人挤着睡。喜庆姐和丽华姐若是喜欢我们，白天可以过来玩，晚上是真没办法。那好吧，我们回去住外婆那里，白天过来找你们玩。好呀，喜庆姐明天过来就好，天色已经很晚了，我们就不留两位姐姐了。小磊，他们走了，明天还会过来的。怕什么？明天早点吃饭，该干什么就干什么去。家里大门一上锁，他们来了有什么用啊？也是。大哥，你现在是香饽饽，看样子是冲你来的。是呀，大哥，我看他们是冲着你来的。我？今天晚上回来还是好好的跟爹娘说说，只要爹娘不松口，让你娶他们，大哥就不用担心。我也不喜欢这两个人，我更喜欢大方爽朗性格的嫂子。什么嫂子啊？冯丽华和张喜庆来了。他们没回去？没回去，刚才过来还要住咱家。你大姑二姑家现在都是瓦房，他们应该住不惯咱家这种茅草屋，怎么会想着过来咱家住呢？因为大哥在县里酒楼做工吧。娘，我不喜欢那两个人。放心吧，你这年纪还小，这些日子明里暗里来我家打听的，我全都推了，以后再说。第二天一早，罗爱福就开始在院子里忙，罗新强等人都去忙了。罗星雷与关小妮和罗星梅去关家了。娘，今天丽华姐和喜庆姐又来了，我姑娘和大姐二姐都不在，他们也不好意思多待就走了。
他们说明天还来。我明天去县里。一日一早，罗兴磊几人才从山上下来，满身都是汗。刚进家门，就见到冯丽华与张喜庆。小磊你在呀？你们干什么去了？怎么全都是汗呀？去山上砍柴了。啊，喜庆、丽华，你们俩吃饭没有啊？要不一起吃点吧？还真没有呢。今天早上就想着过来找小磊和星梅，就过来找了。今天早上吃的野菜汤，玉米面和黑面两掺的窝头，2个拌菜，一个拌野菜，一个萝卜。冯丽华与张喜庆听说罗兴强在酒楼，家里吃的饭都很好，可是看到桌上这些平常的饭菜，两人心中都有些疑惑，感觉传言是假的。小磊，你姐呢？我姐去外婆家没回来。啊，小磊，你兴强哥每天出门这么早，早饭都没有见到他呢。大哥天不亮就要出门，不然就赶不上了。姐姐们，你们先坐一下，我出去一下。好。对关小妮打了个招呼，就直接去县里了。李叔是不是出什么问题了？之前给咱们供药材的那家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不愿意供了。李叔跟他们拿药材多久了？之前可有过赊账之类的？我师父之前活着时就从他们家拿药材，很久了，我从来没有跟他们赊过账，每天药材来了都是现给他们结。这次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昨天联系到了，对方不愿意给药材。除了李叔拿的这家，应该还有别人家供吧？有是有，可是我昨天联系了，没有愿意的呀。方家在北望城做药材属最好，其他家也有，我昨天联系了，不知道我们是不是有什么地方得罪了方家。若是这样备不齐药材，可能下次坐堂时间到，我们还是没有办法。李叔你先别着急，你先联系。两人在前面聊完，罗兴磊去后面看了无名和救回来的许诺。感觉如何？挺好的。我看看伤口。罗兴磊说完，伸手去解开许诺的衣服，胖婶就在一边看着。第一次看到许诺的伤口，心中一惊，看着就吓人。我现在给你抽血，但是你这2天不能下床，我会给你上药的。好。罗兴磊动作非常快的将许诺伤口处理好，又给包起来。胖婶儿，明天我若是没过来，您再给上一次药。好。有没有查到什么？与来庆堂有些牵扯，具体的还要再细查。你去查查，前些日子来庆堂想让人诊的那个病人，与供药的方家有没有关系？是。你出行没马不行，一会儿去买粮品，正好我让李叔找人订个马车，以后出行也能方便些，不用再雇佣了。是。这些拿着，以后还有其他事情要办，需要银子。无名接过去收了，然后出去办事儿了。丫头啊，你是不是让无名在查药铺的事情啊？已经查出来些，与来庆堂有关，细的还要再查查。李叔，我们当下是要先解决药材的问题，其他的都可以缓一下。若真是来庆堂，他们敢毁了铺子，我们定也不能让他们好过。应该与他上次让你看的病人有关。没关系。李叔，您找个木匠吧，打一辆马车，我让无名买的马，回头再雇个给铺子里打杂的，您再让他帮我打一套药柜，这样的。好，我现在就去找人，今天去不了北望城，我明日再去。那我跟李叔一起去，没有药材也做不了堂，干脆不开门吧，在门口写个告示，让大家知道就行。哎，好。事情都定好了，也没什么可以查的。罗兴磊便先去买了很多肉、骨头什么的，直接让人给他送到宅子，然后将东西收进空间，拿出自己常用的小背篓，背着一块肉和骨头回家去了。刚到家就听到一个消息，罗爱全过来干活，李氏也跟着来了。李氏与关小妮在屋里说话，讲了一些老宅的八卦。
罗新辉刚成亲，成亲第1天，也就是昨天，本该新媳妇儿做饭的，刘兰兰做了，但全都糊了。赵世新买的新锅看着都心疼，干脆就指挥着2个外孙女做了，也没让罗兴飞去做饭。昨天一整天，家里的活都是2人干的。冯丽华与张喜庆2人能来罗兴磊家，还是抽时间。赵氏生气了，只会让刘兰兰去做饭。结果刘兰兰说，昨天她都做成那样了，今天不敢做，生怕毁了家里的厨具。赵氏一听也是，干脆也不让刘兰兰做。但张喜庆与冯丽华早早就出门没回来，赵氏只能自己下厨。小婶子，您去哪儿啦？快中午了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回去干什么呀？小叔都在我家呢。您要回去了，小叔一会儿还得回去做饭呢，就留下来吃饭吧。哟，这可不行，我这什么都没干呢。小婶子，今天有大骨头，大骨头炖汤喝了对孩子可是非常好的。都是自己人，您回去这也太见外了。最后李氏留了下来，就因为罗兴磊那句自己人，关小妮也出来劝他，李氏就没有回去，中午留下来吃饭。二嫂，这太多了。二嫂准备了五叔和贺叔一家的，但他们都走了。没事儿，留着晚上回去的时候一家带点儿。灶间呢我已经分出来了，这些咱自己吃。二嫂，我听说前些日子二哥都不去镇上了，总去县里，是不是有别的活计干了？小磊这丫头弄出来的糖块，我们拿去县里卖，能赚。这还能赚银子？能赚，每天你二哥出去卖的挺快，能赚几百个铜板。糖的成本不高，就是做的时候麻烦，不过咱有的是力气嘛。二嫂，二哥一个人卖得过来吗？忙不过来，我会跟着去帮忙的。清抢走时背一背篓，你大哥自己再背一背篓，还可以。那二哥二嫂五严实些，要让娘知道，指不定会让大哥去干这事儿呢。到时候你们家可就没钱赚了。小叔这些日子来我家帮忙，不能去镇上干活，恐怕要少赚很多呢。哪里，这屋子盖起来快，去镇上也不见得有活。天气慢慢冷了，活就少。我还想着过2天进中山，能不能打些野味回来。那小叔要不跟着我爹干？反正都是自己人，小叔跟我们家走得近，我就想着也不能自己家独赚。小叔每天跟着我爹出去卖，回头我们给小叔工钱如何？这……小叔跟我爹去的话，1个月给你5两成不？哎呀，不可不可，5两银子那可太多了。我听说镇上酒店里的伙计啊，1个月才2两呢。若是干的时间久的，也只有3两。你小叔就跟你爹去卖个东西，你就给他这么多，这可太多了。不多，天气冷了，早上和晚上回来，在外面站着也冷，总之也很累。小磊说的没错，就这么定了。爱全这2天屋子盖好了，我就去县里卖，到时候你跟我一起去。这个虽然走路多，但比扛袋子轻。哎，好，我一定好好干。罗爱全激动得不行，眼中竟然有些泪了，同时对自家媳妇儿那叫一个钦佩。之前二哥一家搬走的时候，他可是很懒，一点都不想动，被媳妇儿指挥着给二哥家搬东西，后来给二哥家盖屋子，每一件事上都得到了好处。这次二哥家盖屋子，他知道消息后主动就来了，也不是为了贪图好处，就是想着自己二哥家盖，他就应该来帮忙。上次二嫂可是给了他们不少的肉和汤呢，处处为他们考虑。这银子太多了，少给一些就行。爱全1个月也赚不到2两，你们给5两真是太多了。都是自家人，想那么多。其实不瞒着你，这些糖出去卖，就算1个月给爱全5两，我们也留不少。那是你们应该的，到底是兄弟，你们拉我们一把，爱全肯定会好好干的。二哥二嫂放心吧，有的赚给我5两我就拿着，没得赚也不用给我这么多。哎呀，都是自家兄弟，不用客气，只不过有你我咱俩就够了。
若是娘那边……事情就这般说好了。罗爱全下午干活更有劲了。李氏吃过饭后早早就回去了。老宅那边，罗兴旺跑过来叫罗爱全，说李氏肚子疼，赵氏让罗爱全回去。关小妮听到消息着急，自然也跟着过去了，因为不放心，还让罗兴磊跟他一起去。罗家的这些孩子都是罗老太太接生的，赵氏、秦氏、罗老太太、关小妮、宋氏，这些人都在罗爱全屋里。生的时间有些久，但好在结果是好的。罗爱全喜得贵子，罗家上下一片喜庆。爹娘，明天我要跟李叔去趟北望城。去北望？那明天晚上回不来了吧？去干什么呀？就去买些药材，我和李叔一起过去，可能需要几天时间，你们别担心，有李叔在呢。之前李叔也总过去北望城，不会有事儿的。要不屋子先停一下，让你爹陪着你去，有个大人跟着，娘这心里也安心些。没事儿的，不是有李叔在吗？让孩子去吧，小磊有自己的主意，只要能保证安全就行。放心吧，北望城若是有什么事情，我可以去找知府大人。那回去娘给你准备东西，明天早上再给你烙点饼，带着路上吃。好。娘，小婶子生了，憨憨要是送来野鸡，您做了给小婶子补身子吧。憨憨要是没送来，您去镇上买只老母鸡回来。哎，行，明天我就去镇上买。我给屋里放了些药材，您直接将药材与鸡一起炖，对小婶子身体好。好，娘都记着呢。罗兴磊离开家时，关小妮给他准备了一个小背篓，里面不是吃的就是衣服。出门前还是再三叮嘱。罗兴磊在家人的担心中终于离开了。到了县里，李兴已经雇好了马车，胖婶也准备了不少吃的，全都带着了。吴明想跟着罗兴磊一起去，罗兴磊没带他，让他留在县里保护好胖婶他们。至于自己和李兴，罗兴磊昨天晚上可是备了不少的毒药，而且随着他每天的锻炼，现在甩暗器毒针也是有些准头的，遇到一般人也不用怕，遇到特别厉害的再说。北望城下面有好几个县，距离罗兴磊所在的白宁县并不是特别远。当到北望城的时候，已经下午了。丫头啊，既然来了，我想一会儿去见见方家人。上次您来见过方家人了吧？没见到人，下面的人说不愿意给咱们送了，也没有理由。那就不用去了，咱们明天先去见见其他几家供药材的。方家那边，李叔，这明显都是方家人所为，有人想在背后拦住我们的路，方家人还给其他供药材的打了招呼，不许给我们供药材。明天我们去找其他人，可能也会无功而返。哎呀，这可怎么是好啊！上次过来，其他家的人我见到了，但是他们都说手上药材不够。明天咱见见他们再说，你也不用担心，既然来了，药材肯定能带回去的，可能需要些时间，不必太忧思。李兴见罗兴磊一点也不着急，原本焦躁不安的心慢慢平静下来。有丫头在，什么都能办成的。之前他铺子都快关门了，后来因为丫头，家里有了银子，铺子也活了，丫头肯定可以的。早起，两人吃过早饭，李兴就带着罗兴磊出去了。今天的罗兴磊依旧戴着面纱，但个头在那里，看起来就像是李兴带着女儿出来的，一点也不显眼。去了除方家外的第二大供应药材商，结果对方不愿意见李兴。上次是很委婉地说没药材，这次是直接避而不见。李叔，咱们去下一家看看。于是他们又走了几家，中午饭都没吃，哪家都不愿意见。这可如何是好？先去吃饭吧。就在路边要了2碗面，慢慢吃了起来。饭后他也不愿意再去跑，
而是路过卖馒头的那里买了10个馒头，抱着东西在街上溜达。丫头，你是没吃饱吗？没有，我们先转转。在李兴着急上火时，罗兴磊竟然拿着馒头走到2个乞丐身边去了。就见罗兴磊给了2个乞丐馒头，竟然还蹲下来跟2个乞丐聊天。你说的是北望城最大药材生意的那个方家？对，就是那个方家。叔，方家的仇家你知道不？我不太清楚，好像没听说过方家与谁家有仇啊。有啊，方家与林家仇很大。老人家，他们之间有什么仇啊？我叔之前被人打过，受了刺激，疯疯癫癫的，但他说的话十有八九能信。我想知道方家和林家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，这些馒头都归你。您跟我走，我带您去找个人，婆婆肯定知道。罗兴磊起身跟着小乞丐就走，老乞丐还在地上坐着啃馒头。婆婆，有吃的了。栓子回来啦，栓子是带人回来啦。婆婆，是2个善人，他们想打听一下做药材生意的方家与林家的事情。栓子，去拿个凳子出来。方家与林家在20几年前关系很好，甚至还有婚约。方家当时的大小姐指婚给了林家大少爷，2家呢都是做药材生意的，来往很密切。后来林家大少爷在外出运药材回来的时候遇到了山匪，伤了右腿站不起来，只能常年坐在椅子上。这林家吧就想与方家商量商量，林家因为家里大少爷伤到的事情也无心生意了，方家便开始抢林家的生意。在林家反应过来时，方家的生意已经做大，林家垮了。这时啊，方家去林家谈成亲的时候，谁料有个女人挺着肚子，说林家大少爷就算是残了他也喜欢。方家当时就生气了，直接退了与林家的婚约。后来那个大肚子女人呐，也没见出现。而方家在与林家退亲之后，娄家就上门提亲，双方立刻就将事情定了。没多久，方家大小姐就嫁给了娄家少爷。这件事情过了好几年，已经没人记得了，又慢慢传出当时那个去林家闹的大肚子女人成了方家少爷的妾室。方家退了亲，林家没有从脏水中洗出来，生意呀也落败了，现在直接搬到城外去住了。您知道林家现在住的地方吗？我所说的这些消息啊，当年都传开了，只是时间过去太久，很多人都不记得了。谢谢您。罗兴磊表示了感谢，同时给了栓子5两银子，拿去买些吃的用的。丫头啊，你是想去找林家人，可是林家已经不再做药材生意了。李叔就知道他们不做药材生意了。我不能肯定，我记得以前我师父说过，之前是别人家给他供，后来那家人不做药材了，就换成了方家。李叔，在城内我们找不到愿意供我们药材的，去城外看看吧，林家应该很好打听的。行，你想去，叔就陪你。李兴下楼去打听消息，很快就问出来了。就在城外30里的庄子上，那里是林家的地盘。您说说看。我一生未娶，膝下无子，你若愿意认我为干爹，我便答应你的要求。啥玩意儿？认干爹？林爷，这事儿恐怕不妥，我家中有父母，这般大的事情也必须要经过他们的同意才行。而且上次便有人提出想认我为干女儿，爹娘是不同意的，所以恐怕要辜负您的厚爱了。你可以慢慢考虑。
有没有其他的条件可以商量？这个不行。除了这个，其他都不可。林爷若是没诚意谈，那这生意不做也罢。请便。李欣已经傻眼了，见罗星雷走，就急忙起身，跟着罗星雷往外面去。这凌风还真是怪，竟然……不过他眼光是真好，见你第一面就要认你为干女儿啊。其实我也想认你做干女儿，但我也清楚自己没那个资格。李叔，咱今天晚上找个农家借住一宿吧，或者现在直接回北望城也行。你若不打算认他为干爹，这事儿恐怕成不了。咱们留在这里也是无用，不如直接回城。也好。可还没走出2步，后面就有一辆马车过来。赶着马车的正是带着罗星磊与李兴进去见凌风的男人。2位，我家爷让送你们回去。我们与林爷做不成生意，便不劳烦林爷的人送我们自己回去便是。我们爷说，姑娘若是考虑好了，可以直接来找他。那还劳烦小哥带话给你们爷，我罗星磊不认干爹。第2天又开始找别人供货，无一例外全都是闭门羹。罗星磊倒是出去溜达，也不是为了找供药材商，而是为了看一下有什么可以在北望城发展的。第4天时，无名来了，带来一个消息。罗星磊上次没有看来庆堂的那个病人，而那个病人姓娄，是娄家现在当家人与方家小姐生的儿子。而这个方家小姐就是当年与凌风取消婚约的女人。这便不难猜到方家为何要堵死仁济堂的路，方家这是要替娄家少爷报仇。难怪了，难怪方家要断了我们的路。方家在这一行可是有些名气的，堵了我们的路，恐怕没人敢给我们供。他说不认干亲，但是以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这干亲他不认也得认，只能卖身求荣了。想通之后，一点不墨迹的，他自己直接去找凌风。他出现在庄子门口，那个眼熟的男人就出现了。小姐里面请，会吗？要不要来2局？罗星磊没说话，直接上前坐在另一边，就开始与凌风下棋。围棋他以前会些，但顶多只能算个初级选手。这坐下去与凌风下了2盘棋，自然全都是对方赢。药铺里需要的所有药材，我会让他们准备一份，2天后送过去。谢谢林爷。什么时候去我家转转？这事儿回去后我会跟我爹娘讲的。有机会便去。我给你把把脉吧。这是对我这个干爹的关心？你说是就是呗。我身体挺好，不用把脉。今天是要回白宁县。我让人送你回去。好。林爷，您身边的人身手都很厉害。为何这般问？因为守在庄子外面的男人身手极好吧，这样的人能被放在外面，想必还有其他厉害的人物吧。哼，从今往后，我身边人以后也是你的。明日我派2人过去，专教你身手。谢谢林爷。我先让人送你回去。好。见面过程就这般简单结束。送罗星磊的人驾着马车，先与他一起去了北望城，而后快马加鞭，在天黑前将他们送到了白宁县。罗星磊想回家就没进城，自己打算翻山回去，但送他的人坚持走大路，将他送到凹山村村口。谢谢。护送小姐是爷的吩咐，您不必道谢。罗星磊对凌风越来越好奇了，什么样的人才能培养出来这般下属？挥手让人离开后，他自己慢悠悠地进村，走到家门口，正打算抬手敲门，就看到落在身边的憨憨。你来啦，这2天有没有想我呀？上前伸手轻轻摸着憨憨的脑袋，心中一片柔软。憨憨没动，
任由罗新磊摸着她。爹娘，我回来啦！你可回来了，有没有事儿啊？快进来。是不是还没吃饭呢？娘去给你做。好。出门事情办得怎么样啊？很顺利。罗新强却皱眉，看着罗新磊，欲言又止。二姐，北望城好玩吗？听说那里可漂亮了。以后有机会，二姐带你去。好呀，好呀。很快，关小妮给罗新磊煮了一碗面。罗新磊吃面的时候，罗新强跟他说了一个消息：白宁县城内出现了一个名医，在来庆堂坐诊，每天只看20个病人，但每天都会坐堂。这2天去来庆堂的人特别多。罗新磊闻言十分淡定，事情就是来庆堂搞出来的，再来这么一出也很正常。他就吃着面，什么都没说。屋子建好之后，你爹和你小叔2个人去县里，这糖块卖得越来越好了。小沈这2天怎么样？挺好的，你小叔很疼你小婶儿，早上起得早，给你小婶做好饭，中午和你爹去买糖，到差不多的时候，你爹就让你小叔先回来，正好赶上给你小婶做饭。下午没事儿，你小叔还能给宝宝洗尿戒子，你小叔可开心了呢。奶那边不知道吧？不知道。罗新磊吃过饭，因为时间太晚了，大家就早些休息了。第2天一早，罗新磊与罗新强几个人回来时，早饭还没吃，就看到罗六与赵氏来了。打脸来得太快，罗六与赵氏终于知道罗爱福在外面做生意卖糖块的事情了。既然做生意能赚钱，你不能只带着爱全一个，让你大哥跟老三都跟着你一起干，到时候银子给我，我来给你们兄弟们分。你娘说的对，都是兄弟，虽然你们分了家，但依旧是自己人，有着赚钱的路子也应该一起干。老话说得好，兄弟齐心，万事可破。爹娘，先吃饭吧。赵氏应的那叫一个自然，立刻上前去，直接坐在桌前，等着关小妮往这儿端。罗六也一样。爷奶让您将这生意给其他人，您便给吧，以后也不干了。天气越来越冷，总去县里也很累，家里的地收拾收拾，家里也不差这点收入。那我和你大伯、三叔他们一起干吧。您若是愿意，可以了，但这糖块恐怕卖不了多久了。为何？以后您就知道了，咱先过去吃饭吧。吃饭的时候，赵氏还想分窝头，但关小妮有做出来多的，赵氏就直接拿着笸箩，将剩下来的几个窝头，2个拿给罗爱福放在面前，一个给了罗兴平，一个给了罗六。这些我拿回去了，这2天家里没什么吃的，幸亏成亲花了不少的银子。老二啊，你在家里等着老大他们，我现在回去让他们过来，卖了银子你们就直接拿回去，我给你们分。娘，到时候卖到银子的钱，我会给大哥、3弟、4弟他们分的。我是你娘，我来分最公平，这就说定了，我先回去了。饭后，罗爱福在家里装背篓，原本是2个，现在兄弟4个人都要去，自然每个人都需要背一个。不过罗爱福家里的背篓不够。没一会儿，罗爱贵与罗爱宝也来了，2人都带了背篓，罗爱宝笑得那叫一个开心。二哥多给我一些，我多背一些。不用。娘，今天就别做了。小磊怎么就不做了？娘，还是先等爹回来再说吧。大伯、三叔都跟着去了，还不知道什么情况呢。行，那就等下午他们回来再说。今天呢，糖和往常一样多，4个人去卖肯定快。下午的时候再做也能来得及。我刚才本想着多做点的。娘，
小叔家宝宝出生，咱家不是还有做谢衣裤留下来的好料子吗？给小宝宝做点衣服呗，多做2件，回头给星一嫂子也送2件。您这2天忙着家里的事情，也没有去看过大伯娘了吧？您拿着去陪大伯娘说说话，2个人一起做。是，房子建起来，我好几天没见到你大伯娘了，我一会儿过去找她。有人敲门。你们是？林爷派我们过来照顾小姐的，以后我们就留在小姐身边了。属下无忧。属下无尘。林爷身边的人都是无字呗？是，爷交代过，说小姐不喜欢属下的名字，可以改，全由小姐。不用了，先进来吧。你们过来时有没有被人看到？没有，属下刻意避开人走的。在村里不需要你们，每日5更起我会起来学舞，到时候需要你们来教，现在已经有人教了，你们2个商量一下，看如何安排。我在白宁县现在有一处宅子，你们可以去那里住。来的时候爷交代过，爷在白宁县有一处宅子，那处宅子属下可以过去住，小姐也可以用。好，你们先去县里吧。灵爷有没有说药材什么时候送过来？小姐不必担心，在您做汤时，药材必然会送到。那就好，你们走吧。罗星磊很简单的就将2人打发走了。人走之后，他就进空间去开始捣鼓了。已经有好几天了，他试做的姜糖成了。至于他想做的水果糖，他目前能买到的水果太少，只有苹果、葡萄。今天他就要试着做这2种口味的糖。想要开铺子，这些东西还太少，必须要有其他的才可以。在空间里待了一上午，苹果味的糖出来了。罗星磊尝了尝味道，很是不错。中午要做饭的时候，关小妮回来了，罗爱福还没回来。平常这个时候，罗爱福早就回来了。今天4个人去卖糖，而且糖量还是那么点儿，到现在还没回来。你爹他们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娘放心吧，我猜爹这会儿应该在奶家，可能过一会儿就回来了。果然，关小妮刚做好饭，罗爱福就回来了，神色有些不好，没有之前卖东西回来时那种喜悦感了。